孤王，我们在坟场发现了他的身影。哦，那家伙终于敢现身了。哼，不怕死吗？库罗德，那就不惜一切代价将他抓过来。遵命。是不是打败你，才会放过我？那看来是没谈拢了。这下躲不掉，也来不及格挡。这就是你的实力。还没分胜负呢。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把你变成亡灵带回去。认输吧。做梦。不灵。还好只是梦啊！等等，啊！不是，这地下室入口竟然真的上到我家里来了！2030年，世界各地相继出现地下城入口。在经历了一系列探索、争夺、开发和地下城失控所引发的骚乱后，各国政府确认了5件事：一、入口无法被破坏，但攻略地下城可以使其关闭。2. 如果未能在规定期限内攻陷地下城，那么该地下城入口将翻转，地下城内的怪物将涌入这边的世界。3. 步入地下城并存活的人类将成为冒险者，自此踏上超凡之路。4. 地下城内的怪物等级越高，攻略该地下城的收益越高。5. 最高等级的地下城 BOSS 连核弹亦无法完全消灭。过去10年，地下城入口逐渐被公众所接受，有关地下城和冒险者的情报也被允许逐步公开给公众。冒险者周刊报道显示，冒险者人员十分稀缺，但却人均千万富豪。这一消息令冒险者这一职业变得非常受欢迎。对普通人来说，冒险者就是一步登天的门票。所以你过去3年的冒险家生涯，为你赚取了超5亿的财富。当然，对于刚刚成为传说级冒险家的我来说，这只是个开始。但少有人知道，每一位高等级冒险者的背后，都有许多普通冒险者和无辜平民的牺牲。而我们的主人公陈海，恰好是知晓这一秘辛的少数人。你还真是给我出了个大难题啊！能让人一夜暴富的地下城，可对我来说也没啥用啊。毕竟我又不缺钱，而且我记得地下城的死亡率好像很高，搞不好我会死。要不把它上交给官方冒险者协会算了，说不定可以换点特别的好处。嘿嘿嘿嘿。谋杀岛慢。但放这也不是事啊，时间一到，入口翻转，怪物全跑出来，大家都得遭殃。这样，我先瞅瞅这地下城啥类型，要是死亡率高，我就搬到别的城市，走之前报警让警察来管；要是死亡率低，我就自己搞定。真搞不定的话，再搬家，然后报警。嘿，运气不错，是 Level 2的狩猎型入口。地下城入口的等级可以靠入口的规模判断，陈海家的入口太小，只能是入门级。
你好，有您的快递。来了，是你的快递，在这签字。好的。说起来，小哥，你该不会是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吧？不然，为什么要网购锁子甲？完了，不会暴露了吧？我玩全甲格斗的，之前的防具换，打算换新的。怎么了？有问题吗？没问题，我就是随便问问。感觉这人很奇怪啊，难道是我写虽多了？然早就知道一般市民对成为冒险者这件事有多着迷，但是被人这么生硬的试探，还真是有过惊悚的。还好我伪装的不错，不过这个箱子会不会有窃听器啊？还好没发现窃听器。有点重，还有胸口也有一点点闷。怕眼镜在战斗中不方便，从而携带了隐形眼镜。没有防身武器，就在附近消防器材店随便买了把消防斧。啊，走起来倒是不影响，还行。那么，出发吧。不是地区地形吗？那看来我的首战对手大概率是豺狼人了。讨厌，这套锁子甲没白买。说起来，根据官方提供的情报，新人进入地下城后会激活冒险者面板，脱离条件也会出来。我的呢？来了。我记得普通人基础属性是10点，8点算弱，14点就很牛了。我不咋锻炼，力量和敏捷才9点，很正常。但智力有16点，真没想到啊！虽然智力和魅力是前期最没用的属性，但16点的智力，就算是协会或者财团内部也不多见吧？膨胀了，冷静，看一下地下城的脱离条件吧。脱离条件：杀死任意一只潮汐鱼人。通关条件是全灭一个潮汐鱼人小队。等一下，为什么是鱼人啊？我血场过敏啊！就不能给我安排点正常的对手吗？啊！不是吧？这都被躲过去了。不是，这个地下城的难度标注是不是搞错了？一个落单鱼人就能把我打得差点翻车，如果遇到满编的鱼人小队，我岂不是要就地归西？啊，等级增加了 ，Level 2菜鸟，我的称号我与潮汐鱼人55开，这玩意儿侮辱人是不是？算了，今天就到这里。还是等我请个健身私教，把基础属性练上来了，再来挑战这个地下城吧。累死我了，半年的运动量都干出来了。又咋了？哦，任务结算呢？我记得地下城的任务结算好像也能爆出奇物的。嘿嘿嘿，我的要求也不是很高，给我瓶加属性的秘药就行。菜怎么了？谁还不是从菜鸟过来的？气死我了！
罢了罢了，有总比没有好。让我看看这个保温杯有啥功能。该物品每天可以凝聚500毫升纯净水，可升级。这垃圾东西谁要啊？气死我了！你好，我预约了安教练。哈，您就是陈海先生吧？安教练已经在 VIP 室等您了，请跟我来。好的。没想到东山这样的小地方，竟然也有专门为新人冒险者和冒险者候补提供塑身服务的健身教练。冒险者的6大基础属性中，力量、敏捷和体力是可以通过锻炼得到显著增长的。这一年的健身费也太贵了，都和我一本新书的版税差不多了。不过只要能让我的身体素质在短时间内得到显著提升，陈海先生，这点钱就花得值。陈海先生，您之前有过健身经历吗？没有。那为什么要花这么多钱请安教练？新手打基础的话，请普通一点的教练就够用了。还是说，陈海先生，你已经成为了新人冒险者，比较赶时间？这旁敲侧击的，还真是够直接的。哼，有条件的话，那肯定要请最专业的。以冒险者为目标，普通教练不能算是好的选择。这样啊？我总不能和你说实话吧？那您应该能和安教练聊到一块儿去。东山市最好的健身教练会是啥样的？好紧张。啊！和我预想的完全不一样，我还以为会是个肌肉兄弟，结果到头来，这不是个小白脸吗？课程这么贵，竟然也能预约得出去？开玩笑的吧？就是你想成为冒险者，跟我来吧。3、4。我撑不住了，教练。5，真的撑不住了。好，你到这里吧。30公斤举了5次，换算一下，你目前的单次最大重量应该在35公斤。作为健身小白，结合你目前的体重，你这个卧推成绩算是偏弱的。山警告，虽然我知道我的身体能力低于平均线，但是这也太弱了吧？正常的老哥们不都是人均50公斤起步的吗？陈海先生的基础有点差呢，35公斤的极限数值换算到冒险者面板上的力量属性，应该只有9吧？普通人的力量、体能和敏捷数值是相对平均的，不会偏差太多。他现在这个状况，要在1个月的时间里变成冒险者，几乎不可能。那一般要多久？这个看你，如果天天练的话，差不多1个季度就能达到3个11了。这个11是你成为冒险者后面板上给出的约束，换算下来的话，就是比普通人略强。明白了。所以，办卡吗？那就先办一个季卡吧。我去哪儿交钱？转给我就可以了。好耶，以后撸铁不孤单了。认识一下，我叫徐茂，是健身馆的签约冒险者，以后多多关照。我叫陈海，畅销书作家，您也多关照。说起来，一般只有家境很好或者跟协会签了长期合约的冒险者，才会找安教练这样的专业教练。因为我不缺钱呀，我写畅销书赚的钱，在东山又花不完。既然以冒险者为目标，那肯定就要找最好的教练，打最牢固的基础。原来如此，我还以为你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并且已经成为冒险者了呢。作为前辈，我得教你一些冒险者之间才流通的基础常识，免得你以后被人坑了。冒险者首次下地下城时，表现好能得个称号，带不带都行。要是带了会有加成，但也会被其他冒险者盯上。有些专找低等级地下城入口的猎人，就爱顶着称号，在可疑的人边上晃悠。
要是被怀疑的人被称号吸引，表现不自然，那猎人就知道这人是冒险者了。接着只要跟着他，就能找到野生地下城入口。啊，这样吗？真是学到了。没啥反应，看来他真不是冒险者，就是个有点钱想当冒险者的弱鸡作家，那就没价值了。幸亏我先和超级任务5开这个称号太丢人了，没装上，不然今天肯定暴露了。安哥那边应该已经快拟完你的健身合同了，咱们过去吧。好的。国内有名的畅销书作者，还是专门写冒险者题材的。怪不得他有财力和动机买我的课，是想把身体数据打磨上去以后进军冒险者行业吧。而且他对课程的学期也没有明确要求，不像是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需要快速通关的样子。确实，程海是冒险者，或者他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的概率确实很低。这样，如果徐茂带着他回来的时候，他的注意力没有放在我的头顶，那就走正常流程吧。如果他有异常，那就别怪我了。合同拟好了，你看完如果觉得没问题就签吧。好的。喂，不是吧？连健身馆的3A 级教练也……这边。那小子刚才看我的时候表情正常，视线也没停留在我头顶的称号上，看上去不像是刚发现地下城入口的小白。徐茂，你没做多余的事吧？怎么会呢？我可是健身馆的签约冒险者。那就没有持续关注的必要了。签好了。这份是您的，请收好。等下安教练会带您做体能测试。好。行吧。和我判断的差不多，你的体能也偏弱，敏捷测试就不做了。接下来的1周，我们主要做力量和体能塑造。你一般什么时候有时间？什么时候都有时间。行，那明天上午10点来健身馆找我，早饭别吃太油的。没想到国内规模最大的健身机构，竟然会干这种勾当。依靠对新人冒险者和冒险者候补的身体塑造业务来钓鱼，如果我今天的演技再差一点，就要被他们瞧出问题，吃干抹净了。怪不得东山这种小地方会有3A 级教练常驻，恐怕全国各地……这样看，所有和冒险者沾边的服务应该都有坑，包括我买的锁子甲。还好我当时觉得在同一家店购买防具和兵器的行为有点不打自招，不然网购锁子甲的时候就暴露了。看来我还是低估了冒险者这个职业的潜在风险。得调整一下计划了。原本想着等锻炼的差不多了以后再来挑战这个地下城，但没想到现实世界如此残酷，针对低等级冒险者的坑到处都是。虽然今天运气好避开了一个坑，但我总不会每天都有这么好的运气吧？只能冒险来地下城提升冒险者等级了。这次的脱离条件是鱼人眼珠吗？对了，不知道昨天那只的眼珠可不可以？早都被啃光了呀！看来这附近有类似野狗的生物。不过好在眼珠还在。好耶！今天可以不用战斗了，等下只要记录一下这地下城的地形。鱼人呢？我还以为是什么呢，吓我一跳。只是一只落单鱼人的话，我根本……一只还好，2只我肯定打不过呀！快润！
你都死到临头了，还这么嚣张，没发现吗？你和你的同伴跑散了。哼哼，现在换我来进攻了。累死我了。不是吧？这次的评分明明更高，为什么反而没奖励啊？入门级地下城的暴率原来这么低吗？不过如果其他冒险者也是这个情况，那么他们是怎么赚到钱的？还是说有什么常识是别人知道，但我不知道的？明天找机会去问徐茂和教练。徐茂和安教练还没有来吗？徐茂去隔壁室了，大概要过几天才会回来。安教练今天临时有事，得中午才能来。好吧，那我先去 VIP 室做体能训练。我外出的这几天，他都是这个训练强度。对，那可真够拼的。这样看，用不了多久，他就能把力量和敏捷提升到11了。对，如果他能一直保持一个季度下来，力量、敏捷和体质恐怕都能到12。说起来，教练你就没考虑过把他吸收进健身馆吗？这种有钱又有行动力的好苗子，只要不出意外，以后绝对能成为中间冒险者。你回来之前我就问过了，但被他拒绝了。他想通过黑市的路子成为冒险者，然后当独狼。陈海，你这也太拼了，练这么猛很容易受伤的。还是说你打算今年就成为冒险者？能尽早成为冒险者，肯定要尽早。拖久了，以我的财力恐怕就上不了车了。毕竟时间越往后，冒险者名额的价格也就越贵。倒也是。算上前天安教练的招揽，我大概可以肯定，徐茂和安教练已经排除了我拥有入门级地下城入口的可能了。接下来可以找一个合适的时机。发什么呆呢？在想事情？没，可能是太累了，有点走神。你这样肯定不行，频繁的超负荷运动只会累积伤病风险，真受伤了反而会拖慢你的塑身进度。我也意识到了，后面应该会减少训练量。对了，截止到现在，你的前期投入都赚回来了吗？还早着呢，照现在这进度，起码得等我到11级才有可能回本。为什么是11级以后？因为1到5级的冒险者挺好混的，有老手带着，完成任务就能撤退，死亡率极低。没想法的就可以这么混等级，而6到10级后，任务变难了，怪物的情报就值钱了。上阶段的混子在这阶段就去收集情报，死亡率虽然变高了，但还能接着混。只有到了11级，地下城的难度提升到混都没法混的时候，才是我这种冒险者开始盈利的时候。这个阶段的冒险者对实力的提升最为迫切，装备、奇物、技能书，一切能提高生存率的东西都能卖出很高的价格。不是，我不明白，11级后的地下城那么危险，为啥6到10级的冒险者不提前准备？不提升有很多原因，一是官方不管民间冒险者攻略地下城的事，好多冒险者到11级就想退回去过正常日子了；二是地下城的东西只能让一小部分冒险者在精英地下城混下去。11到15级赚得多，但风险也大，而6到10级有人光靠收集情报和做后勤就能回本了，所以他们也就没必要冒着生命风险去11到15级这个阶段打拼了。
原来如此，所以冒险者在6级不，在更早前就已经完成分流了。哼，真是学到了，怪不得我在论坛上很少找到有用的情报和攻略，原来有很多人靠卖靠谱攻略和情报赚钱。不过更让我惊讶的还是这件事。同一个地下城，冒险者就算反复刷脱离任务，也只能得到1次结算奖励。这样看，这个地下城入口能为我带来的价值，就只有通关奖励，以及将误入其中的普通人转化为冒险者这2点了。考虑到我本身并不缺钱，我还是尽量单刷这个地下城，然后再考虑要不要继续当冒险者了。先用徐猫教我的方法，前期以收集情报为主，有十足把握了，再考虑通关的事。脱离条件找到湖？啊，这次的脱离任务竟然不需要战斗，还好买了一架无人机做辅助，不然纯靠人力搜索找湖肯定是个大工程。这是什么？刚才那个应该是鱼人吧？虽然外形和气场和我之前遇到的鱼人有很大差别，但他应该也是鱼人，只不过等级应该更高。算了，先不管他。等我完成了脱离任务，再回来找那只橘红色鱼人。找到了！哼，怪不得森林地形的地下城会刷出鱼人这种怪物，原来森林深处藏着一个这么大的湖吗？这样的话，脱离任务就算完成了，不用和鱼人接触可真好啊！接下来，是那只橘红色的特殊鱼人。幸亏我刚刚反应快，不然可就重伤了。不过我新买的无人机的遥控器，我的心在滴血啊！不对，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这只鱼人的速度太快了，我必须慎重对待。啊！一只、2只、3只、4……哼！好险！这情况，这个人怎么还没死啊？如果不是穿了锁子甲，我这条胳膊估计就废了。这家伙真的是新手级冒险者会遇到的对手吗？如果只是和这只橘红色鱼人单挑也就算了，关键我还得抽出一部分精力来处理身后这几只杂兵。不管怎么看，这个地下城的难度绝对超纲了呀！要不逃吧？脱离通关任务重置了。我说全罪，你这样很像是在虐尸出气，有吗？归根结底，还不是这只哥布林太弱了，扛不下我的拳头。能扛住才怪呢！明明只是 Level 5，却有着不下于 Level 9冒险者的综合实力。你这样的怪物，在入门级地下城里，
怎么可能会遇到对手嘛？有的哦。如果我能遇到传说中的 bug， 那就能在低等级地下城里遇到下一阶段才能遇到的强力怪物。只要能从他们手底下活下来，我就能拿到补偿奖励奇物升级券。到时候我成为传说级冒险者，就更有戏了。果然，我和你们这种明明还只是 level 5，但眼光却已经放在传说级冒险者上的怪物，是真的合不来。不过，奇物升级券和它的获取方式，无论怎么看，都只是博人眼球的谣言吧。在高战力异常鱼人个体的追杀下活过3分钟，任务完成后将得到额外补偿，奇物升级券。不是吧？我都准备逃命了，你给我整这个，要玩死我吗？我这算是逼上绝路了吧？早知道当初就不该成为冒险者，好好当个畅销书作家不好吗？虽然嘴上这么说，但我其实很清楚，这些年因为写冒险小说的缘故，我一直对地下城有向往，向往自己成为冒险者，体验那紧张而刺激的冒险者生涯。是的，虽然我怕死，人怂又不能打，但我的冒险人生绝对止步于此。想想，我现在还有什么牌？我现在还能打出什么牌？使用称号，我与潮汐鱼人5开。身体变轻盈，力量也变强了一点。不止如此，这些鱼人的动作也变得迟缓了许多。我的动态视力也加强了吗？能行，现在的我能行。没想到高级鱼人说的话，我竟然能听懂。就剩你了，头目。我是干掉了这只下级士兵，别再得意忘形了啦！我知道的，即使身体能力获得了大幅度提升，穿上这一层锁子甲的我，依然不具备能和这只橘红色鱼人拼速度的可能。机会只有一次，利用鱼人直线攻击和我头部暴露的弱点，对方的进攻方式、路线和目标都已确定。我要做的就是舍弃头部的防御，用它做诱饵，争取到一次以伤换伤，重创对方的机会。如果这一次机会我没有把握住，那么吃到教训的他，必然不会再给我翻盘的机会了。这种生死皆在一瞬间的体验，真让人血脉喷张。沉醉其中，无法自拔，就是现在！我这不是挺能干的吗？不可能，真的！开什么玩笑！我居然会被这种弱者可恶！
这下总不能还判定我是菜鸟了吧？平平无奇的保温杯吗？对，平平无奇保温杯，使用起雾升级券。啊！活过来了。已经愈合了。冒险者面板，冒险者等级竟然提升了，不过还是菜鸟。哦，感知也提升了一点，还获得了一个新称号——置死地而后生。哼，倒是个意外之喜。再看一下通关任务重置后变成什么了。挑战等级上升了，脱离任务刚刚也完成了。不过这通关任务捣毁潮汐鱼人的孵化池吗？算了，这个通关任务明显不是现在的我能处理的。溜了溜了。是错觉吗？怎么感觉这个地下城入口变大了？等级不足，这个地下城升级了。这么看来，我刚才完成的脱离任务，其实来自更高等级的地下城。怪不得任务难度提升了那么多，脱离任务掉落的奖励这么丰厚。隐藏之夜，我没记错的话，论坛上有个大佬，好像一直在强调这个东西的稀有性和重要性来着。哼，那必须要转职啊！啊，什么情况？感知竟然提升了，死亡行者也算是新职业了。越接近死亡的话，属性点提升就越大，可以1至4点。啊，刚刚啥玩意儿？我家，这就是感知16以后的世界吗？即使闭上双眼，我的大脑依旧能够准确勾勒出客厅每一角。真不敢想象，20点感知的人类眼中的世界又会是什么样子。说起来，我与潮汐鱼人555开这个称号的效果，刚刚在地下城已经体验过了。这个置死地而后生的称号，效果又会是什么呢？被逼入绝境以后，就能得到力量、敏捷、感知，每个加4点的加成。这个称号的触发条件和死亡行者的触发条件差不多哎。等等，也就是说，死亡行者搭配置死地而后生，极端条件下可以给我带来8力量、8敏捷、9感知的提升。哈哈哈哈！这也太超模了吧！胆子再大一点，以后遇到打不过的敌人，我完全可以靠自残触发效果让属性提升。等干掉敌人以后，再用稀奇古怪的回血药水把状态拉回来。而且回血药水的用处也不止于此，有了它，我再也不用担心健身过度肌肉拉伤了。反正每天都能回一次血，完全可以想怎么练就怎么练。真惊人！谁能想到，不久前还只是个健身小白的他，只用了不到2个月，就达到了正常人要用1年才能取得的成果。就他那训练量，换别人来早就去 ICU 报道了。但他一通瞎练下来，还能活蹦乱跳，
这说明他体质很牛啊，至少有16，甚至都有可能17或者18了。安教练，你这次是看走了眼呐。陈海还在练呢。啊，恭喜啊！你现在的力量、敏捷应该已经到达12点了。以你现在的身体素质，准备充分的话，是完全有能力完成新手级地下城的脱离任务的。真的不考虑加入健身馆，成为这边的签约冒险者吗？我可不想当一个会被合约束缚的冒险者。那真是太可惜了，我还以为能和你成为同事，以后一起攻略地下城呢。不是同事，也能一起攻略地下城啊。对了，我打算从散人手里购买冒险者名额，这方面你有什么忠告吗？忠告吗？不是同事，也能一起攻略地下城啊。对了，我打算从散人手里购买冒险者名额，这方面你有什么忠告吗？忠告嘛，那我推荐你去找散人联合。散人联合？我没记错的话，他们好像是国内最大的散人集团吧？对，如果你想走黑市的路子购买冒险者名额，那么我只推荐你选择由散人联合提供担保，或者他们自营的低等级地下城入口。为什么？我感觉找独狼冒险者明显更好啊，省钱又省力。因为涉及到冒险者名额买卖，无论买方还是卖方，其实都存在巨大的交易风险。卖家怕遇到伪装成萌新的入口猎人，买家怕交了钱对方不办事。但有散人联合的介入就不一样了，虽然他们的佣金很高，但是作为冒险者资格地下城相关产出生意的龙头，他们为买卖双方提供的契约书还是很值得信赖的。原来如此。查了一下，整个漳州只有云霄市的这个老廖稍微靠谱点，找了散人联合做担保。这边，云霄老司机，没错，你就是爱写作的东山市民吧？你好，就差你了，快跟我来。签完契约书以后，我好带你们去地下城。好了，契约的内容分3项：一，交易完成前尾款将由我方承担；二，双方都不能做出违反安全协议的行为；三，不能向任何人暴露此地下城入口的具体位置。诸位对契约内容有疑问吗？没有。没有。没有。那么，契约成立。手臂在发光哎！哟，好神奇啊！好了，我的工作完成了，希望以后还有机会为诸位服务。等下大家再跟我走一段路，我带你们去地下城入口。这个地下城入口的位置确实隐蔽，难怪没有被官方和云霄市的资本发现。好了，大家排好队，按顺序进入。我先走一步，给大家带路。这批新人怎么样？哦，太酷了！我也是冒险者了，真好。还行，没有看起来像刺头的。那就好，等会儿记得我们之前说的。卖家原来有2位吗？好了，大伙儿看向我这里，学着我的样子对空气喊：“冒险者面板！”冒险者面板！大家可以在冒险者面板的个人信息栏查看到自己的基础属性，往下滑动，可以在任务栏查询任务。不是吧？我的基础属性原来这么低的吗？冒险者面板上的内容只有冒险者本人才能看到，所以不用担心个人信息暴露的问题哈。麻烦大家把你们的脱离任务报一下，我这边做一个整理。任务？
妖，这个物种论坛的入门级地下城怪物图鉴里好像没有，这个地下城有问题。这个地下城该不会和我家里的那个一样，存在某种致命的设定吧？基于幸存者偏差，如果一个入门级地下城的怪物没有被收录进论坛的新手常见怪物图鉴，那只有2种可能：要么它确实很罕见，要么就是遇到它的冒险者基本都死在地下城里了。警告！警告！此人违反了安全条例，未说出正确的脱离任务。那个眼镜男说谎了？不是吧？这才哪儿到哪儿啊？就有人触犯安全条例了？你听我解释，肯定是他出 bug 了。契约式的契约当然不是绝对的，但对你这样的菜鸟来说，它是不会出问题的。你的脱离任务绝对不是采集高价值草药，你骗了我们。他刚进冒险者圈子，不懂规矩，做错事也情有可原。您大人有大量，再给次机会吧，是不是啊？对，再给我次机会吧。下不为例。大家再说一遍自己的脱离任务哈，这次别搞错了。我的任务是找到湖中女妖。我是聆听女妖之声。我的是凝视女妖10秒。我的也是找到女妖。接下来我会带大家去女妖出没的林中湖泊，大家跟紧一点，别掉队哈。冒险者面板。哎，他在干嘛？呼唤湖中女妖。他怎么知道这样做可以召唤湖中女妖的？这就涉及到商业机密了。女妖出来了！我的脱离任务完成了，我的也完成了。8、9、10。大家把耳塞戴一下，女妖马上就要唱歌了。不戴的话会怎么样？女妖的歌声会破坏你的大脑。刚成为冒险者的 Level 1萌新，一整首听下来，大概会当场暴毙吧。什么？被醒了，就听了这一小会儿嘛。还好我戴了耳塞，歌声听得不真切，不然恐怕已经死掉了。大家的脱离任务都完成了吗？都做完了，那咱们就原路折返回去了哈。搞笑，让我们原路返回？来之前我已经查过了，地下城里的植物和矿产都是很值钱的。你这么急着赶我们走，不会是想要独吞这个地下城的产出吧？我们可是付了钱的，为什么不能在这个地下城采集高价值草药和矿产来回血？等一下，咱们的契约书里可没有这条。但也没有不准我们完成脱离任务后采集高价值草药和矿产的条例吧？原来冒险者还可以在地下城内采集草药和矿产的吗？你不知道吗？其实大部分冒险者并不具备通关能力的，他们主要的盈利方式就是搬运地下城内的物资和收集怪物情报。你是觉得脱离任务已经完成了，我们又碍于契约不能对你出手，所以可以发难了是吗？不然呢？真是笨蛋。但有一点你没考虑到，那就是我并没有和你们签订契约啊。你们两个
什么意思？没什么，单纯看不惯而已。我觉得这位朋友的理由其实挺合理的，只是一些药草和矿产，没必要那么计较吧。但是基于契约文书第1条的话，如果有人死亡，我们就拿不到尾款。你可以保护我们，作为回报，我们可以将采集到的一部分物资分给你。不好意思，我们并不想冒这个风险。真的只是因为不想冒这个风险吗？难道不是因为这个地下城藏着别的秘密，你们怕我们发现它吗？我明白了，你不是新人冒险者，你是奔着通关任务来的。老六，你应该能感受到吧？咱们之间谁更强？可恶！地下城让给他们，我们走。啥？你等等我呀！他们为什么就这样走了？这不很明显吗？这2位帮我们说话的朋友，其实是比那2个人更强的冒险者呀。过奖，其实强的不是我，是我的这位朋友。等等，不太对。3人联合的契约师不会蠢到让假装萌新的冒险者轻松找到契约书漏洞，这不符合逻辑。大家可以自行选择，接下来是单独行动，还是跟我们一起行动？单独行动的话，你们的收益可以独享；如果跟随我们一起行动的话，通关奖励我们要1半。1半？这么多？这就多？你没仔细听吗？是通关奖励的1半。这2位资深冒险者的目标是通关。新人冒险者的通关率一般只有10%，甚至更少。就算分出去1半，我们也领先了90%的新人冒险者。大叔，你别得了便宜还就委屈啊！所以这其实是好事。对新人来说，第1次通关时间是重要分水岭。新人冒险者越早拿到通关奖励，未来的冒险者之路就会越顺畅。那就是说，就算我只拿到1半的通关奖励，也会比绝大多数同等级的冒险者要强吗？如果你没有浪费这些开局资源的话，确实是你要强一点儿。请让我也加入你们，也包括我。我也要。那帮没良心的，签契约书前都说好了，只涉及脱离任务，其他不包的。任务一完成，他们就变脸了。差不多得了，都走了这么远，他们不可能再跟着了。你不用演了。哦。不过你这次演技提高了不少嘛。刚才我一度以为你打不过那个顶着战斗专家称号的冒险者来着。我确实打不过他。啊？不过他也很忌惮我就是了，要不然不会用劝退的方式赶我走。原来如此。那你觉得他们能通关吗？可能性太低。个人判断，这批冒险者里，最多只有1到2个幸运儿能活着走出这个地下城。什么嘛，这不就和之前的几次一样了吗？真没意思。哇，酷哎！既然大家已经决定联手通关，那我也不藏着掖着了。我能够为认同我、信赖我的队友带来一点基础属性的随机增幅。他说的是真的，我的力量加了1点。我加的是感知，我的也增加了。体力涨了1点。原来团队领袖这个称号是用来提升自己的队友啊，还怪好用的。我这边还有一个问题，我们现在只知道口琴声能召唤女妖，并不知道其他的召唤方法。女妖要是一直躲在湖里，大家的通关任务就没法完成。这不是问题，我的称号可以让我强制激怒指定目标，被激怒者将减少2点智力，变得冲动易怒。他也是冒险者吗？至于建立强制对话的方法，只要引起对方的注意就可以了。蠢货，你过来呀！成功了，他被我激怒了。
剩下的交给我吧。大家散开，让战斗专家来监视女妖，其他人换上耳塞，在外围找机会。穿过去吧！开什么玩笑？竟然是灵体！等一下！还好有耳塞，只是鼻子出血。不是吧？这个女妖原来是个妖魂！娘，有把握吗？有，但是会比较费时间。上一个地下城刷出来的僧侣之拳应该会有效，但熟练度还没上去，打起来会很慢。慢就慢了，这只女妖应该没有其他攻击手段，对我们的威胁很小。我有预感，这个地下城的通关奖励会非常丰厚。哼，愚蠢的选择。等等，你先别走。不是吧？10万个人里都不一定能出一个的感知16点的人，竟然让我……你为什么觉得他们的选择是有问题的？使用称号，他们当我不存在。真晦气！喂，你搁这对空气自言自语什么呢？不是，我刚才……不是没人吗？幻觉吗？有东西过来了！什么东西？有效果了！什么声音？我们搞错了，这个地下城不止一个女妖，那2个卖家没安好心。不是吧？这也太多了！不行，这个数量耳塞已经没用了。还傻站着干什么？跑啊！为什么总是让我遇到这种事？天和子言那时候是，现在还是。看在你老婆和女儿的份上，我觉得应该放过你。谁叫我最喜欢看别人抱憾终身，活在憎恨和痛苦中的样子呢？你们以为我是谁？给我滚开！妈妈，我错了。来呀，也不怕你们，来呀！被摆了一道啊！怪不得那2个入口持有者的契约没限制3级以上冒险者进来，原来是想引4到5级的冒险者来通关。等我们团灭后，就进来捡我们的通关奖励，真是好算计。关于如何杀死这些女妖，你有建议吗？这声音，有建议就赶紧说。女妖不光靠声音攻击，还有别的攻击手段。我费了听觉才勉强躲过第1轮奸笑。你是爱喜做的东山市民？对，真是看走眼了。没想到你一介新人竟然比我们这些老手反应还快。但是你不是听觉被废了吗？怎么还能听到我说话？哦，我感知16，可以读唇。原来如此，这个地下城我认为是无解的。那些女妖能免疫一切物理攻击，老实说，这根本就不是正常4到5级的冒险者小队能处理的。哦，所以你也没有办法。还有一个办法，除了僧侣之拳，阿良还有一名被僧侣祝福过的神油，涂抹长剑后，应该也能伤到那些女妖。不过，这也就给你能伤到他们的力量。我不信新手冒险者能从这么多幽灵的围攻里杀出去。但总不能坐以待毙吧？
能听到吗？我问过你的同伴了，他跟我说，要通关必须从你那里拿到被僧侣祝福过的神油。通关吗？能帮我拿一下吗？不好意思，我眼睛瞎了，恐怕没办法操纵冒险者面板取出你要的东西。这样吗？不过我还有一个办法可以让你得到它。什么办法？你干什么？就是以死后掉落的形式让你获取。其实我也不是非要那碗油杀人夺宝不可。20点的敏捷足够我甩开女妖逃出地下城了。我就是想试试能不能通关。虽然无论怎样，你都不可能活下来。喂，真的很吵啊！对邪恶生物伤害加0点，那么开始反击吧。好像有人从里面走出来了。哪有人啊？你看错了吧？不是，我真感觉到了。果然，他们那不能攻略的地下城设陷阱，引同等级冒险者来做通关任务，把人坑死在里面，接着捡掉落的东西，或者等冒险者重伤出来就杀人夺宝。户主的儿子应该就是这么被害死的。石斧秃鹫是指利用高难度地下城坑杀同等级冒险者，然后拾取对方掉落的堕落冒险者。好险！如果再多几只女妖，我恐怕就要被逼出回血药水这个点牌了。您的绝妙操作取悦了路过的死亡主宰，得到其恩赐，亡灵亦不能杀死我。该恩赐可以使您豁免一次来自亡灵生物的死亡判定，免疫一次来自亡灵生物的死亡判定。好霸道的额外奖励！额外奖励都这么丰厚了，合并结算的奖励还高于单独结算，那么肯定要合并了。果然，除了稀有级奇物和新称号以外，还给我报了2个专属技能。这个地下城的奖励太丰厚了，难怪它的难度如此超标。爱写作的东山市民，你还活着吗？怎么没声音了？哼，差点把他给忘了。你现在感觉如何？能站起来吗？有点难，那只能扶着你了。其他人是不是都死了？胖子、四眼、大叔，还有你的2位同伴，都死了。你应该不是第一次进入地下城吧？哼，我还以为你不会主动说破呢。如果我说我能保守秘密，并将我得到的奖励作为酬劳全部送给你，你能不能不灭我的口？但你死了，同样可以保守秘密。那你就得不到我的通关结算了。而且，云霄老司机和他的同伴肯定在地下城入口附近蹲幸存者，我可以帮你吸引他们的注意力。相信我，让我活着走出地下城，对你来说是最有利的选择。看到了吗？这才是真有人出来了。哎呀，刚才那次算我看错行了吗？等等，地下城在坍缩，他们通关了。不对，小心右边的冒险者，他绝对不简单，肯定是先干掉一个弱的，
接下来到你了。铜山市民，你好大的胆子！不是吧，不是吧？不会真有人觉得自己坑完人不会被报复吧？呵呵，这么霸道的吗？闭嘴！哎呀，我好怕呀！你这家伙，找死！这俩人相互厮杀的程度，有些7级甚至8级的冒险者都没这么夸张的速度。不可能！带上这个称号以后，我的速度竟然还是没你快，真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你的敏捷难不成有17，甚至18？可，你猜？冒险者面板，哼，不比速度了。不比了。这本来是为那个战斗专家准备的，不过给你也没差了。那好好感受一下我从黑市高价购买的变种蜘蛛毒素吧。什么嘛！你这毒套完全不行啊，比普通人还差，连反击的力气都没有了吗？太慢了，太慢了！你这样是伤不到我的。哼，蜘蛛毒，这就是你为我们准备的手段？怎么样？喜欢吗？作为7级地下城蜘蛛地穴的特殊产出，可以极大的削弱低等级冒险者的力量、速度和体力。迄今为止，因为他而败在我手上的5级冒险者已经有4个了，而你将会是第5个。然后呢？你应该不只准备了这点手段吧？全都亮出来吧！哼，不会吧？难道这就是你的全部了？当然不止这些。佩戴了毒素携带者称号的我，呼出去的气体、身上的汗液和血管里的血都是带毒的。和我僵持的越久，你中的毒就越深。这战术太吓人了，在6级以下几乎是无解的。我明白了，是我高看你了。我还以为你藏着什么大招呢。关闭技能，与死亡共舞。不可能！怎么还有这么快的速度？你猜？也太得意了！太慢了，太慢了！你这样可是伤不到我的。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你明明只是个独狼，怎么可能比杀了大量5级冒险者的我还强？没什么不可能的，在舒适区里泡着的你，永远也看不到与死亡同行之人所看到的风景。但是，溺死的往往都是会水的，散人只有劣势更弱小的散人，才能积攒出大量的财力和武力。我的路才是正确的。对普通人来说，或许你才是对的。不过，在我看来，与死亡同行之人，如果走到了极致的话，未必不能超越死亡。不是吧？那么强的人，竟然这么轻易的被……啊！你这运气也太差了吧！啊，徐茂，你怎么来了？来看你啊！第一次进地下城就遇到了能免疫物理攻击的怪物，
好不容易通了关，还被师傅秃鹫堵门。不过也多亏了这次经历，让我得到了置死地而后生这个称号。也是，还算幸运。那些传说级冒险者，哪个没在5级以前越级挑战过对手呢？对了，个人建议不要让别人知道你的主要称号，情报泄露是很致命的。冒险者要防的不只是地下城的怪物。原来如此，学到了。虽然女妖之森的入口持有者，官方说是被另一个幸存者杀了，但我查过，那人主要称号侧重团体战斗，单人作战能力没强到能杀掉2个石斧秃鹫，所以怎么了？我脸上有什么东西吗？没什么，我只是突然想起来，高教练月底就要回东山了。你这边养好伤以后，记得回健身馆报道。关于你的塑身计划，要进入第2阶段了。好的。你不打算做攻略型冒险者了？没错，这次地下城经历让我明白，我没当传说级冒险者的本事。与其在这阶段的地下城拼命，还不如到6到10级的地下城多弄点钱，然后就隐退。哎，不过你和我不一样，你有成为传说级冒险者的潜力，但前提是你得改掉独狼的习惯。为什么这么说？独狼玩法在10级前的地下城能提高任务结算评分，多拿奇物、称号和技能，但11级到15级的地下城难度大增，光靠个人根本过不去。如果你想成为传说级冒险者，10级前就得组建自己的攻略团队，不然在11级到15级时，要么会掉队，要么就会被官方财团收编，就没机会再往上提升了。团队嘛。害死我儿子的秃鹫们已经死了，杀死他们的人就在这2名幸存者之间。你认为谁才是帮我儿子报仇的恩人？他。程海，你就是女妖之森的通关者程海吧？我们对你在女妖之森得到的通关掉落很感兴趣，你开个价吧。不卖。他说不卖，他不会真的以为我们是在跟他商量吧？那我换种说法，把你在女妖之森得到的东西交出来，立刻马上，不然有你好看。你们在干什么？不许骚扰我们医院的病人，走开！烦人的家伙来了，哥，我们走。哼，真晦气。下次他们再来骚扰你，你就来找我。我哥哥是10级冒险者，他们不敢惹我。谢谢。不，该说谢谢的人是我。我的好朋友死在了女妖之森，你和王先生攻略了这个地下城，还铲除了用它钓鱼害人的秃鹫。原来还有这么一层关系啊！我说我死去朋友的家人，多想感激你。总之，这是地下城暴走后的随机拉人现象，竟然会拉我啊！突！大家不要惊慌，我们只是被拉入了翻转后的入门级地下城。不是吧？我就来医院看个牙的功夫，怎么就被拉入地下城了？请大家跟我一起打开冒险者面板，确认你们的脱离任务。展开面板，5级的生存力地下城，哇，这次可能要死很多人。
么？云霄市医院发生入门级地下城翻转现象，有20人因此凭空消失，周德也在这20个人里。情况如何？失踪人员名单已经整理出来了。被卷入地下城的一般民众有17人，冒险者3人。我们还找到了失控的地下城入口。不过什么？你的脱离任务和通关任务是什么？消灭10具骷髅士兵，存活1小时。你的呢？我的也是。那看来大家都一样。老弟，咱们的脱离任务难度和他们的不一样啊。还有那个叫陈海的小子也被拉进了这个地下城。正常，生存类地下城的脱离任务是根据挑战者实力的强弱划分的。至于那个叫陈海的，等咱们做完了脱离任务再去找他。那个，大家听我说，这个地下城非常危险，请大家捡起地上的兵器，3到5个人为一组，凑齐脱离条件以后，尽快离开吧。完成脱离任务以后赶紧离开？你算老几啊？在这指挥本大爷？说不定是人家想把咱们忽悠走了以后，独吞地下城的宝藏呢。不是，这个地下城真的很危险。这俩蠢货脑子有坑吧？对地下城的危险没有认知也就算了，还在这带节奏。这位先生是非常强大的冒险者，他前几天刚通关了一个难度非常高的地下城，还和同伴联手除掉了10府秃鹫。真的假的？就是锦城家园那栋烂尾楼，听说害死了好几10人。哦，想起来了，请大家相信他的判断。这个护士干嘛一直夸我呀？好烦呐！不过好在效果还行，能引起这些新手的重视就好。等一下，如果这个地下城真的那么危险，那你觉得就凭我们这些普通人，真的有能力完成脱离任务吗？先不说消灭骷髅士兵有多难，就按你说的，3到5人一组去猎杀骷髅士兵，最后肯定是青壮年组队，老弱被抛下。请问，你考虑过被剩下的人的死活吗？有道理。分开行动的话，骷髅士兵听起来就赚了大批骷髅士兵，那就死定了。很多人就是因为单走，才被地下城里的怪物杀死了。姐夫说的没错，被拉入地下城后，一定要拉拢人心，来拿到话语权，再利用话语权来强迫冒险者当我的保姆。能通关高难度的入门级地下城又如何？当你开始在意这些渔民死活的时候，你就注定得当我的保姆了。你们能信任我吗？那跟我走吧，我带你们去完成脱离任务。好的。谁允许你们走的？作为在场唯一一个有地下城攻略经验的冒险者，你难道不应该留下来保护我们吗？对呀，能力越大责任越大。我看他就应该帮我们把脱离任务给做了。对，送佛送到西嘛。第一，我不是官方冒险者，我没有义务来保护你们的安全。第二，不要对我发挥绑架，不然我真的不介意走之前打断你的腿，把你留在这里自生自灭。这人怎么这样啊？保护老弱不是最基本的道德吗？活该他不是官方冒险者，看来道德品质不过关。你们干嘛去？我觉得那个人说的很对，既然通关任务是存活1小时，那肯定是越往后越危险。对普通人来说，早点完成脱离任务离开这儿才是最优解。不走留着被你们道德绑架，免费当保镖吗？我们又不是傻子。是他。这个地下城有什么问题吗，尚科长？这个地下城最大的问题在于，接下来的1个小时，能有几个人活着走出来？你们就学我刚才做的，用剑去砍那些骷髅士兵的颈椎。那你呢？又来了！我嘛，就用我的老火箭和他们练练。打完这批记得换班啊，老哥。好嘞。
骷髅士兵不刷新了，看来并不是无限的。好消息是新人的压力小了，坏消息是我这样的老手完成任务更难了。这周围的骷髅士兵被咱们刷光了，换地方吧。好。受伤的人往后退，剩下的2人一组，交替清理从地里爬出来的骷髅士兵。再干40分钟，大家就可以回家了。好。亏我之前以为当冒险者有多难，结果就这儿啊！是啊，这些骷髅根本就没有那个老手渲染的那么危险。等这次结束，你也是个有名的冒险者。这些骷髅虽然弱，可不代表这地下城难度低。正相反，骷髅越弱，越说明地下城有极厉害的 BOSS。更让我烦的是，这地下城怪物也太少了。虽然我以老弱不宜参战为由，劝退了近半的冒险者，但是分到我这的怪物才4个。最后10分钟，这地下城难度肯定飙升。要是接下来10分钟都没有新的骷髅士兵刷出来，我就得自己想法子凑够剩下的6个骷髅士兵了。脱离任务做完了。你呢？还差几个？8个。把机会都让给他了吗？那你先回去吧，我们继续刷骷髅。等做完脱离任务以后，咱们3个在外面集合。10年来没有一个人通关。不止如此，这个地下城的幸存者们也非常奇怪，几乎所有的都是新人。怎么会有这么奇怪的地下城？正常不都是冒险者越强大，生存率越高吗？因为这个地下城有一个被称为强者坟墓的机制。同样的脱离任务，新人的难度只有老手的1/10。当新人完成脱离任务离开的时候，实力远超冒险者的地下城 BOSS 会主动追杀冒险者。好多老手都栽在这机制上。周德，快点察觉到，这个地下城的本质是谁最先完成脱离任务，谁才能活下来的竞速比赛。好心的冒险者哥哥，护士姐姐，再见。拜拜。再见。等下遇到的骷髅士兵，我多分给你一点。你先完成脱离任务，和他在外面会合。好的。有人完成脱离任务出来了。这不是小孩子。有人离开这个地下城了。这个第2阶段是什么意思啊？原来是这么回事吗？这个地下城的本质是竞速。吕明、王志勇，你们2个跟我来。老弟，有个人完成脱离任务离开了，是不是那个叫陈海的人呢？不可能，先不说他还带着2个累赘，光冒险者们要杀的100个骷髅士兵就不好找。那会是谁呢？叫我们跟着他出来，都走这么远了，也不解释一下。如果遇到大群的骷髅士兵，咱们算就完了。闭嘴吧，他这么做肯定是有原因的，你没注意到吗？他是看到任务栏变更以后才叫我们出来的，恐怕他比我们更清楚这个地下城发生了什么。准备战斗！他们3怎么走得这么近才回来？周德当初就不该气走那个冒险者。脱离了。周德、吕明，你们2个王八蛋，竟然拿我当挡箭牌，有完就丢！你们这2个小人！你还差几个？3个。那快了，我们再找些小股的骷髅士兵杀，应该能赶上。等等，不对劲，幸存者的数量在减少，营地那边出事了。说什么？陈海哥，这个阶段是什么意思啊？可能是难度提升，
接下来会出现更强的怪物的意思吧？这个你别管。你的脱离任务做到哪儿了？我看看啊，陈海哥出事了，其他人都死了，现在只剩4个幸存者了。什么？九儿，六儿，剧组都说了，是这个地下城的 BOSS 降临了，要想活命，必须就地折返。在 BOSS 找到我们之前，完成脱离任务。别开玩笑了，就咱们2个人，怎么可能在那么多骷髅士兵的围攻下完成脱离任务？王之勇在的时候都做不到。听不懂人话吗？我们已经没有时间去找骷髅士兵了。还差佑二，姐夫，救我！你好了吗？马上！陈海哥，好了。常先留下，你先走。可是，快下！好强！明白了吗？留下来，只会碍事。我知道了，我去外面等你，你一定要活下来。好了，现在只剩下咱们2个，我猜是不会放我走的，对吧？是护士姐姐，里面还有幸存者吗？有，但是陈海先生他……好强，想下去不行，速度和力量我都不是他的对手。就算能大概猜出他下一个动作，可因为一直忙着敌人，一次出错的话就会死。要走！这么巨大的实力差，你还能跟我过几招？在我这儿撑这么久，了不起。怎么好像在跟我说话？不对，现在不是该思考这些的时候。想一想，再想一下，到底该怎么做，我才能活下来？没戏了，把这边的情况汇总给漳州吧。就说云霄市医院地下城暴走事件，17名普通市民卷入，仅2名幸存，3名低等级冒险者卷入，无一生还。你在说什么？不是还没到时间吗？这才过去5分钟。就是。我能理解2位的心情，但是请不要再做不切实际的幻想了。这个地下城里的 BOSS， 就算是9级的我，也没有把握面对他能存活15分钟。你要等的人，哪怕是5级冒险者中的佼佼者，最多也就能坚持5分钟。你从地下城出来到现在都过去5分钟了，他还是没有脱离地下城，这意味着什么？你应该清楚吧？怎么这样？如果不是因为我们拖累了他的进度，护士姐姐，陈海先生肯定能活着离开这个地下城。都是因为我们。是啊，全都是因为你们。如果没有那个多管闲事的冒险者帮你俩完成脱离任务，周德才是最有可能活着离开这个地下城的人。我出去冷静一下，这2个新人的登记工作交给你了。那这个地下城入口怎么办？人都死光后，入口会在半小时内关闭，接着随机出现在世界某个地方。当然，如果你实在不放心，也可以盯到最后。好吧。你合格了。
我很期待你成为亡灵后的表现。都赢了。对这个 BOSS 来说，完整的我更有价值。在他回来之前，是死亡主宰的恩赐。不是被大军派去坟场征兵了吗？怎么回来了？白跑一趟，我还以为是谁激活了骸骨大军发出去的万念邀请函呢。我发现了一个有资格成为我同僚的新人，让他从零开始太浪费，我打算让大军把他变为预备役。同僚，坟场的冒险者最高才5级，这阶段的新人连合适的职业和称号都没确定，你就肯定他能跟咱一样成为传奇？他已经找到了合适他的职业和称号。这次真的太险了，如果不是那家伙主动走了，就算再给我一条命，我也完全没机会。通关任务都显示完成了，为什么没有弹出来脱离选项？不会是必须完成脱离条件以后，我才能离开吧？在那个怪物意识到我没死之前，那得抓紧了。没有关闭，这个地下城的入口还没关闭。陈海先生还在战斗，他还活着。我去找尚科长。周德死在地下城里，谭姐知道后一定会迁怒同期的幸存者。如果处理不当，尚科长，怎么了？慌张成这个样子？那个地下城入口没有关闭，结束的时间明明已经到了，但是他还在。怎么可能？合并结算。原来那个亡灵骑士叫库罗德呀，不过传奇级，坟场才5级，怎么会有这么超纲的 BOSS？ 说起来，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强度这么高，以前真的有人通关过吗？尚科长，你看，尚科长，这地下城暴走后，超过关停时间仍然存在，怎么会这样呢？有2个可能：一，被卷入地下城的冒险者完成了通关任务，但却没有完成脱离任务；二，地下城升级。一定是第一种，一定是。不可能的，坟场很早以前就已经被世界冒险者协会定义为几乎无法被攻略级的地下城了。相比有人通关，我更相信是地下城内部发生了什么变化，导致地下城升级。有人出来了！是陈海先生，真的是他！哎呀，你们都在啊！担心死我了！如果因为我的原因没能坟场竟然真的被他打通关了！一辈子的。
那么严重吗？吴王，这是你驻守坟场以来第一次主动觐见吧？库罗德，你知不知道，就在刚刚，你成为了全球首个通关坟场的冒险者。首通？我？对，你要火了。坟场这个地下城虽然等级很低，但是在冒险者圈子里很有名气。你首通的经历应该会吸引到很多资本和散人工会的招揽，当然也包括官方。啊，所以现在是招揽环节？是的，你在女妖之森和坟场的表现已经充分证明了你的潜力。像你这样的超级新人，整个冥省1年下来也不会超过10个。作为云霄市地下城负责人的我，当然不可能错过。恩姐，你说那个叫双李的，是不是想抢走陈海哥的通关奖励啊？要不然他为啥要拉着陈海哥单独谈话？应该不至于吧？我可不会那么没品。而且5级地下城的通关奖励，我根本看不上，好吗？哼，那可不好说。你不需要，不代表你家亲戚不想要。这死小鬼！啊，别乱说。我们在里面聊的久，是因为在谈加入冒险者协会以后的待遇问题。不是吧，陈海哥，你要当公务员？哈哈，感觉你好像对冒险者协会意见蛮大的。那倒没有，我就是觉得像陈海哥你这样强的人，完全可以像王自健那样自立门户，没必要受协会的规章制度束缚。王自健是谁？是不死冒险者里的男主。不会吧？你明明是个冒险者，竟然没看过这个吗？我是冒险者，和我看这书有什么必要联系吗？这个死小鬼！要不要告诉他们，这本书其实是我写的？你是陈亥？你真的是不死冒险者的作者陈亥？不会吧，不会吧，不会吧！如假包换，不信的话，我可以给你看我写到一半的《不死的冒险者2》的小说原稿。真的吗？啊，你怎么了？怎么感觉你受委屈了？陈海先生，你能不能不要加入冒险者协会？为什么？我以前听我哥和他朋友说过，那些加入官方的冒险者很多都后悔了。你哥有说是什么原因吗？没有，但我还记得他们谈话时的表情非常的严肃，甚至还发生了激烈的争吵。这样吗？我会慎重考虑的，谢谢你为我考虑这么多。不，我才应该道谢。那个杀千刀的对我弟弟见死不救，你还把他放进来？少李，你是不是成了云霄市的负责人以后飘了，忘了自己是怎么上位的了？我没忘，我请他进协会不是为了护着他，他通关的地下城很特殊，过不了几天他就会被财团或大工会拉拢，好多事就不好办了。要是有潜力的成了官方冒险者，等他们跨过15级大关以后，到时候他们面临未知的危险，你是知道的。不行，那样太久了。他虽然有潜力，但不一定能突破15级变成传说。我要他下周就死。好吧，我知道了，那只能借刀杀人了。坟场，这个地下城的情报不是早就挖无可挖了吗？这样就可以了。你确定？5级地下城的首通奖励对普通人来说不算什么，但对6到10级的通缉犯来说那就不一样了。要是澄海的情报到了黑市，不出3天，闽粤2省的通缉犯都会跑到云霄市，这样就能给你弟弟报仇了。
我的个人信息要3天后才能录入官方的冒险者系统吗？是的，我记得程先生你是东山人吧？要不我这边先给你安排一下暂住的酒店，这样你这几天就不用两边跑再折腾了。不用，刚好我要回东山办点事，那我3天后再来云霄。好的好的，那咱们3天后再联系。前提是3天后你还活着。几天没见，怎么感觉这个地下城入口变得更大了？啊！准入等级6级，也就是说，这个地下城的等级现在介于6到10级之间了。我现在是5级，按照之前的升级速度，只需要再打1个到2个5级地下城，就能升到6级了。上次翻论坛的时候，我记得东山这边好像有一个5级的地下城正在招募人手，我看看还在不在。好耶，还在。你好，请问你们的招募条件是？黑市金币？你问这个干嘛？我闲着没事翻论坛，发现论坛上的冒险者彼此之间做交易时，使用的货币不是现金。冒险者之间做交易，除了用地下城入口和掉落物，就是用黑市金币当货币。黑市金币有什么特殊之处吗？为什么不能用现金交易？黑市金币是挑战10级以上地下城的主要收获。我以前问过安教练，他说这东西10级后有大用处，可具体咋用没跟我细说。原来如此。对了，等级没到10级的冒险者，一般是从哪儿弄到黑市金币的？我也想搞一些。新手的话，你可以试试把不用的掉落物拿到鬼市去卖。你要卖吗？要的话，我晚上可以带你去东山的鬼市。呀，谢谢徐哥。东山这边的鬼市只有每周一的凌晨2点到4点有。你别看这边人很多，实际上只有1/10是冒险者，甚至更少。这些摊贩也是卖的东西真真假假，很容易上当受骗。听起来有点像古玩市场。差不多吧。总而言之，东西先别急着卖，多转转，弄清楚物价后再卖东西。我这边还有点事，就不陪你继续逛了。好的。看不出他这人还怪好的。好了，到我来扫荡了。小哥，来看看这件，可都是宝贝啊！瞧一瞧，看一看喽！精品装备，仅此一天，价高者得。小哥，来看看我的矿石啊！看他求购的内容，这个人想要攻略的地下城，该不会是女妖之僧吧？这位小哥，你有我要的东西吗？如果是对付女妖的话，口琴和长剑应该可以。哈，有啊。你打算以什么价格收？我得先看看货，货好，价格都好说。要看货，你得等我半个小时，我回家拿去。那你得快点，如果在这期间有别人卖我要的东西了，我可就不收了。哼，知道了。都在这里了。这个口琴确实可以吸引女妖，我可以给你6枚黑市金币。Nice。至于这把剑，这剑携带圣化属性，对邪恶生物伤害加2点，能够有效攻击女妖。哦，有点意思。爷呀，你这把剑我可以给你8枚黑市金币，咱们加个微信吧。之后我这边如果再有需要，交易起来也方便。好啊，加好了。慢走啊！赚大发了。
疏于防范了哟，坟场通关新人。唉，都过去1个多小时了，那个叫四海为家的怎么还没来？算了，不等了。各位新老朋友，大家好，我是5级哥布林地穴地下城的入口拥有者搬砖小 C。我左手边这位是协会冒险者林女士。哟，本次攻略已在官方备案，大家可以不用担心秃鹫的问题。这边的3位大叔和我组队过3次，是实力和人品都很过硬的老手。这小子怎么每次都这么磨叽？然后是本次行动的金主，目前还是普通人的王老板。大家好，鄙人姓王，是东山地产的经营者。最后是新朋友，爱写作的东山市民和今天也很闲鱼呢，他们都是3级以上，可以胜任后援工作。大家好。怎么这些人都喜欢在公园集合呀？上次的师傅秃鹫事件后，我都快对公园有心理阴影。大家都互相认识了，接下来请随我前往哥布林地穴的入口所在地吧。我就知道，他没用黑市金币购买装备，一定是用来换东山这边的低等级地下城的攻略门票了。那个还要走多久啊？啊，快了，入口就在前面。小三，这入口你是怎么发现的？这也太偏了。不是我发现的，是本地的一位驴友发现，然后卖给我的。真的假的？这年头还有发现地下城入口以后自己不攻略，反而拿去换钱的傻子？因为哥布林地穴对新手来说太难了，当时发现这个入口的驴友不止1个，但最后完成脱离任务活下来的就只剩下1个人了。人家已经是冒险者了，这地下城在开放期又攻不下来，还不如卖了，换点能用的东西，剩下的钱分给死去同伴的家属。这选择挺合理的呀，不是吗？合理是合理，但我觉得事情应该没那么简单。喂，你这人真是的，咱们都合作好几次了，你还怀疑我？到了，形状、颜色、大小完全一致。没错，这个就是5级的地下城，风险评估过了，可以进。讨厌，这一下你放心了吧？喂，我再跟你们说一遍啊，进了地下城，里面的哥布林归我们管，你们就负责保护王先生，都没意见吧？我这200斤肉就交给2位了。脱离任务呢？通关任务大家都一样，但如果我的脱离任务是狩猎哥布林，那我们会优先满足你的脱离任务，然后再考虑通关。这么容易就能拿到通关奖励，那我更没意见了。我也是。你们脱离任务是什么？杀死2只哥布林。哦，我的也是。看来咱们的任务类型都一样，只是数量上有差异。王老板，你放心，脱离任务是按冒险者等级来的。2到3级冒险者得进入地穴，4到5级冒险者要干掉一些哥布林。你是新手，只要找到哥布林地穴就行，很简单的。原来如此，怪不得我和他的任务不一样。哎，大家听我说，考虑到东山市民和咸鱼小姐的工作是保护王老板，所以等下遇到哥布林，优先让给他们完成脱离任务，没问题吧？没问题。那好，咱们出发。只用交手就行了，感觉也不难呐。这个你不要吗？不要，你杀了吧。这就是5级地下城里的怪物吗？感觉也没多强啊。那是因为现在遇到的都是小怪，真正难搞的 BOSS， 得深入地穴以后才能遇到。一般情况下，哥布林地穴的 BOSS 哥布林勇士得3、5个老手一起上才能干掉。哦，原来如此。那如果这个地穴里有2只甚至更多的哥布林勇士，咱们能对付得了吗？那肯定是对付不了的。不过一个哥布林部落只会诞生1只哥布林勇士，目前全球就1对冒险者遇过双胞胎哥布林勇士，这种小概率事件咱们肯定碰不上。那我就放心了。
速战速决，别让他们逃回去报信。明白。麻烦了。啊？你指哪方面？从我们踏入地穴到现在，已经遭遇了4波哥布林。我明显，这地下城的小怪数量多得不正常。我们可能中大奖了。搞不明白你们这些富人究竟在想什么。你都这么有钱了，为什么还要成为冒险者？说来惭愧，鄙人成为冒险者主要是为了减肥。减肥？等等，减肥和成为冒险者有什么必然联系吗？这联系可大了。我特意托人问过，目前已知的职业里，有一种不需要锻炼，只要打坐消耗多余的体质，就可以不断变强的。你不觉得这种职业很适合我这种有钱，但是又下不了苦功去锻炼的人吗？花这么多钱竟然只是为了减肥，你们有钱人的世界真难懂。你们在聊什么？嘿嘿，能让我也加入吗？哦呦，连锁子甲都准备了吗？程先生真专业。你之前进地下城的时候也穿了这一套？对啊，如果没有这套防具，我早就死在地下城里了。相反，我倒是很不理解，你们为什么不穿防具？搞定，换班了，下一波哥布林你们手里。行，接下来我们负责打头阵。评分机制，你不知道吗？在地下城内借助的外力越小，完成任务后得到的结算评级就越高。原来还有这种设定吗？我说你的脱离任务咋比我简单？原来是靠全副武装过了地下城。我看你到现在也没有几个有用称号，说白了，你就基础属性等级高些，跟新人比也强不到哪儿去。其实难搞，虽然知道野队不靠谱，但是没想到会这么不靠谱。8人组里竟然有2个新手要保护。你们3个等会儿再聊。拦路的哥布林小队已经清理掉了，可以继续前进了。好的。怎么有3个岔路？正常的5级地穴不是最多只有2个吗？看来我之前的担忧没错，咱们遇到了 bug。这是还不能透露给大众的地下城情报。平均每50个低等级地下城就会有一次实际挑战难度比当前等级高，甚至高很多的特殊情况，也就是 bug。bug 主要分3种情况，第一种是小怪数量的提升，第2种是 BOSS 数量的提升，第3种是 BOSS 强度的提升。比如我们现在遇到的，按照他这个说法，就很接近第一种。我之前经历的地下城，好像多多少少都有点问题。请问，出现 bug 的地下城，结算奖励会比平时多吗？这个要看地下城的实际攻略难度提升了多少。听说运气好，能出14、15级冒险者都眼馋的宝贝。所以，我们如果继续深入，可能会遭遇更多的哥布林。是的。听起来有点危险呢。要不这次就算了，咱们回去吧。反正我也成为冒险者了。不能回。这个地穴的哥布林数量虽然变多了，但 BOSS 的强度没变化呀。我们只要把 BOSS 解决了不就行了？只要速战速决，在大多数哥布林发现我们之前，找到并杀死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其实和正常通关没多大区别。BOSS 的强度没变化，只是你的猜测。要是 BOSS 强度大幅提高，无法快速击杀，等他的援兵一来，咱恐怕就得被困死在这地下城了。所以就要放弃啊？这点风险都不肯担，那还不如尽早转职当后勤算了。这是一点风险，情报不足就去挑战等级比自己高的地下城，简直就是找死。那个，要不这样好了，咱们举手表决，想要继续的留下，想退出的就原路返回。这主意行，2不耽误。来去自如，这你满意了吧？现在开始举手表决，要留下的举手。所以说野队就是野队，完全没有风控意识。不是，你有毛病吗？他们等级高，想拼一下我能理解，你实力还不如我呢，你凑什么热闹？但我还是想试试。既然大家已经做出选择了，那就在这里分道扬镳吧。王老板，你的通关费用我晚一点退给你啊。哎呀，不用，就当交个朋友了。走了。哎呀，你等等我！
一定要走左边吗？我觉得右边更好啊。那就猜拳，谁赢了听谁的。要是平局怎么算？酷吗？这两人平局就走中间呗。我怎么感觉上贼船了？石头，剪刀，不！好耶，我赢了！哎呀，早知道出剪刀了呀！可恶！等下 BOSS 出来了，你不用上，你就负责清小怪，别让哥布林打扰我施法。没问题。那个，你为什么那么不看好他们呀？这个地下城真的有那么危险吗？你怎么知道我不看好他们的？啊，我毕竟是做生意的嘛，基本的察言观色还是会的，所以，我选择退出主要是因为这个称号，它的效果是为佩戴者指出前方的危险。之前的地穴，我就靠它发现地穴深处有俩能要我命的家伙。我听了官方冒险者给的消息，我认为这个入门级地下城是少见的双 BOSS 地下城。一般单 BOSS 地下城要3到5个同等级冒险者才能打通，那双 BOSS 的话，咱们这点人肯定不行。你信不信？我要是跟他们把话说开了，明天情报商人那儿就会有我和我这称号的情报。为啥要我牺牲自己的利益去拦着他们作死？大家又不熟。再说了，作为临时队友，我在保证自己安全的情况下，都尽力劝他们了，不听那是他们的事。那你为什么肯和我说这些？你不用担心，我不会害你。你又不在冒险者这行混，没必要为点情报费招惹我这种有潜力的人。说出来也没啥。哦，这样啊。怎么了？不能再继续前进了，外面有更致命的危险。2级速能法术，烈焰爆！原来林开战前套给我的元素护甲是干这个用的呀！不愧是官方冒险者，虽然同为5级，但他的称号、职业、技能和装备都已经毕业了，而且还是最难凑齐的一套法系职业。干得漂亮！换班，下一波哥布林你们来处理。好的。啊！你们看，那是不是 BOSS 啊？怎么感觉有点不太一样啊？应该不是吧？这么矮，和哥布林勇士完全不沾边啊！等等，这是，大家小心，这确实是 BOSS， 只不过不是哥布林勇士，是哥布林萨满。与我冲！大家速战速决，在哥布林勇士出现以前结束战斗，不然我们就危险了。开什么玩笑？哥布林怎么也开始讲战术了？这地下城到底发生了什么？快走，我来会会这家伙。林那边好像遇到麻烦了，你们出个人去帮忙。你在开玩笑吗？这么多哥布林，我们哪抽得出人手？快去帮他们呀！这边我一个人能行。可是，走啊！待在这儿，影响我发挥。我会尽快解决掉哥布林萨满，然后来帮你。可不，现在没人能打扰我们了。来。这个 BOSS 力量惊人，但太笨拙了。就算不用一步一杀，我应该也能躲过他的大部分攻击。怕了吗？太简单了。虽然你狂化后的速度和力量涨了，可出招没个计划，反而更容易躲了。
所以，这就是5级地下城 BOSS 的强度吗？说实话，有点扫兴。你这种程度，连当我的开胃前菜都不配。可不！连死战到底的勇气都没有吗？这样看，我以后不用对5级地下城抱有期待了。这个地城到底还有多少哥布林啊？再这样下去，我可顶不住了！再用一次那个火焰魔法！你以为我不想吗？这个哥布林萨满一直在用低级法术看让我施法。等一下，通关任务怎么完成了？我的也是。石洞山市民解决掉了哥布林勇士，大家再撑一下，他等下应该会来支援我们。我看不见得，他既然已经完成了通关任务，就没有理由再回来冒险。那咱们也撤吧，反正通关任务已经完成了。不行，如果我们不能一鼓作气杀死哥布林萨满，那撤退的路上我们会被他们耗到死的。您说的对，现在还不能撤，大家顶住！石洞山市民，你从哪儿找来的大佬啊？双 BOSS 地下城就被他一个人打穿了？不是我找的。关于我的事情，麻烦大家帮忙保守秘密啊！明白。你这种有潜力的新人，容易被人盯上，等级没升上去前，确实不能太张扬。理解万岁。不能出去，外面有更致命的危险。啊，更致命的危险？就是有一个危险程度远比双 BOSS 大的冒险者守在外面，我们出去就会被杀。那怎么办？回去找其他人，说服他们一起抱团冲出去。你们竟然把2个 BOSS 都杀了！这俩可都是他一个人干掉的，我们都没出多少力。怎么是他？我之前明明用称号确认过，他威胁不到我。等等，你怎么知道这个地下城有2个 BOSS 的？难道你刚刚一直躲在我们身后偷看？那倒没有，在你们遇到 BOSS 以前，我们就已经走到出口了。之所以知道这个地下城里有2个 BOSS， 是因为我的这个称号，他能帮我找出前面对我有威胁的存在。我就是靠他才知道这地下城有俩 BOSS 的。不是吧？你有这么好用的称号，你之前不提醒我们？我是没有直接提醒，但我有劝过你们不要继续深入地穴吧。那你为什么又折返回来？因为出口那边有一个比双 BOSS 更强、敌意更浓的高等级冒险者在堵门。外面有高等级冒险者在堵门，你确定？确定。先是地下城难度超标，再是高等级冒险者堵门，可疑的地方太多了。说，是不是你搞的鬼？不是我，不信咱们签单项契约确认。等等，堵门的高等级冒险者，不会是那个爽约没来的四海为家吧？那个，我想问一下，你的称号可以预知危险，那如果我对你流露出杀意，你能判断我和堵门的人谁更强吗？能。现在，我和外面的那个高等级冒险者，谁强？外面的要强一些。明白了。那摆在我们面前的，就只有一条路了。大家先去结算各自的脱离和通关任务，等提升完，咱们就去和出口的堵门者拼命。也只能这样了。早知道买这个地下城会出这么多事，我当时就不该手贱。事已至此，后悔也没用了。再说，咱们这么多人，未必打不过。这都多久了，怎么还没人出来？那个通关坟场的小子不会死里边了吧？
你有没有兴趣？不好意思啊，我想再考虑一下。没想到第一次进入地下城就让你遇到这种事，实在不好意思啊。结算出来了，这次没有掉落史诗级奇物，看来双 BOSS 的地下城难度也远不如坟场了。感觉下一个地下城可以跳过6级，直接尝试7级了。不算置死地而后生的话，能在一会的战斗中派上用场的，应该就只有扮猪吃老虎、奇迹生还者与传奇过招、自适应、暗行艺术和守护者。与传奇过招这技能比置死地而后生差点，能让我状态拉满，但要扣4力量、4敏捷、2感知。至于暗行艺术，应该是和扮猪吃老虎搭配，靠扮猪吃老虎走到目标的视野盲区，然后换暗行艺术逐渐接近目标，最后再切到置死地而后生，从而打出完美的突袭。至于守护者，最合理的应该是依靠与传奇过招的感知加2，提前确定目标的下一步动作。要是目标跑去攻击别人，就切换称号守护者去阻拦他。围绕这2个称号展开的战术，感觉都还可以，但如果硬要选一个，还真不太好选。先瞅瞅新得的职业技能和奇物有啥效果，再决定下一步。这个向死而生不错呀，就凭它能够提升步伐和身体柔韧性这一点，搭配一步一杀的技能效果，我以后就可以在闪躲的同时攻击敌方要害的好技能了。还有这个假死技能，考虑到在现实世界，冒险者死后是不会产生掉落的，我完全可以利用这个技能装死，然后找机会偷袭反杀，兵不厌诈。只要那个堵门的不是脑子有毛病，非得跟尸体较劲，我就能狠狠地阴他一把。当然，这是万不得已的选择。要是可以的话，我肯定想光明正大的赢。哇，这次掉落的东西都很棒啊！骨笛、萨满旗帜和传承之书，以后去地下城就能有个哥布林跟班了。而且这个哥布林的秘药搭配上骨笛，运气好的话，能拉来一只哥布林勇士当打手。保险起见，我就不继续囤升级券了，先把战斗力拉到最高再说。我目前持有的奇物中，等级最高的就是这家伙了。把奇物升级券用在他身上，肯定是最优解。就这样，对传奇亡灵库罗德的头盔使用奇物升级券。只能升到史诗级。那算了，先用装备熔炼炉把这几个用不上的给熔炼了，看能出什么好东西，再决定奇物升级券用在哪儿。不是装备型的奇物不能熔炼吗？那我手里没用的装备，估计也熔不出啥好东西。没办法了，用奇物升级券提升被污染的名剑吧。使用奇物升级券。好酷的剑！头盔和武器确定了，那装备祈愿券就用在防具上吧，正好替换掉我买的锁子甲。厉害！这套铠甲穿起来比我之前用的锁子甲还轻便。东山市民，你那边完事了吗？差不多吧。你们整理完了吗？完事了，再给你们上一轮 buff 就可以出发了。你的装备好酷啊！这些都是你在这个地下那再等我一下，我招个怪物随从。啊！我别无视我呀！哥布林，你招个这样的怪物随从，没什么意义吧？这小东西连半个战力都算不上，不帮倒忙就不错了。别急，我还没完事。接着，喝了它。不！妈呀！给他喝啥了？
那边有适合你的衣服和兵器，自己拿吧。你的随从不会失控吧？毕竟是 BOSS 级别的哥布林。不知道，不过你可以让他用称号看看这只哥布林对我们有没有敌意。看了，他对我们没有恶意。那就好。法师护甲以及属性强化，胸之坚韧。好厉害！体质竟然加强了2点。属性增益只有1个小时。法师护甲能给没穿护甲的地方加点防护，虽说比不上你身上这套的防护力，不过有总比没有强。我呢？好运！你没事吧？没事，休息一会儿就好。嘿嘿，终于出来了！啊，怎么还混进去了一只哥布林勇士？说好的有人在出口堵门呢，这也没有啊。估计是藏起来了，你用称号看一下他在哪儿。好。找到了，他躲在1点钟方向最粗的那棵树后面。大家小心，他在入口前面放了很多捕兽夹，注意别踩到了。捕兽夹？哪里有捕兽夹？有探查类的称号吗？真是够讨厌的。原来是他，这么一来就全明白了。女妖之森刚通关，他不去那儿的黑市买通关物资，却来东山碰运气，肯定有猫腻。知道我在东山的没几个人，团队领袖跟我签了保密协议，肯定不是他。那个戴眼镜的护士也不太可能，所以是商礼还是徐茂？这个人好像有点眼熟啊！等等，你是高成勇？对方很有名吗？何止有名，他可是明广一带最臭名昭著的通缉犯。别看他只有7级，死在他手上的冒险者，光是已确认的就有上100号人了。他不光是想抢别人的通关掉落，还想刷出针对人类的称号，说不定现在已经刷出过量杀戮人类这个称号了。看来你很了解我吧？是协会的官方冒险者吗？果然，他已经刷出了那个称号。这样吧，我们做个交易，那小子留下，你带其他人走。这条件可以啊，要不咱们……别信他！协会的档案里，高成勇有放过目标然后再猎杀的记录。要是你们真的信了他的瞎话，等他干掉陈海，再用追踪手段把你们一个个找出来，你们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没错，虽然他嘴上说放过我们，但对我们的恶意一直没有降低。他在说谎。连恶意也能侦测吗？这样好了，既然他的目标是我，那就由我和哥布林勇士主攻。你们看时机牵制，大家都是一根绳上的蚂蚱，这种时候就别心存侥幸了。当然，如果你们中有人实在怕死，那就赶紧滚，别拖我后腿。我们会做好辅助工作的。看不出来你人还挺好的，要是我绝对逼着他们一起上。打你，我们俩足够了。哼，我就知道你们这些走大运拿了 S 级评价的新人，就会自命清高，觉得别人都是你们成长的垫脚石。但现实可不是这样的哟。新人在1到5级时很难搞到成体系的称号、职业、技能和装备。你的武器和铠甲这么豪华，我猜大多是装备吧。不巧哦，我的技能偏克你这类新人。出声出！迟缓术。速度变慢了。这一慌，迟缓术可不只是速度变慢而已。遇到使用长镰这种冷门兵器的我，谁上了迟缓术的我，也根本接不住你的招。你是这么想的吧？
遗恨。如果你就只有这点东西的话，那很不幸的告诉你，今天你踢到铁板了。开什么玩笑！我百试百灵的组合技，竟然被他这么简单的破了吗？这真的是只经历了3个地下城的新人该有的水平吗？嘿，那个高成勇也没有你说的那么厉害啊！一上来就被陈海大佬没收武器了，感觉陈海大佬都用不上咱们了。不是高成勇不厉害，是陈海太强了。现在的他，恐怕和明省分部重点培养的那位超新星是一个水平。如果我说我认栽，那把长镰我也不要了，能放我一马吗？换位思考的话，你会吗？说的也是。消失了，历经披风的效果，视野深。唉，一想到超新星要死在我手里，我就感到惭愧呀。如果你没遇到我这样的新人杀手，大概会成为传说级冒险者吧。可惜，今天你就要死在这儿了，是你选择的死战。陈海，小心，那人没走，就在你周围。你这娘们儿！你在看哪儿呢？你不可能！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的？因为我感知20，你的一举一动在我这儿都是明白。蛮感知吗？这个人你来上。好嘞。老天，真是不公平！我想问一下，3人冒险者如果要加入协会，录入个人信息大概要多久？工作日的话，半天。这么看来，这是云霄市协会泄露消息的。我申请加入东山的官方冒险者协会，不过我前天口头上答应要加入云霄市的，他们还没录入我的个人信息。现在换到东山，程序上合规吗？当然，我代表东山市冒险者协会欢迎你的加入。喂，我考虑了一下，还是决定不成为云霄市的官方冒险者了。为什么？你的个人信息明天就能录入进系统了，怎么又变卦了？哈，因为我刚刚除掉了一个 A 级通缉犯，叫高成勇。东山的冒险者协会知道后，邀请我成为本地的官方冒险者。这样嘛，也挺好，成为家乡的官方冒险者，做事会更方便一些。对，我也是这样想的。那我挂了。以后常联系。废物，都是废物！你那边说完了？说完了。哎，你怎么还没走？因为林姐也邀请我加入东山的冒险者协会了，等下要和你一起录入个人信息。这样啊？说实在的，你也被协会邀请加入，我都有点怀疑官方冒险者头衔的含金量了。我不就是在地下城的时候嘴了你几句吗？至于这么阴阳怪气吗？小心眼！请关闭称号和职业技能，用你自己的力量对着他出拳。好。不愧是官方，测技出属性的工具比变身馆的强太多了。12点，那我呢？他们测完了吗？测完了，他的力都是12。17点，只有12吗？这跟他之前的表现差太远了，我以为他至少14甚至15呢。只有12点却能杀掉9级的高成勇，主流的职业称号肯定够大。等我激活了职业和称号，再测一次，肯定压过你。陈海先生，你的个人信息已经录入了，这是你的证件。这么快？特事特办，你可是以1级之力打穿了双 BOSS 地下城，还单枪匹马完胜高成勇。另外，6到10级官方冒险者
每年得通关2次协会指定的同级地下城，不然就得从攻略组调走去情报或资源采集组，把时间花在身体塑造和实战训练上。半年通关1个地下城就行。没问题。还有就是总部时不时会有借调任务，借调时你表现出色就有奖励，奖励能换协会里的称号线索、转职证书和奇物。不过一般只有9级以上的冒险者才会被借调，你暂时不用考虑这些。有一个问题。你说。称号线索是什么？称号线索是总结好的称号获得办法，你回去用证件 UID 登内网，看看协会称号图鉴里有没有你喜欢的。要是手里有没用的奇物或图鉴里没有的称号线索，就卖给协会，换自己想要的东西。了解。对了，你打算什么时候遣散你的随从？啊？不能在这边养吗？我这只哥布林骨笛是随机召唤哥布林啊，送回去的话，下次召来的可能就不是这只了，那我不就亏了一瓶秘药吗？这你不用担心，除非你的哥布林勇士在那边的世界战死，或者你打算随机召唤别的哥布林。原来如此。跟我来吧，我带你们去认识一下同事们。好。大佬好，我叫梁家坤，是东山这边的冒险者候补，目前的力、米分别是。喂，你别每次见到厉害点的冒险者，都跟报菜名似的，把自己的力米数值甩出来啊，这样很得罪人的。哎，有什么关系嘛？我的数值总不可能比澄海大佬的还高吧？不，你的就是比他高。你是东山这边的入口管理者？在东山专家级地下城没打通前，干不了入口管理者的活。好，所以入口管理者另有其人是吧？那他没来是因为在攻略东山这边的专家级地下城？那倒没有，他没来是因为在处理昨天突然涌入东山的通缉犯。据说好像是因为东山市出现了坟场的通关者，那些人都是奔着他来的。哈哈，这样吗？坟场那个老手坟墓啊，哟，那可是出了名的 bug 级地下城，能产出奇物升级券。啊！你们这样看我干什么？我说错话了吗？你还没意识到吗？意识到什么？那个，哈哈，我就是坟场的通关者。什么？虽然已经说好这段时间把精力用在属性提升和恶补地下城知识上，但家里这个入口，我还是想有始有终。一个人单刷的，我全力以赴的时候，大概相当于10级，完成脱离任务应该也没什么难度吧？感觉也没怎么变。咦？原来冒险者面板还能升级吗？那是不是等11到16级的时候，我的面板还会有变化？怎么感觉升到6级后的限制反而变多了？等升到11级，不会还来一些新的限制吧？就先这样，搞定。账号弄完了，让我看看这次的脱离任务是什么。脱离任务从单选变成2选1了，这对不打算通关的冒险者来说倒是个好消息。不过，豺狼人，原来这片森林除了鱼人以外，还有别的怪物吗？所以在你看来，那些豺狼人阴险狡诈，并且还特别喜欢欺负弱小，是吗？没错没错，就是这样。这不就一群森林恶霸吗？嘿嘿，答对了。那这一次就不做和豺狼人有关的轮换任务了，先找到潮汐鱼人的孵化池，然后试试能不能通关。好了。
我要问的问完了，你可以回去了。什么？我不要！你不想回去？是的。好吧，你留下来也行。好耶，好耶！但我先说好，这个地下城的挑战等级是7级，你悠着点。放心吧，我很强的。结果你还真组了个野队，让人家带你通关。嘿，还是5级的地下城，你这胆子够大的。嘿嘿，其实还好啦，虽然中间出了一些意外，但也因祸得福，认识了2位很有潜力的冒险者。你这就是幸存者偏差。那些散人如果靠谱，我儿几就不会死在地下城里。我知道，所以我是确认有官方冒险者兜底以后，才决定下去的。说起来，前几天的新闻我看了，你儿子的死好像不是意外。怎么可能是意外？我儿子下去之前，我给他准备了2件保命的奇物，可他还是死了。那2个弱鸡入口拥有者却活着，开什么玩笑？可惜那2个杀千刀的没撑到我出手，就栽在别人手上了。不然，我一定要让他们后悔来到这世上。那这人也算间接为你儿子报仇了，咱得报答他呀。他叫什么名字？叫陈海。我这次来东山，就是要当面感谢他。陈海，你认识？我组的临时野队里也有一个姓陈的，可能就是他。什么？科长，都打起精神来！那些豺狼人斥候说不定就藏在附近的灌木丛里，你们这样懒散很危险的。话说，你会说他们的语言吗？当然，需要我帮忙翻译吗？先不，我有一个能在这种场合上派上用场的奇物，如果它不好用，我再找你。你们的孵化池在哪儿？告诉我，我可以留你们一。你以为我会出卖我的族群吗？绿皮傻大个的小跟班儿！冲你们就杀了我！队长死了，别得意，领军大人会为我们报仇的，咕噜。在湖底有一个水下洞穴，穿过洞穴会抵达一个天然的地下洞窟，我们的孵化池就在那里。你叛徒，咕噜！这只留他一命，挂树上，之后咱们去找湖。你跑那么远干什么？人类果然都不是好东西。那个冒险者很强。不好，是白战的霍格。去通知游击队，把湖里的鱼人引出来，给这个冒险者创造破坏孵化池的机会。好的，霍格老大。至于你，哇，这湖比之前用无人机航拍的时候感觉还大。得先找到水下洞穴，然后游好久才能到孵化池。就这要求，能把99%的冒险者都给淘汰掉。不过好在我有海之炎能水下呼吸，虽然不会游泳，但头盔里有库罗德水下战斗的经验。老大，我不会游泳，我可不可以先回去啊？你不会游泳？行吧，那我先送你回去。好了，热身完毕，那出发了。果然，依靠海之炎和库罗德的头盔，就算是我这种旱鸭子，在水里畅游，那还不是小菜一碟。
常驻脱离任务完成了，看来这里就是鱼人的孵化池了。但是，怎么没看到守卫？算了，不管出于什么原因，现在是通关的最好机会，这一点不会错。就一个咕噜，有点不够分呐，咕噜。都过去这么久了，竟然还有不知死活的笨蛋想要捣毁孵化池，咕噜。是啊，不过没想到的是，这次来的竟然不是豺狼人，而是人类啊，咕噜。原来守卫一直藏在上面吗？1对4，他们应该不会给我穿装备的时间，用至死地而后生，速战速决吧。有人类闯入孵化池！霍格老大，鱼人撤了，应该是湖里的鱼人哨兵发现那个人类冒险者了。派个机灵点的去湖边盯着，如果那个人类冒险者逃出来了，就通知我。好的，霍格老大。这几只守卫的强度比哥布林勇士高不少，他们应该就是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吧。6到10级这个阶段的地下城 BOSS， 通常可以划分为团队增益型和个体高战型2类。前者实力一般，但可以为同种族个体提升综合实力。独狼面对这种类型的 BOSS， 几乎很难靠一己之力通关。每次上我的课，你不是翘课就是打哈欠，怎么？我的课有这么无聊吗？但你今天讲的内容之前不是讲过吗？你要是说点11级以后的常识，我说不定会认真听。你以为我喜欢讲这些？还不是因为你们这些莽夫 ！CJ 的超新星不自大，不单人去调高等级地下城，就不会被 BOSS 弄死。公司也不会把我临时叫过来跟你们突击补课了。啊？顺治死了？是啊，你这几天没上论坛吗？大家都吵翻天了，说他的死浪费了 CJ 对他的投资。这我还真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你快和我说说。小心，这个人类是极其罕见的高感知个体，偷袭对他没用，大家一起上，咱们耗死他！那个鱼人 BOSS 什么情况？都被我杀了这么多精英鱼人了，他怎么还在旁边观望？难道这些实力比哥布林勇士还强的鱼人，在他眼里都是小喽啰吗？这个人类的实力和霍格好像差不多，好在他是一个人来的，可以用数量耗死他。这样的杀戮速度，等精英怪把他体力耗得差不多了，剩下的精英种恐怕也没多少了。到那时，霍格如果察觉到我方兵力空虚的话，恐怕……算了，还是冒一点险吧。终于感到心疼，要亲自出马了吗？奇迹生还者，在这个很久了。禁军大人小心，这个人类冒险者和霍格一样强。很好。领军大人，别管我，他伤得更重，还不擅长水下作战。就算没我帮忙，你们也能轻松杀掉他。把脑袋给我带回来。是，领军大人。那个人类不是重伤了吗？他咋能这么快逃到这儿，还迅速干掉鱼人哨兵的？他是被人潜到身后，然后一招毙命的。那个人类很擅长水下作战，所以领军大人的判断可能是错的。什么？
该死，总算活着逃出来了。多亏了这个奇迹生还者呀，不然我就得交代在这儿了。果然和我预想的一样，那个鱼人 BOSS 沉不住气，要是他再晚点，我就会被耗死了。怪不得团长说，独狼到了更高级的地下城会越来越吃力。一挑多肯定没胜算呢，看来我还是得找些厉害的队友了。那个人类冒险者活着回来了，他现在是什么状态？我不敢靠得太近，怕被发现，但可以确定他伤得很重。嘿嘿，重伤的冒险者嘛。下次再找你们算账。已经结束了。失败了，孵化池里的鱼人太多了，我一个人杀不完。我刚才翻了下你们的传承之书，如果你的战斗累积到一定场次，会升阶为更高等级的百战哥布林。以后你就用这把剑斩杀和你实力差不多的地下城怪物。等你成为了百战哥布林，这剑对你没啥用的时候再还给我。那您用什么？哼，我用这剑。啊，对了，你以后得练一下游泳了。后面我还要再打一次这个地下城，到时你得出力。好吧。这一定是豺狼人干的。激活技能，与死亡共舞。独角破绽，快！切！豺狼人！还好为了以防万一，把感知拉到20，不然刚才这只豺狼人就得手了。切！这个人类不是受重伤了吗？看他刚才的动作，根本就不是重伤之人能做出来的。他不会是在钓鱼吧？他跑了！不一定是逃跑，也可能是在示弱，引诱我们过去。那咱们还追吗？如果追过去的话，感觉很可能会进入他们的包围圈。算了，不追了。等找到足够强的队友，做了充分的准备以后，咱们再回来和他算账。好的。哎呀，没想到6到10级的地下城的难度会比5级的高那么多。下次得提前掌握好情报再去通关，不然风险确实太大了。是任务结算呢。哼，说起来，这一次我虽然没有通关，但宰了那么多鱼人，怎么说也该有个 A 吧。水枪过敏怎么了？不对，你怎么知道我水枪过敏的？还有啊，我是人，你给我一袋动物口粮是什么意思啊？就算他吃不完，这会难吃。什么？他加入东山的冒险者协会了！你给我站住！你当初是怎么信誓旦旦的跟我说他死定了的？连高成勇都栽在他手上了，我能怎么办？听你这意思，我弟弟的仇你是不打算管了呗？哼，也是，你已经靠我爷爷成了云霄市入口管理人，上了岸的你哪能冒着被革职的风险对隔壁市的超新星下黑手呀？我真是看错你了，早知道爷爷当初留下来的资源就该用在周德身上。干什么？专守我爷爷留下来的遗物啊！我弟弟死了你不帮忙，那我就把你想要的遗物给能给我报仇的外人了。361、362、363。安然，黑市上出现了个你可能会感兴趣的悬赏。有人用传说级冒险者的遗物作为奖品，悬赏东山市某位超新星的命。徐茂又惹到谁了？不是徐茂，但这个人咱们都认识。啊！陈海哥，你
你被人盯上了。我知道呀，这问题不是已经解决了吗？这次不一样，有人在网络黑市高价买你的命。哎呀，你别不当回事！发出这则悬赏的人出价很离谱。我哥说，如果不是你救过我，他说不定也要分一杯羹。具体怎么回事？你再详细说一下。就是我哥他们在网络黑市上看到。还真有你的悬赏。能查出来是谁发的吗？不用查，就从这则悬赏的报酬反推，发出者大概率是已故的传说级冒险者周建明的直系亲属。你怎么和他们结上仇的？他们为了你把遗物都掏出来了。不知道，我都没听过这个人啊。行吧，那我现在联系老大，让他说服对面撤掉这则悬赏。如果是误会的话，看能不能让老大组个局帮你澄清一下。好的，那拜托了。对了，这几天你就待在协会吧。传说级冒险者的遗物一定会吸引很多人铤而走险。被人捷足先登了？不对，这里似乎没发生战斗。看来那个叫程海的，当时应该在攻略自己家里的地下城。真不知道他是幸运还是不幸。虽然因为家里的地下城躲过了第一波袭击，但被堵在地下城里的话，他连逃都没地方逃。除了我和目标以外，这个地下城还有4个人，不知道是敌是友。你卑鄙！哪有你们人类有病？我不就派了个斥候守在出口吗？至于让你们杀过来吗？搞得我现在受伤不说，手底下的兵也被消耗的差不多了。如果昨天那个冒险者又回来了，不行，留得青山在，不愁没柴烧。这点不能待了，得赶紧走。3个猎人，也就是说，目标那边顶多只有1个同伴吗？哈哈，这么看的话，这个游戏变得更有意思了。安教练，你找我？对，程海被悬赏的事，你知道吧？知道。那正好，你给程海打个电话，如果他不知道自己被悬赏了，随便挑个6到10级地下城，邀请他和你一起打。剩下的不用我说，知道该怎么做吗？徐茂打过来的，肯定因为悬赏的事。不知道他是来提醒我的，还是来试探我的。哎呀，算了，还是不接了。反正家里地下城入口这次肯定是暴露了，要是之后问起来，我就说在攻略家里的地下城。咱们来晚了，那个叫程海的，应该是被前面的人逼进这个地下城里。我们还进去吗？进。又进来2个人。等等，这个轮换脱离任务怎么变得无法完成了？难道说这个地下城的精英豺狼人已经被杀到不足5匹了？你好，那边的人让我问你，要不要一起开个会？那边的狂战士好像有事要跟咱们商量。也就是说，你和你的同伴是最先进入这个地下城的，程海不在这里。对。那我不明白了，你们没堵到人，为什么不离开，反而在这儿扎堆守着湖呢？因为我同伴的主职业是海兽祭司，他因为职业特性的原因，发现这个地下城刚刚诞生了一只英雄级鱼人，他想趁着对方还未成长起来，和他签订主仆契约。那你们呢？你们为什么不去做轮换脱离任务？因为我们进入地下城用无人机找程海的时候，只发现了守在湖边的他。等我们赶过来以后，他既不承认程海在湖里，又不肯交代他守在湖边不走的理由，那我们能怎么办？只能陪他在湖边耗喽。
这不能怪我呀，我总不能说我的同伴下水了，但我不会游泳，只能在岸上等他吧。你这家伙，啊，我怎么了？先等一下，你们的事情我大概了解了，但这应该没有商量的必要吧？有必要。刚刚我的同伴死了。啊？力量涌上来了，这样的食物外面有很多吗？除了偶尔出现的人类冒险者，附近的森林里还有一批豺狼人。很好，把他们带过来。现在恐怕不行，因为昨天和今天的冒险者已经把我们的兵力削弱到无法和豺狼人抗衡了。那需要多久？50个日升和日落。没想到独狼闪木竟然死在了这个地下城。他不是一直这样忙吗？遇到克制自身的地下城，就会因为没有人帮他兜底而陨落。是这个道理，但这白痴为了断其他人的后路，单独猎杀豺狼人，结果把自己给玩死，是我没想到的。那我们之后怎么办？鱼人的孵化池大概率在水中，我们的职业和奇物都不适合在水下作战。完不成脱离任务的话，我们会被困在这个地下城的。这个地下城的最大挑战者数是15，除了我们和这个白痴以外，还有12个名额。只有其中有擅长水下作战或者能帮助我们完成脱离任务的，我们就能脱离。所以，回出口。我都说多少遍了，我的同伴是海兽祭司啊！这个职业的水下作战能力很强，以他的实力，不可能连逃回来都做不到。这个地下城绝对不正常。关键是现在要离开这个地下城，只能靠常驻脱离任务。这下麻烦了呀！回出口吧，排除掉那个搞崩了轮换任务的王八蛋，这个地下城还能再进7个人，说不定其他人里面就有能帮助我们完成脱离任务的。刺杀者王二，他不是去月省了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你们得手了？没，目标可能根本就没进来，咱们被耍了。可以啊，海哥，我还是第一次听说有6级冒险者的悬赏金能和史诗级器物挂钩的。这又不是什么值得骄傲的事，而且不管从哪个角度看，官方冒险者被公开悬赏这件事都太奇怪了吧？你这么一说，倒确实是。虽然冒险者适用的法律和普通人不太一样，但官方冒险者被公开悬赏这种事，我也是第一次见。因为悬赏的发起人很特殊，他是已故传说级冒险者周建明的孙女，而周建明就死在天门入口翻转事件中。好痛啊！上吧！所以，战死在天门的周建明的后人才会继承遗物，拥有诸多特权。对，又因为周建明的孙子死在了坟场，而你又救出了2个本不可能活着的一般市民，堵死了他弟弟的生路，所以周建明的孙女才会迁怒于你，想要你死的。照你这说法，我们的矛盾岂不是化解不开了？那倒不至于，老大已经约了民省负责人，也就是周建明的旧友，还有发布者，一起谈这件事情了。快的话，下午就能谈出个结果了。我们没来晚吧？没，刚刚好。那就好。啥情况？怎么进不去？刚刚那个人还可以的，不会刚好到我就满员不让进了吧？我觉得我们现在得团结起来，一起完成任务。话说，你们找到程海了没？他根本不在里面。啥？程海不在这个地下城？脱离任务需要下水才能完成？对，本来轮换任务不用下水的，
现在任务推进不了，只能等入口翻转以后再进去了。关键是这片森林里的物资，可能不够我们撑到入口翻转的那一天。那怎么办？有人的物品栏里带了足量的食物和水吗？我可以高价收。本来也没抱多少希望，不过没想到连刺杀者王二那样的高手都被困在这个地下城里。这样看，少了这些竞争对手，等我完成脱离任务出去以后，说不定真的可以燃制周建明的史诗级遗物了。什么？有远方的鱼人部落派使者来拜访我们？是的，对方自称是寇涛鱼人的大祭司。大祭司？吞噬者大人，要和他见一面吗？见，不过以防万一，把放出去的鱼人都叫回来吧。寇涛鱼人嘛，我还真挺想知道他是怎么找到我这里的。领军大人答应见你了，跟我来吧。这就完成脱离任务了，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你在看什么？英雄级单位，7级地下城怎么会有英雄级单位？你在发什么呆？吞噬者大人问你话呢。别慌，他们看不到我的任务面板，只要找个理由搪塞过去。理由，有了！本祭司拜访过很多鱼人部落，但像你们这样能把孵化池放在地表生物完全无法到达的部落，我还是第一次见，一时有些惊讶。这样啊，那不怪你，毕竟不是哪一只鱼人都能找到这样的风水宝地。嘿嘿，不对，他有问题。天赋不会说谎，打他出现在我视野里的那一刻开始，我的天赋就一直在提醒我，吃掉他，我还能再升一级。我的天赋是不会对同种族的鱼人同胞生效的，他根本就不是鱼人。如果不是那个叫程海的圣母心泛滥，我弟弟才是最有可能完成脱离的人。官方冒险者应急预案操作手册第4条，被卷入生存类地下城翻转拉人事件，需优先帮助弱势群体完成脱离任务。程海的操作完全合规，不是他的问题。但他那个时候还不是官方冒险者。周畅，你先别说话，我就问一个问题。您说，如果一切顺利，你觉得程海能成长到哪个程度？优秀的中间，独当一面的地区负责人，还是传说？以散人冒险者开局，1个月到6级，还单杀了新兴猎手高成勇。不管从哪个角度看，程海都比同期的我要强。再结合他在坟场的表现，我觉得他至少都能胜任地区负责人，甚至有望冲击传说。好，那这事儿就这么算了。我这边稍后会督促华东委托集市的负责人下掉那次悬赏。黄伯伯，差不多得了。我之前看在建明哥的面子上，一直纵容你和你弟弟，但再怎么照顾也是有限度的。我们这一边的传说种子，可不能因为你的一己私怨而夭折。程凯哥，好消息！你的悬赏被撤掉了。好呀！程海的悬赏没了，这才24小时不到吧？谁这么效率？看来只是悬赏被撤回，不是有人有事。他刚微信回我了。所以是郑仁君出面死保了吗？没想到他这么看好这个新人。黄伯伯，那则悬赏是您点头了以后我才发的，为什么那个郑仁君说几句您就改口了？他郑仁君的面子有那么大吗？如果只有东山方面的施压，我其实还能帮你扛几天。但现在是除了协会内部，还有别的方向的压力也给到了我这里。那个叫程海的，
人脉比你想的要广。别打了，我知道的我都说了，给我个痛快吧。大人，已经审完了。哦，森林里有12名冒险者，实力和豺狼首领差不多。他们不擅长水下作战，不用担心会打过来。现在被困在森林里，无法撤离。森林里食物少，撑不到50天，有点意思。这位就是东山市的入口管理者邓仁君，你的事就是他出面说和的。谢谢郑哥。客气。虽然华东委托集市已经撤掉了针对你的悬赏，但保险起见，未来2个月你还是别出这栋楼了。外面指不定会有高等级通缉犯冒险来杀你，然后找悬赏发布者领赏。有道理，那我不出去了。等一下，那悬赏陈海哥的人呢？这种坏规矩的事儿，他难道就没有处罚吗？发布者毕竟是周建明的孙女，官方不太好处罚她。不过对她丈夫伤礼的处罚，过段时间会下来。她应该当不了云霄市的入口管理者了。周建明遗物的保管权现在归民省负责人黄省了。虽说所有者还是周畅，但以后交易赠与都得在黄省监督下进行，这样他就没法再给你使坏了。对了，我家有一个7级的地下城入口，距离反转还有50天。既然未来2个月我都要住在这里，那我用不上了，我选择上交。什么？确实是6级到10级地下城，而且挑战人数已达上限，现在进不去了。哼，有意思。让后勤部过来安装几个微型摄像头，之后如果有人从这个地下城脱离，你就通知我。那程海呢？按规章制度来。你隐瞒了地下城入口，违反官方冒险者的规定。不过念在你中途才进协会，又没培训过，就从轻发落。等你到9级时，多接一次协会例行任务就行。对于这个处罚标准，你能接受吗？能。还有就是，从明天开始，你要和常金川、梁家宽一起上地下城相关的常识课，早上8点，别迟到了。好。什么？他们还对你做了内部处罚？真过分！明明没有造成影响，而且陈海哥，你跟他们报备的时间也不算晚啊，为什么要处罚你？因为相关条例就是这样，而且他们的处罚程度也很轻，所以也还好吧。相比起来，我更担心那些进地下城的赏金猎人。我家地下城有点邪门，他们要是掉以轻心，很可能被坑死在里面。陈海哥，你人太好了，明明是他们要害你，你却还在为他们考虑。你搞错了，我只是怕他们被困在地下城，到时候导致入口翻转，连累到我。说起来，你刚才说除了东山冒险者协会和你哥哥所在的散人联合以外，还有其他人也在帮我施压。我哥哥说明省的富豪曹火旺对悬赏你的事特不满，他认为传说起冒险者后代比老弱妇孺更受保护的话，以后冒险者肯定会变成特权阶层。听说这事还惊动了华东地区的负责人，所以关于你的悬赏才会这么快被撤下来。好，那替我跟你哥哥道声歉，等风头过了，我做东，咱们一起吃个饭吧。曹火旺吗？一起吃饭。小妹真是的，为了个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野小子，竟然让大哥你用掉了这些年积攒下来的人情。人家毕竟救了咱们妹妹，我这个做大哥的不能就这么看着。怎么又有电话？喂，我是曹火旺。你可能不认得我。没，我听朋友说了，是您出面施压，我的悬赏才会这么快被撤销的。你已经知道了，那我就开门见山了。您说，我儿子死在了女妖之身，我调查到那个所有者后来被你杀死了，这样看你算是帮我儿子报了仇，所以咱们现在谁也不欠谁的，账清了。
我今天给你电话是有别的事，我想以一介商人的身份和你谈一笔生意。简单点说，我和朋友都觉得你有前途，打算重点投资你。你以后要是成了地区负责人，选辖区时可以适当听取我们的建议。如果你觉得可以谈，咱们线下细聊。我是基础属性与称号常识课的客座讲师朱伟，很高兴认识大家。开始前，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觉得对于新人冒险者来说，力、敏、体、智、感、魅这6种属性哪个最重要？这还用问？肯定是力量，毕竟脱离和通关任务大多需要击杀指定怪物才能完成。现在都知道，进地下城得备好防具和开刃武器，有兵器帮忙，哪怕身体弱得像软脚虾，也能击杀低等级怪物。对新人来说，力量够就成，多了那也是白搭。反倒是敏捷，更能提高冒险者的生存率。这位学员说对了。在协会统计的数据中，刨除掉称号、职业和装备，对低等级冒险者的存活率和内战胜率影响最大的属性就是敏捷。敏捷影响冒险者在地下城内的存活率，这点好理解。但冒险者之间的内战，为什么也是敏捷占主导？很简单，低等级冒险者的称号、职业和装备都不成套，没法弄出有效的攻防体系，所以他们内战时谁先动手谁赢面大。这时候敏捷就很关键了。原来如此，怪不得我遇到的秃鹫和通缉犯不是速度很快，就是打法非常克制、速度快的冒险者。原来点在这里。极限加敏捷的冒险者到6到10级就不好使了。一是这阶段冒险者能靠地下城掉落完美攻防，二是地下城等级一高，怪物种类和数量猛涨，光靠敏捷自己单干没法应对任务和怪物都变强的新情况。那6到10级这个阶段，哪种属性收益最大？6级之后，除了必定作为攻略组核心的超新星以外，其他冒险者都得按团队需求调整自己。这时候别管啥属性收益高，得看团队要你咋发展。原来如此。但不同属性之间多少会有一个模糊的价值差吧？比如同样是1点属性，加在感知和加在力量上，谁更划算？这个确实有。目前公认的排序是：魅力大于感知，大于智力，大于体质，大于敏捷，大于力量。魅力最高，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不过这个排序是传说们公认的。作为金字塔最顶层的冒险者，他们的判断必定有其缘由。这英勇骑士转职成功，加1点魅力，还是隐藏职业。可我主职业就是近战，副职业再选同类，会不会最后效果1+1小于2啊？想什么呢？没什么。不想说就算了。对了，林姐让我问你，下午的冰击课你来吗？啊？这次好像有越省来的武术大师指导我们。停！第7局，长经川胜。枪的优势这么大吗？算上达人绷带的效果，我等于是被14-0了。关键他的速度没有我快，体力也没有我好啊。你已经连输7把了，还打吗？咋？我还没累呢。你呢？打。好，休息3分钟，然后继续。怎么感觉不用称号和职业技能的陈海哥表现还不如我？你说的没错，他做了个基础身体塑造就去女妖之3了，靠着地下城和坟场暴走事件成了华东新星。要是光论基本功，他确实比不上你。啊，这样吗？
不过作为冰姬的门外汉，他的表现已经足够出色了。他现在已经能一步步跟上常经川的节奏了。我估计5局之后，他应该就会开始赢了。停，第8局，常经川胜。开什么玩笑？这才10局不到，他就变得比梁家坤强了。他的智力到底有多高？感觉不是打法的问题。如果我的爆发力再强一点，刚才那一局说不定能赢。陈海，啊，下一局你用称号和职业技能吧。你确定？哼，确定。我想更直观的感受我和超新星的差距。常经川亮称号了。什么？他们好像要来真的。行吧，老爷爷，您往旁边站一点，我怕待会儿打起来会碰到您。不用顾及我。好吧，那我尽量快点结束。置死地而后生，看起来好像是增加爆发力的称号。我准备好了，你先攻吗？不用。好，来吧，让我领教一下超新星的含金量。那你不要眨眼哦，现在的我可比之前快多了。好快！我出手更快！不可能！好快！你输了，今天就到这里吧。喂，我完事了，换班换班。我和他的差距原来这么大吗？其实你枪练得不错，出手的那一下，就算是我年轻那会儿，也不见得能躲掉。别灰心，你只是运气不好，遇到了能阅读你下一步动向的特例。阅读下一步？展开来说就是，人在出招时破绽最大，能抓住这个瞬间的人，轻松就能无招胜有招。使用者必须要在对手出招前阅读到对方的下一步动作。有这份眼力的武术家呀，还在世的不超过5个人，所以你输得不远。陈海哥，你刚才那招叫啥？好酷啊！没想到一个没练过武的门外汉，竟然也能掌握这一招。他真的只是个普通的冒险者吗？陈海哥，你也太牛了吧！你是没看到败给你以后，常经川的臭屁男的脸色有多……臭屁男？常经川，我可以坐在这里吗？当然可以。其实，我原本是把你当做我的竞争对手的，但现在看来是我没眼力见了。以你的实力和潜力，东山这种小地方根本就留不下你。这不明摆着吗？坟场那种全球公认的 bug 级地下城都被陈海哥打通了，他肯定不会自降身份来跟咱抢下任东山市入口管理者的位子呀。说不定到那个时候，他已经是1手负责人了。喂，等一下，你说他以后能成为传说级冒险者，我不反对，但1手负责人，这俩人真吵啊！啊？你问我副职业怎么选？哎，对，我这不是6级了吗？之前探索地下城的时候，发现冒险者面板升级了，除了在用的职业以外，我还可以再激活一个副职业。但我不知道副职业该怎么选，所以来问问你。好，这个在主副职业常识课上会讲。不过你既然问了，那我就简单说下。一般来说，冒险者主职业分常见和隐藏2种，常见职业很多，进阶方法也大都搞清楚了。你的主职业要是常见的，去内网一搜就知道和哪个副职业最配了。那如果主职业是隐藏职业呢？果然，你是隐藏职业。隐藏职业因其获取难度，目前协会只掌握了个别职业的最优路径。
其余的就只能凭感觉来了。啊？凭感觉？那如果选错了，或许不就完蛋了？谁也打不过了呀？不一定。毕竟常规职业冒险者，就算是成为传说，实力也只能排到中等偏下这样。如果你真是隐藏职业，只要没选和主职业互拖后腿的副职业，那上限就不会低。说起来，有一些隐藏职业，甚至不需要副职业就能直指传说，甚至还是上位传说。啊，这样吗？不过这种，就算在隐藏职业里也是非常稀有的，就像8美人的骑士。内网竟然没有死亡行者的相关资料，那看看英勇之骑士吧。没想到我手通坟场得到的转职道具，竟然在全球冒险者圈子里被无数人追逐。看他们的评论，这个转职徽章除了挑战难度高的离谱以外，没有别的缺点，而且挑战次数也没有限制。那么只要转职成功，就必然能成为上位传说。嘿嘿嘿。使用英勇之骑士试炼徽章。那么，出发吧。啊？不是吧？让我挑战他？啊？直接开始了这个任务描述啥意思呀？是要撑过10分钟吗？还是用10分钟得到他的承认？这家伙该不会比库罗德还强吧？好了，第一把先试试水，先弄清楚我和他的差距。这谁能撑过10分钟呢？我这种配置都3分钟嗝屁，10级以下，我不信有人能完成试炼。感觉得换个能保命的称号，但那样感知就不够18点，没法开一步一杀的隐藏效果。这么搞下来，说不定输得更厉害。等等，我不是还有那个吗？讨厌，这个傻大个的弱点是感知，他看不到穿了隐身衣的我。啊？那是什么？丢！他怎么能有看破隐形到位的技能啊？不行，我就不信邪了。完蛋！再来！啊！那些冒险者还在我家？对。虽说不知道发生了啥，可要是时限到了，这些冒险者还不出来，那咱就得掌握更多这地下城的情报，这样以后入口翻转的时候才能处理好。换个地方聊吧。还是没找到乔敏吗？没有啊，周围都找遍了，没有他的痕迹。那看来他不是下湖了，就是去更远的地方找豺狼人了。希望是后者，不然我们的麻烦就大了。我希望他是去找豺狼人了。远期那边应该也发现了，这地下城难度会越拖越高。等孵化池孵出大量的鱼人后，我们恐怕都会死在这儿了。
说什么？你家地下城的通关任务是捣毁潮汐鱼人的孵化池？对啊，怎么了？我先冷静一下，林，你来给他解释。好，目前官方已公布的地下城翻转规则，你都知道哪些？基本上都知道。入口翻转后，攻方守方位置互换，我们这儿会变成鱼人需要攻略的地下城。没错。那你知道来咱们这边的地下城土著也需要满足指定条件才能回到他们的世界吗？什么？等等，你的意思是那些土著也会有脱离和通关任务？是的，而且绝大多数情况下，两边的脱离和通关任务会很接近。比如捣毁潮汐鱼人的孵化池，换算到咱们这边，恐怕是破坏人类的重要设施。快，你再听嘛！这下摊上大事了。他已经吓傻了。你说东山市下个月会有一个7级地下城翻转？对，地下城的土著是鱼人和豺狼人，类型是探索，通关任务是捣毁鱼人的孵化池。所以他们想要征调咱们的徐茂。是的，报酬是官方掌握的同等级地下城的随队通关名额。等等，郑哥不是14级的冒险者吗？处理一个7级的地下城不是很简单吗？因为你家的入口翻转后，我就没法随意出手了。啊？你不知道正常，这涉及到未公开的地下城翻转规则。当入口翻转后，我们的世界就会变成鱼人眼中的地下城。因为入口翻转前后规模不变的铁律，所以在有鱼人完成脱离任务之前，等级高的正人军不能动手。原来如此，怪不得坟场明明只是5级地下城，但却存在传奇个体。怪不得小鬼头脱离后，坟场就立刻进入到第2阶段，这样就解释得通了。这个规则不是强制性的，我不能出手，主要还是因为有人曾经尝试过这样做，结果导致入口等级提升，对面的高等级个体也能来到我们的世界。简单说，用同等级处理同等级翻转问题，是各国冒险者协会试过好多回后得出的最优方案。那军队呢？郑哥这样的不方便出手我理解，但军队和热武器明显更靠谱吧？用军队和热武器对付入口翻转，攻略地下城确实最效率，但过去10年来，所有这么做的国家，最后都后悔了。后悔了？为什么？因为那意味着 bug 要出现了。军队和热武器要是插不进来，地下城的实际挑战难度就会远超它本来的等级。如果军方很快镇压了翻转的地下城，那后面入口的挑战难度会接着涨，一直涨到跟这片区域守方的战斗力正好对上为止。再说了，从11级地下城开始，枪就不咋管用了。再往上，16到20级的地下城，里面有些怪物甚至得用核弹才能干掉。总结一下，军队插手，问题只是被推迟了，并没有真的解决。等到问题彻底爆发的那一刻，我们得直面那些能跟最厉害热武器硬刚的怪物。现在你明白了吧？不是我们不能用军队来解决地下城翻转问题，而是那代价对于人口众多的我国来说，有些过于沉重了。陈海哥这也太拼了吧！天天这么练，他身体遭得住吗？林姐没和你说吗？说什么？陈海家的地下城下个月要翻转了。什么？你那边怎么样了？老样子，湖里的鱼人不肯上岸。我猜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已经察觉到我们被困了。正常发展的话，那些鱼人应该会在最后几天发起总攻吧。其他人呢？他们怎么看？都蛮乐观的。小敏的失踪并没有引起他们的警觉。唉，那这下不好办了。给。啊？今天周4，你不用上学吗？上啊，谁让有些人闯祸，把地下城入口给搞翻转了呢？想上都上不了。
听东山市入口管理人的要求，原定课程现在换成入口翻转规则普及课。因为本节课还有大量未准许披露给民间的内容，所以开讲前需要大家签署这份保密契约书。谁先来？我。我签完了，下一个谁来？给我吧。然后给我。那我收尾。原来你叫苏玉啊！哎，你爸是不是三国迷，喜欢荀彧啊？闭嘴，快点签！最后重复一遍，我接下来讲的内容，你们不可以透露给协会外的人。一旦违例，协会的档案师和守密人就会针对违反保密协议的人进行内部处罚。相信我，绝对会让你们后悔泄密的。下面开始正式上课。官方已公开的入口翻转规则，你们都看过吧？看过。好，那我就用东山市要翻转的7级愚人地下城做切入展开来讲。地下城翻转完后，入口还在老地方，东山市会出现对愚人来讲难度一样的7级人类地下城。在该区域内，你们将无法使用称号。为什么？目前学术界尚无定论，但主流观点是，这是基于守方有利现状做出的平衡性调整。其实很好理解，攻方愚人们初入城市，不了解地形，处于压倒性的劣势。要是这时候守方战斗力还不限制，攻方可就太吃亏了。有一个问题，还是用这个愚人地下城做例子。如果愚人来到我们的世界，那他们的实力会变强吗？在他们完成脱离或通关任务前，实力并不会有明显的提升。也就是说，愚人完成脱离任务后，因为有好处拿，就更想把通关任务也给完成了。这机制，不就是让人等死吗？我也有一个问题，这次的入口翻转事件就不能用枪来解决吗？用枪的话，地下城难度会高得多。要是不想以后碰上更多入口翻转的事儿，就别想用枪解决问题。那找2个9到10级的大佬堵门怎么样？来一个杀一个，这总行了吧？地下城入口翻转后，以入口为中心那一片，攻的一方占大便宜，守的一方在这地儿，称号没法用，职业带来的基础属性也没了。多找几个人呢？如果来5个9级堵门，应该就稳了吧？5打1的话，咱们经验更多，绝对是咱们这边优势更大。是，之前确实有人这么做过，而且效果也不错。但对攻方不利的地下城，也会因此变更为生存型。按照镜像法则，要是咱们守着的地下城变成生存型，这世上某个地方就会出现同样等级区间的生存型地下城入口，来和它平衡。比较典型的就是坟场和恐惧之秘。所以，至少在我们国家，现在是尽量避免这样做的。哎呀，好恶心啊！这里不允许，那里又有限制的。难道入口翻转，我们就只能安排附近居民撤离，然后一波接一波的处理跑来咱们这边的愚人吗？倒也不是，其实我们已经快找到可以快速解决地下城翻转事件的办法。哦，是什么？只要入侵我方世界的同批次地城土著，有人被我们捕获，且在该地下城入口时间归零前，我们一直保住他的命，那就不会再有下一批次的入侵者。这次喊大家过来，是想和大家一起讨论我们最后几天的安全问题。能有啥安全问题？不就是个靠机制恶心人的7级地下城吗？要不是我的职业不适合水下作战，他早被我攻陷了。不懂就闭嘴，好好听。这个地下城没你想的那么简单。啊？搞得你好像很懂的样子。你懂你说呗，我洗耳恭听。没看这个地下城的名字和任务内容吗？摧毁潮汐愚人孵化池，这么明显的暗示你都没反应过来，我真是服了。要现在这样下去，最后几天国里的愚人能多到数不过来。如果他们的 BOSS 是团队增益型的，那某些不抱团的蠢货绝对死定了。你骂谁呢？所以召集我们过来，是要商讨最后几天愚人上岸时咱们怎么自保吗？对。上个月我去粤省处理当地10级地下城翻转的事，知道了一些不能透露给民间的情报。官方察觉到翻转后的地下城有个对攻方有利的规则，以入口为圆心的特定范围里，守方的战力会被严重限制。
所以我认为现在这个地下城，作为守方的鱼人们，应该也存在类似的规则。具体点呢？会限制到什么程度？以我们为例，鱼人作为守方，我猜就算他们的 BOSS 是团队增益型，进入我们攻方有利的区域，这个增益效果也会被压制。称号不能有也就算了，连职业带来的基础属性加成也会被抵消吗？这限制未免也太大了吧！我原本还想着，如果称号不能用，就选一个感知加2的副职业，凑出一步一杀第2个效果，未来式的最低要求。但现在肯定没戏了，算了，到入口翻转前，我先用英勇之骑士来适应没有未来式的战斗吧，看看实力会折损多少。早啊，骑士。啊？不是吧？没了未来式和称号加成的我，实力原来会下降这么多吗？这么看的话，我还是得找个能加感知的副职业，至少要把未来式点出来。你找姚文忠？对，我想找一个能加2点感知的副职业，想问他有没有推荐。还有，协会内部是可以用贡献点兑换副职业的转职道具的吧？能是能，但这种和智、感、魅有关的副职业转职道具，所需要的贡献点有点多。你除掉高成勇得到的贡献点肯定不够。我知道，我来之前已经查过了，我有2个称号未被收录进官方的称号图鉴，我可以提交他们的获得线索来换取贡献点。行，那我叫姚文忠帮你整理一下。你现在就要定副职业，不再等等吗？距离你被强制征召进地下城还有半年呢，没准过几个月，新隐藏职业的最佳升级路线就能搞清楚了。不等了，我家地下城翻转后，我主职业的核心技能就会没了称号加成，得再加2点感知才能开启。这2点属性对接下来的我是刚需。行吧。这是协会掌握的能加2点及以上感知的副职业，你看一下吧。寻物师，你确定就要这个？不改了？啊，就他了，寻物师。行吧，那我现在就去联系福州的冒险者协会，让他们派评估师来东山看一下你手里的称号值多少贡献。如果价值大于寻物师的职业证书，我就向总部打申请。那麻烦姚哥了。啊，您就是陈海先生吧？你可以叫我蔡奇，我的副职业是评估师。接下来由我为您评估至死地而后生和与传奇过招这2个称号的价值。好的。算完了，这2个称号虽然效果惊人，但他们的获取难度和激活所需要的前置条件太苛刻了，所以价值相比于同等级称号会有很大的折损。具体会折损到什么程度？这你放心，足够您兑换寻物师的转职证书了。和上次一样，别用称号和职业技能，对这个设备来一拳。好。陈海哥的基础力量怎么只有13？我还以为他至少有14的。你别看他现在只有13，等他家鱼人地下城翻转的时候，他保底能练到14，也有可能是15。啊，虽然陈海哥很拼，但13到14这个阶段，就连姚哥都用了2个月，陈海哥再快也不至于到15吧？不信算了。说实话，我挺眼馋你这个达人绷带的。等你以后用不上它了，能不能考虑一下平价卖给协会？可以啊，不过那得等我的力敏双16以后。原来你们在做力量测试啊！我说怎么找不到你们？陈海，你的副职业转职证书到了。这还用问？当然是选是啊。等等，不会吧？不会吧？蒙对了，死亡行者的最佳搭配竟然是寻物师。
我原以为死亡行者的效果1和效果2已经够超模了，没想到他的效果3更加离谱。考虑到大多数人靠锻炼得到的力米的极限数值是16至17，如果到达极限以后再去挑战这8项试炼的话，发了，这下发了！明天不，我现在就去健身房撸铁，以后只要练不死就往死里练。至于英勇骑士那边就暂时不去了，反正我现在也完不成那个转职任务。有没有搞错？他东山市的地下城翻转事件，为什么要拉我这个云霄市入口管理者去帮忙？因为你老婆在我这边的人情已经用光了，还有，你下个月就不是云霄市的入口管理者了。身为官方冒险者，被附近的协会征召，不是很平常的事吗？而且，别告诉我你不知道，东山市的愚人地下城是因为谁才闹到要翻转这一步的？11121、11122、11123。大家再坚持坚持，最后一天了，扛过去，咱们就能回家了。曼哈努斯大人，巢穴现在有守卫24只，精英鱼人69只，哨兵队长和士兵共800。很好，我要用他们来提升我的等级，杀死森林里的冒险者，把他们的尸体拖回来。冒险者面板。你这人真怪，明明再过几个小时地下城就翻转了，你不养精蓄锐，却在这里做力量训练，临阵磨枪也没你这么磨的吧？其实这2个月，我一直都是这么练的。啊？倒是你，大晚上的不睡觉找我干什么？如果我说我的称号在催促我尽快离开这个城市，你信吗？什么？我有一个想法，如果那些鱼人真的会在最后几个小时上岸，我们要不要试着做掉他们的 BOSS？ 只要 BOSS 死了，剩下的鱼人就算数量再多，也不过是一群小喽啰。不是，你有毛病吧？明明已经说好了，大家守在出口，等任务时限到了就一起回去，你加什么戏啊？而且任务没完成，你杀 BOSS 也没奖励啊！不是我非要杀 BOSS， 是我问过王二了，我们没完成脱离任务，想搭地下城翻转的顺风车回家，是会占用翻转后地下城的挑战名额的。确实如此。那么基于镜像原则，翻转后地下城的挑战人数上也会是15。如果最后几个小时鱼人 BOSS 带着手下和咱们争夺这15个翻转名额的话，只要有4个鱼人比我们先冲出去，那我们之中就有人要永远留在这儿。等等，话不能这么说吧？万一那些鱼人最后没来呢？万一咱们守住了也成功撤离了呢？不，他们一定会来。我的副职业是塔罗牌占卜师，我刚刚给自己算了下，接下来的几个小时，我的运势是凶多吉少。真的？你啥时候知道的？2个小时前。我记得你这称号只能找出有危险或敌意的人吧，不然高成勇那次你察觉到危险早就退了，这次你咋发现待在东山是有危险的？就因为那次我发现称号有预警盲区，所以才加入协会，想用称号线索换贡献点，在内网找点能补称号短板的奇物，要不然这次又要被你连累。等一下，什么叫又被我连累啊？果然你和林姐一样，根本就没意识到你家地下城翻转后到底有多危险啊！你再想一想，处于战场外的我竟然触发了危险预警，这到底意味着什么？说明风险区的防线拦不住鱼人，他们的活动范围会扩张到整个东山市。对，然后我就倒霉了，因为协会肯定会强制拉我和常金川去阻拦那些鱼人，这就是为啥我的称号一直催我赶紧离开东山市。这些推测，你和姚哥、玲姐他们说过吗？说过，但他们认为那15个冒险者回不来，最后能从你家走出来的鱼人也不会超过15只。鱼人单体作战能力不强，就算突破防线，有10级的陈华宫和乌龙也能快速抓捕他们。你信他们还是信我？信他们的话，我就拉着我爸妈去隔壁云霄市躲几天了。我是想信你，但光凭咱们俩
又能做什么？毕竟在你预见的未来，连10级的冒险者都失手了。不，我们能做很多。有我预警，再加上你的隐身衣，咱们先去收拾那些弱小又落单的鱼人，把鱼人对咱们世界的破坏降到最低。结果咱们3抽到的不是塔，就是死神，都不是什么好兆头啊！别告诉我你们真信了。如果张志兴的复制液真那么好用，他又怎么会沦落到和咱们一样的处境？这个他刚才不是解释了吗？他出发前占卜到的运势是愚者，但他错误地解读了它，不然其实可以避开这个地下城的。而且你看，咱们之中最强的王二和郎奇夫妇，他们的占卜结果都对应着象征顺利和成功的女皇世界。我抽到的牌和你一样，也就是说，如果我保持现状，最后下场也会和你差不多，对吧？对，咱们很有可能走不出这个地下城。那你再占卜一下，如果按我的计划，大家合力干掉 BOSS， 把剩下的鱼人赶回湖里，我的运势会不会好转？行，等一下，先别占卜，你的计划还有完善的空间。这地下城里的鱼人现在估计已经繁殖到好几百甚至上千了。如果他们的 BOSS 是团队增益型的，那我们和他们贸然开战，绝对会死很多人。所以你的意思是，咱们干脆什么也不做，就在这儿等他们打过来喽？哼，也对，反正你们俩抽到的都是安全牌。不，你理解错了。我的意思是，普通 BOSS 按你说的来，团队增益型 BOSS 就得先引走大部分鱼人，再集中精锐力量斩掉 BOSS。前期侦查、辨别 BOSS 和发射信号弹也得有人做。侦查部分最好由我来负责，我有潜行技能。没问题，这样就可以提前确认 BOSS 的类型，然后按照事先准备的预案来执行了。感觉朗奇的方案要更可靠些，我按他说的占卜吧。可以。这么做确实能低风险地解决掉一部分落单鱼人。但如果可以的话，我还是不想让失控之事发生。我打算再劝一下姚哥，但这需要你配合。你能和我一起去我家，用称号确认一下入口对面危险源的数量和质量吗？没问题。哎，没事的，我们大家都在呢，最后肯定都能出去。那个女生好像又抽到死神牌了，连续2次了，看来她大概率会死在这个地下城。愚者牌怎么解读？眼下这个情况，抽到它，意味着你将利用你和你身边的力量来达成你的目的。哼，目的嘛。大家听我说，占卜的结果出来了，除了个别人抽到死神、塔牌，大家整体的运势其实是变好了的。这说明主动出击会带来好的转变。既然这是让大多数人都受益的决策，那我的建议是执行。至于抽到死神和塔牌的，就麻烦身边的人分精力照顾一下了。王二，了解，我现在就出发。要是这 BOSS 是团队增益型，咱就得派一半人去当诱饵，让其他人找机会干掉 BOSS。有人自愿去诱饵组不？坐镇后方，身边还有同种族精英保护，是团队增益型 BOSS 没错了，得赶快把这个情报同步给朗奇他们。开始了吗？鱼人的总攻，红色的是团队增益型 BOSS。惨喽，要当诱饵了。王二发出的信号弹，你们也看到了，来的是团队增益型的 BOSS。按计划，诱饵组先去原定位置落位，等你们吸引够了足够多的鱼人，我们这边就开始行动。好，要是得手了，我们会放信号弹，之前就麻烦你们撑住了。好，最后预祝各位克敌制胜，平安归来。就是这里吧？对，那我放信号弹了啊！
那个，能不能和你们商量个事儿？我的主职业是魔射手，正面作战能力比较差，我可不可以去附近的树上蹲着？什么情况？你远程职业为什么要来诱饵组？我也不想啊，我和另一个家伙职业重了。朗奇说他那儿只要一个好的，所以抽到坏牌的我就过来了。行吧，那你过去吧。谢谢啊。这玩意儿怎么用的来着？笨死了，给我。其实张志新说谎了，他不是真正的塔罗牌占卜师，而是能模仿其他副职业的模仿师。当他不模仿占卜师，去模仿别的副职业时，当下所做的占卜就没有效果了。张志新靠老千能力，让占卜的人抽到塔、死神这类危险牌，哄着冒险者听东莞仔和朗杰的话去办事。之所以出老千，是因为张志新自己抽到了死神牌。为了改念，在东莞仔提出干掉 BOSS、把鱼人赶回湖的计划时，他就赶紧站出来帮忙拱火。而这显然很成功。现在有11个冒险者帮他牵制鱼人，张志新可以从容地回到入口，等待地下城翻转。说起来，东莞仔有那实力，鱼人杀过来他也能保住自己，为啥要提那么激进的计划？朗奇和王二也在暗地配合他们，这对他俩又没好处。哎，算了，不管他们干啥，都跟我没关系了。这好像是个一次性的异世界奇物，林军。这个就是刚才发送红色的发光物的武器，其作用8成是提醒他的同伴们我们上岸了。邻居大人，你看天上，原来如此，这就是你们下的战书吗？人类，我接下了。过去这么久了，怎么还没有冒险者的尸体被带回来？可能是因为那些冒险者藏得很深，领军大人光是找到他们就要费一番功夫。您再等一下嘛。那就再等一下，如果还是没有，我就亲自上岸狩猎。鱼人怎么还没来？你说他们会不会没看到我们发出的信号弹呢？应该不至于吧，毕竟这玩意儿这么显眼。护住我身后，鱼人来了！ BOSS 呢？沿着这个方向走5分钟就能看到他。不过我不建议你们去讨伐他，现在他身边的鱼人还是太多了，就咱们这点人手，正面作战根本没办法速推。这儿哨兵和巡逻队太密了，我就算开潜行都很难靠近 BOSS。你们没潜行技能就更不行了，要是直接硬冲，肯定会打成持久战。 拖太久的话，去对付诱饵队的鱼人，很可能会回来支援。那再分兵呢？你们去吸引鱼人的注意力，创造一个能让我和 BOSS 1对1的环境。5分钟，只要你们能拖住5分钟，我就能宰了那头团队增益型 BOSS。5分钟吗？你们怎么看？我都行，可以试试。好，那就按你的想法来。不过丑话说前头，你只有5分钟。 明白。这么紧张的时候，你竟然还能犯困？不好，有人来了！啊！剑狼烟，冒险者们打过来了！果然，那2封战书是诱饵。这些冒险者想削减我的兵力，然后趁机杀死守卫不足的我。这些人类和霍格一样狡猾。 既然敌人已露面，咱们要不要分一半的巢穴守卫去帮忙？不，已经露面的未必是敌人的精锐。之前霍格就喜欢用大部队拖住我的主力，然后只身潜入军中暗杀我。这些人类也有可能这样做。不是吧？这样都没乱吗？难搞啊！算了，不等了。大人您别冲动啊，暗哨现在很危险的。 危险？难道你认为我不如那些冒险者吗？
香了，我的都是我的，这些美味都是我的。不知道东莞仔那边咋样啊？不过和我同组的那2个傻帽肯定是死定了。等朗奇、王二他们回来，我就说我们遇到的鱼人实在太多了，队友死后独木难支，只能回撤。嘿，这样应该可以应付过去。死神牌又如何？还不是被我找到机会改命了。那个鱼人怎么回事？绝不能放他活着离开，至少在地下城翻转前，不能让鱼人知道入口位置。有没有搞错？这样都没死，这鱼人该不会再次吃到团队增益的 buff 了吧？靠北呀！你干什么 ？BOSS 身边的护卫可还没有被引走呢。无所谓，大不了一起杀了。邻居，不用提醒，我看得出来，他很强。靠北，被摆了一道。这些鱼人跟谁学的诱饵和埋伏？我差点被他们给阴死了。不会吧 ？BOSS， 虽然先吃你有点浪费，但没办法，谁让你落单了，而我又需要快速提升等级呢。这个地下城的 BOSS 怎么会出现在我这儿？东莞仔和朗奇他们到底在干什么呀？开什么玩笑！荒唐的8级魔射手竟然会栽在一只低等的鱼人的手上！竟然还可以这样！原来低等级的鱼人击杀高等级的人类冒险者可以升阶。小子，大人，你把发生在你身上的事一字不差的去说给鱼人领军，然后让他分一点鱼人来我这边。我需要新的炮灰，还有我的战利品也催一催。好的，曼哈努斯大人。有没有搞错？这是个7级地下城，为什么会冒出这么多怪物？别藏了，王二，来帮我！这只 BOSS 身边的护卫太多，我攻不进去。邻居，看那个人类冒险者的反应，他好像不是一个人来的。我们要不要别上了他的当？之前霍格刺杀我没成功，就假装还有帮手藏在周围，我只能留些护卫警戒，结果让他跑了。我可不想再碰上这种事。被骗了吧？正如已故的冒险者张志新隐约察觉到了，东湾仔、王二、朗奇确实各有算盘，区别在于东湾仔主职业是狩猎大师，他想要杀这2个不低于自身2级的不同 BOSS 完成进阶。王二的野心更大，他想要得到传说中的奇物升级券。不是吧？他怎么又变大了？有什么问题吗？你怎么看起来表情怪怪的？啊，没，总感觉心里毛毛的，好像有什么事情发生了。王二经常和闽粤2省合作，处理过不少地下城翻转事件，所以知道很多不能向民间公开的情报。这里面有2条情报，一是 bug 级地下城能产出奇物升级券，二是精英级地下城只要出了英雄级 BOSS 就会变成 bug 级地下城。可惜后面进来的人都不擅长水下作战，王二也不擅长，只能眼巴巴看着奇物升级券没了。暗杀者王二，我记得你好像也接 BOSS 相关的委托是吧？你有需求？我打算独立狩猎这个地下城的 BOSS， 想请你压个阵。独立狩猎 BOSS， 这个人该不会也知道奇物升级券的产出机制吧？你有水下作战的能力，
你刚才没跟我们说实话。不，我是旱鸭子。不过我认为在任务时限结束以前，湖里的鱼人不可能不上岸。我们迟早会和他们开战的。就算击杀了 BOSS， 也不能通关啊！难道说杀 BOSS 这件事对你来说有额外的好处？好处嘛，是有一点。我的主职业需要我独立狩猎海陆空3种类型的 BOSS 各一只才能升阶。鱼人种 BOSS 一般不会很强，我不想错过。我考虑一下。可以，没问题。从他刚才的描述看，他的主职业应该是狩猎大师。如果他没说谎，那他应该可以帮我牵制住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和精锐护卫。只要在这个基础上把鱼人都调出来，我应该就可以潜入鱼人的巢穴，杀死那只还未发育完全的英雄级鱼人。你的委托我可以接，但我不喜欢和人签契约，口头约定可以吗？事成之后再根据我出力的多少来计算报酬。没问题。被耍了，张志新、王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这就是你说的杀死人类的冒险者后会进化？为什么他没有？可能是还有别的触发条件，但我们不知道吧。领军，我先带着尸体去找曼哈努斯大人。去吧，等我这边弄清楚进化条件以后，过去找你们。这都多久？东莞仔那边还没完事吧？连个信号也不发，他不会已经死了吧？哦，不管他们了，我们撤。许愿，法术等级3，水中呼吸。啊！湖里没有鱼人，巢穴里也没看到，看来他们确实都被调走了。啊！曼哈努斯大人，这是您要的尸体。可以，但我要的炮灰呢？分开跑，能跑一个是一个。哦，原来杀死人类的冒险者可以让我们进化呀！可惜了，让刚才那个戴帽子的跑了。喂，姚哥，我家小区这边的居民撤离安置工作做完了吗？做完了，我现在就在你们小区复查。怎么了？我和苏玉发现，我家的地下城在过去2个小时里，先后冒出来3只威胁程度不下于高成勇的鱼人 BOSS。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危险源，也在快速变强。完蛋，我放不出魔法了！张志兴，你这个王八蛋！你说你的职业适合躲在暗处放冷箭，我们就没让你站在明处。结果一人来了，一人没了。太好了，你们还活着！你怎么来了？不是说出结果的时候你们会发信号同步结果吗？那也得安全了才能发呀！面对被鱼人精锐追杀，傻子才会发信号弹吸引追兵。啥？姚哥怎么说？他说他和漳州的10级官方冒险者陈华公已经到楼下了，让咱们现在下去。行吧，我先说好，等下你如果没能说服他们，那这次地下城翻转事件你就要听我的。可以。这就是你出的馊主意！现在 BOSS 没推掉，人死的就剩咱们仨了。你守在出口，大家都有可能回家的。你不能全怪我吧？是东莞仔提出的打 BOSS， 我只是在这个基础上优化了细节。而且我能给的方案，你们当时不都认同吗？他们吵起来了耶！为什么你的关注点总是这么奇怪？那个异位面入口，难道不比这2个人的内讧更值得注意？领军大人，有进化过的鱼人带着冒险者的尸体回来了。领军大人，这是曼哈努斯大人要的尸体。你们进化前是哪种鱼人？进化后有什么能力？我进化前是精英鱼人，现在可以释放火焰魔法。我进化前是鱼人队长，现在可以分泌具有不同毒性的毒素。同样是击杀了人类冒险者，
为什么最强的巢穴守卫没有进化？等等，最强？你去找一支鱼人哨兵过来。啊！哈什么哈？让你去你就快去。令军大人，他行吗？可以，去，把那个人类冒险者杀了。原来领军大人想要现场观摩进化的过程啊！他在测试进化的门槛，笨蛋。原来如此，所以进化的先决条件是等级差吗？难怪我和巢穴守卫没能进化，因为我们和这些冒险者的等级差没达到引起海之母布里伯杜普注意的程度。这样的话，把森林里的鱼人都叫过来，我有事要说。遵命。那边的，带着这些人类冒险者的尸体去找曼哈努斯大人。好的，领军大人。可惜那只英雄级鱼人不在这里，不然 bug 级地下城的任务的合并结算，说不定除了能拿到奇物升级券，还能掉落史诗级装备呢。啊！搞什么？我刚完成通关任务，任务就被重置了，没这样玩的吧？还有这个重置后的通关任务，鱼人种英雄级个体的成长速度都这么快吗？这才多久就发育起来了？什么英雄级鱼人？我记得英雄级个体的实力比同等级 BOSS 强2到3个等级，怪不得东莞仔和王二会阴沟里翻船了。他怎么走了？不用管他，正好咱们接下来做的事不方便被别的冒险者看到。把死在地下城冒险者的灵魂和掉落带回来。啥情况呀？更新的通关任务是怎么回事？王二不是说英雄级个体的发育速度很慢，在翻转前他不会成为我们的威胁吗？怪不得他让咱们瞒下地下城有英雄级鱼人的事。之前他说帮湛江处理地下城翻转时，知道些不能公开的情报。你们说王二会不会知道干掉英雄级怪物能额外得到掉落物的消息？还真有这个可能。这么看，他说不定还藏了一些底牌没跟咱们同步，比如有可以帮他完成脱离或通关任务的奇物。对，正好湖里的鱼人现在都跑上岸了， BOSS 又在被东莞仔讨伐，我猜王二一定会趁此机会潜入鱼人巢穴，尝试通关。可惜地下城因为英雄级鱼人超前发育的原因，升级了任务内容，也跟着重置了，他白折腾了。就这个叫曼哈努斯的英雄级鱼人，能当9级生存类地下城的 BOSS， 王二根本就没法单干。他算计来算计去，结果把自己坑了，真是活该。这么看，我觉得张志兴、东莞仔和郎奇的心里多半也藏着事儿。既然任务都重置了，要不咱别回去了，省得跟他们耍心眼。也行。李军都到齐了，好。就在刚刚，海之母布里伯杜普再次眷顾了我们，我们的族群出现了新的首领级鱼人，而他不久前还只是你们中的一员。不同以往的是，这次升级不用那么麻烦了，你们只要在这片森林里找到人类冒险者，杀死他们，就能成为和我们一样的首领级鱼人。我们还找到了通往冒险者世界的入口，那个世界肯定有能让咱们再次进化的目标。不过在此之前，你们得先把这片森林里的人类冒险者解决掉，让自己变强。所以去杀戮吧，去升级吧，去用冒险者的血来取悦我们的神明布里伯杜普吧。等一下，曼哈努斯大人，这片森林还剩7个人类冒险者，其中3个正在快速远离我们，还有1个落单的。如果你们想要狩猎人类冒险者，从而进化，建议先从这个方向的落单冒险者开始。不可思议，这么多冒险者的曼哈努斯大人竟然变得平和了。要是曼哈努斯大人能一直保持现在这样，
那培养出了曼哈努斯大人，还有好多首领级鱼人的我们，说不定真能回到拜戈尔格陛下的鱼人国度。你哭什么？没哭，只是风大迷了眼睛。刚才说的那些，都是苏玉用称号检测过后的结果，所以我们怀疑我家的地下城翻转前，会有更多的鱼人成长为 BOSS。被那些鱼人吃到了规则红利吗？这算是比较冷门的规则了。正人君应该没跟你提起过，在探索地下城的时候，弱者击杀等级远高于自己的强者，会获得特殊奖励。对鱼人来说，这个奖励是进化；对咱们来说，就是属性点、超稀有称号和罕见掉落。那几个变成 BOSS 的鱼人，应该就是杀死冒险者的幸运儿。不过他们的挑战等级不会很高，顶多和地下城等级持平就是了，不用在意。但被困在地下城里的冒险者不是有15人吗？如果让鱼人大量进化，我们岂不是要同时面对15只鱼人 BOSS 的入侵？不至于，他们敢来找澄海的麻烦，说明他们比同级的冒险者要强很多。这些人聚在一起，不是一个小小的7级地下城能将其团灭的。当然，如果你实在不放心，可以用称号测一下我，看那几个新出现的 BOSS 鱼人和我比，谁更具威胁。激活技能，精力提升。好夸张的体魄！基础属性加职业带来的加成，不是最高只有20点吗？为什么我激活称号和职业技能的时候，没有这么大的体魄变化？现在的我和你感知到的3个鱼人 BOSS， 谁更强？你更强，而且要强很多。那没问题了，这次来的冒险者里，还有比我更强的。就算最坏的情况是跑出来15只鱼人 BOSS， 我们也能全部击破。啊，好吧。这次东山之行，没想到会这么一波三折。是啊，本来目标不在，咱们又完不成脱离任务，我都以为要白来一趟了。谁曾想，就被咱们拿到了5个精英冒险者的掉落和灵魂，再加上咱们在上个地下城的斩获，这次应该可以和眼魔做一笔大交易了。怎么了，哈尼？还差一个。只要再吞噬掉1个等级不在我之下的人类冒险者，我就能脱胎换骨。什么？你说这片森林里最强大的鱼人正带着几个实力仅比你差一点的手下向我们靠拢？8成是冲咱们来的。我问了朱球之眼，他们说这片森林里有一只靠吃人就能升级的怪物，应该就是通关任务里提到的吞噬者曼哈努斯。那怎么办？这个 BOSS 咱们肯定打不过。更别说他还带着一大批手下，只能先保命了。这批灵魂不错，我可以给你4个单位的司导之眼和1个单位的督军之眼的召唤额度。等一下，我这次不打算扩充召唤类目。那你要什么？我想请您帮我杀掉您身后这只英雄级鱼人。可以。要不咱们还是向漳州协会报备一下吧。不用，现在主职业进入第2阶段的我，真实战力少说也有12级，区区7级翻转地下城，在有我和散人联合吴龙兜底的前提下，你觉得不保险是有多看不起我们？好吧，我不明白，姚哥和那个叫陈华宫的官方冒险者，为什么就不肯多叫些人来帮忙，多一份保险不好吗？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毕竟别的地方也有地下城翻转，来这边帮忙的多了，去别处的就少了。那也不能。等一下，电话。喂，是我，徐茂。等下的翻转地下城，你参与吗？应该吧，他们说有需要了会叫我。OK。那等这个地下城被搞定后，咱们聚一下。有段时间没看到你了。车。您好，您拨打的电话正忙，请稍后再拨。谁呀？半夜不睡觉给陈海哥打电话，真讨厌！你不也在打吗？哎，我这个妹子什么都好，
就是这恋爱脑。怎么还有一个未接电话？吴护士打来的吗？你可真是个大忙人，都凌晨了，还有人排队找你呢。什么？你来东山了？我听说这边有一个等级7的地下城马上要翻转了，就把我哥拉过来帮忙了。等等，你哥哥也是冒险者？哦，对，我想起来了，咱们被拉进坟场那天你说过，你哥哥是10级冒险者。你哥哥现在在你身边吗？在啊。那能把手机给他吗？我有事，很重要的事跟他说。好。你要和我说什么？我听说东山现在很危险，趁着这边的地下城还没翻转失控，你赶紧带他回云霄。失控？具体怎么回事？你详细说说。如果电话里不方便，你来我这边，咱们当面聊。坚持住，我们得撑到曼哈努斯大人。小心，别被这家伙的视线扫到。他跑了。正常，使者可不是没到10级的英雄级鱼人能碰瓷的。想不通，那个眼球怪物，就算是蜕变后的我，应该也打不过。那些冒险者既然有这么强的帮手，为什么不早点召唤出来？程海哥，这是你妹妹？不，是我朋友。同事。哦，那挺好。刚才在电话里说东山市的地下城要失控了，具体怎么个失控法？最坏的情况是，几个小时后会有15只鱼人 BOSS 来到我们的世界。原来我进化后自然领悟的法术这么强嘛！哎，领军，感觉他的进化路径好像比咱们的要厉害很多哎。其他鱼人呢？曼哈努斯大人，杀者毒送师和火法师带队去追那3个逃走的冒险者了。那不管他们了，你们带上还活着的鱼人跟我走。入口的冒险者召唤了实力远超我之上的眼球怪物，咱们得避一避，先退回湖里。什么？比曼哈努斯大人还强的？那我来断后吧，我可以驱使这些亡灵，拖住那个眼球怪物，给大家争取时间。行吧。这个数量的亡灵，这里竟然还有掌握了死灵转化的部下。发现眼球怪物，杀！这样看，这里说不定有很多只首领级鱼人。哼，那看来只用5个精英级人类冒险者的灵魂，就能买曼哈努斯的命，可真有点不值了。嘿嘿嘿嘿，这片森林里死掉的鱼人都在这儿了。就算你等级比曼哈努斯大人高很多，也会在几百只亡灵围攻下被活活耗死吧？不知道杀死这样强大的存在，海真母会赏我什么？如果我进化为曼哈努斯，不，超越曼哈努斯大人那样的存在。那是什么法术？我的亡灵大军竟然这么轻易就被全灭了！别让狼骑在原来的基础上追加报酬。要追加报酬？委托难度和报酬不匹配，我要追加报酬很合理。当然，你也可以更改委托内容。如果换成保护我们直到该地下城翻转，那5个精英冒险者的灵魂够吗？够。原来如此，你们是通过特殊称号发现东山市的地下城有失控的风险。这个地下城在不久前新增了3只 BOSS， 照这个速度，我担心几个小时后会有更多的 BOSS 出现。是有这个可能，但这没什么大不了的。这还没什么大不了的。你们换个角度想，现在这个地下城，它已经算实质上的生存类型。这些鱼人来到我们的世界，也将获得同样的待遇。到时，为了匹配这个难度，原本的称号限制必定会被解除。如果这样还不能配平，那这个翻转地下城说不定会变成坟场那样。一旦有鱼人完成脱离任务，就会出现更高等级的我方冒险者介入的类型。哥，你怎么又提坟场？总之，你们把心放肚子里，这个地下城不会成为东山的威胁，我保证。
我刚刚躲在树后，才侥幸逃过一命。他放过你了？对，那个眼球怪物用射线全灭了我的亡灵后就离开了，感觉他好像只对曼哈努斯大人感兴趣。曼哈努斯大人呢？他去找美食了。我说怎么有一个冒险者消失了？原来躲在这儿了呀！或许真的是我想太多了。不，是他们的问题。啊！坟场一阶段的实际难度比同级别普通地下城低很多。要是愚人地下城翻转后跟坟场一样，那一阶段对愚人来说简直小菜一碟。到那时，就是东山市的精英冒险者的噩梦。这边，10分钟后，这个小区里的7级愚人地下城将翻转。该地下城的挑战名额是15。考虑到有冒险者滞留在这个地下城，那么翻转后来这的愚人数量应该不超过15个。不是说散人联合的吴龙和漳州的陈华公也来了吗？怎么没看到他们？威尔士的徐茂好像也不在。正常，作为精英冒险者中的大人物，他们可不会干冲锋这种辛苦活。啊，这样吗？哼。还有，一旦有人成功捕捉到愚人，我会通过无人机将这个消息同步给大家。首个被活捉的愚人价值与 BOSS 相当。等这个翻转地下城被彻底解决，我会根据大家狩猎到的愚人来核算绩点，然后协助各位兑换奇物、称号线索或者情报转制道具。结果最后只有5人幸存吗？感谢您的帮助。客气。脱离。怎么是你们？我们3个活到最后，你很意外？不，只是没想到王二会死。王二死了，不应该呀！拥有潜行技能的他，就算被哪只英雄级愚人逮到，应该也可以利用森林地形逃掉才对啊！力量源源不断的涌上来了。倒是你们，明明都逃出来了，为什么还堵在这儿？难道你们打算帮忙消灭攻入咱们世界的愚人？那倒没有，主要是我们回来以后，发现称号竟然还能用，这和王二说的攻方有利原则对不上。我们怀疑王二耍了我们，所以才守在这里，等他出来给我们一个说法。谁能想到他竟然死在了这个愚人地下城？这下好，白等了。只有你们几个幸存吗？对，只有我们。了解了，那跟我来吧。哎呀，我就知道干脏活有风险。等一下，严格来说，我们就是普通游客。听说周建明后人悬赏程海，就想着来凑凑热闹，不小心闯进了程海家，占了他家地下城的挑战名额。不过没和程海本人有过接触。按地下城入口勘探法案第27条，私人地下城因为攻略出了啥纠纷，当地协会不会直接插手吧？和那没关系。根据地下城翻转防卫法第14条，我代表东山市冒险者协会临时征召你们协助我们处理本次的地下城翻转事件，有异议吗？没，我们配合。配合。配合。好，那先同步一下情报吧。这个7级地下城里的怪物构成和 BOSS 大概是怎样的？刚才是10，进去一只愚人以后就变成了9，所以这个数字指的是能前往那边的名额吗？有名额限制的话，那岂不是说明我们可能会遇到和那些人类冒险者相同的困境？那不是问题，只要他们别再召唤出那种眼球怪物，这些人类冒险者就不足为惧。9级地下城，英雄级愚人。不止如此，他也变成了死亡率最高的生存型。这一点我们可以作证。当时我们被英雄级愚人盯上，花了不小的代价才侥幸活了下来。但刺杀者王二就没那么幸运了。刺杀者王二死了，连他都没活下来，那这个地下城的难度……生存类地下城，英雄级愚人吗？有意思。啊！程海家的地下城里有只英雄级愚人，地下城还变成了9级生存型。是的，
我觉得这次的翻转地下城恐怕要失控了。先别慌，生存型地下城翻转后也会是生存型。为了配平难度，你们的称号限制应该会解除。没了限制，主职业升阶过的陈花公和吴龙应该可以打赢那只英雄级鱼人。如果他们失败了的话，那我和安然会出手将其逼退，明白？怎么事情一旦和陈海扯上，就变得离谱起来？那小子是属扫把星的吗？人齐了，曼哈努斯大人。大人，您找我？不过，你怎么变样了？进化了呗。他现在已经是百战哥布林了。哦，原来如此。喂，你在哪儿？环城东路，怎么了？事情有变，东山的翻转地下城现在有英雄级鱼人坐镇。你随便找2只实力过得去的鱼人杀了交差，别去碰那只英雄级鱼人。行吧，还有别的要求吗？没了，注意安全。我懂了，红点是等级和我相差不过2级的人类冒险者，而黑点是等级比我高3级的人类冒险者中的首领。只有2个黑点，有点不够分呢。等等，为什么我这里全是红点，没有黑点？因为你等级比我们高1级吧？那这样的话，咱们要进化就不能用令君大人的增益 buff 了，不然和人类冒险者的等级差就拉不开了。你这么一说，好像是这样哎。曼哈努斯大人，您的地图上有可用来进化的吗？没有，我猜只有把这片区域的人类冒险者杀光，才能吸引来更高等级的人类冒险者。明白了，诸位，你们的任务是清理掉地图上所有的红点、黑点，把更高等级的人类冒险者吸引过来。但地图上的黑点只有2个，怎么分配？最近的黑点由我和精英巢穴守卫亲自处理，另一个等你们解决完附近的人类冒险者以后，根据红点狩猎数量来决定挑战顺序。这分配方式可以，挺公平的，谁都有机会。还有问题吗？没有就自由行动了哈。有，我不擅长正面作战。如果我用暗箭射死了你们的猎物，那怎么算？地图上不是有2个离咱们挺远的红点吗？给你了。啊！那些首领级鱼人识别出来了吗？有2只没识别出来，可能是鱼人中的稀有之一。已经识别出来的鱼人资料已经发到大家的手机上了，包含挑战等级、能力和弱点。除了英雄级鱼人外，还有2只稀有首领，怪不得那个女孩觉得这个地下城会失控。各单位注意，鱼人出来了，一共7只鱼人，非抱团，没有英雄级。注意，有鱼人掌握了前行技能，他有魔法弓，大家小心按键。注意，有鱼人掌握了前行技能，他有魔法弓，大家小心按键。真够吵的，这些鬼东西。也是没办法的事，毕竟是对方的主场。说起来，您觉得谁会进化？进化吗？也就是说，除了那只紫皮的英雄级鱼人，还有一只疑似亡灵法师的首领级鱼人也很超模。我没理解错吧？没理解错。如果遇到他们，我的建议是周旋，等待支援。先别聊了，有鱼人过来。是这只吗？不是。那看来咱们运气不错。倒霉，竟然能召唤眼球怪物的人类冒险者，怎么偏偏是我碰上了？啊！活法师遇到了眼球怪物的召唤者，正好，
去试一下进化后的我和那只眼球怪物谁更强。全体注意，英雄级鱼人现身了，他正在往西门方向移动。这只首领级鱼人不强，别让他跑了。远波射线乱虚术，看边！幽暗地狱的王眼暴君啊，我请求借用您的力量，心灵遥控。就是现在！至高无上的影之国王后啊，请赋予我斩杀眼前之敌的力量。尽情使用吧，我的骑士。干掉了一只首领级鱼人，可以交差了。西门方向的冒险者请注意，有英雄级鱼人正在往这个方向移动。啊！英雄级鱼人，怎么来得这么快？怎么办？打还是跑？哎，他们这次没召唤那只眼球怪物，是觉得没必要吗？还是他们现在不能召唤？找到了，那个负责警戒的绿皮傻大个，看上去要更强一些。就杀他！不，小狐狸是魔法弓，你要吗？不要，长得太丑了。行吧，这些鱼人比我想的弱，我打算主动出击，找落单的杀，能帮我提供一下位置信息吗？可以。这些鱼人的实力好像还不如同等级的哥布林强。这样看，那只英雄级鱼人应该也不会强到哪去，还担心一场。这些鱼人弱得很，我一个人就能搞定，去帮别人吧。好。搞什么？原来你们还能变强吗？希望这些人类冒险者能争点气，不然我这趟可就白来了。都冻成这样了，你就不能换个地方藏吗？看你能跑到哪去！小心，他喷了强化药剂，我的元素护甲不一定能挡住他的细弓波了。小道，老二、老三，好的，大哥。小 C， 慢着老弟。你在得意什么？欧提路克，冰封术。幽暗地狱的王眼暴君啊，我请求借用你的力量，心灵遥控。玩够了吧？把那只眼球怪物叫出来，我要和他打。狼骑，问过了，他没回应。香梨，来帮忙，我知道你还有底牌没交。不，我拒绝。这只英雄级鱼人是奔着你来的，我没义务为你冒险，更何况你的控制法术还对他无效。我撤了，你们加油！你可惜了，看来你们真的无法再召唤他。我还想着杀掉他，说不定有机会2段进化。狼骑，没用了。慢点，慢点。首次捕获的对应几点，等地下城结束后，会根据 BOSS 的强度核算给你。到时你可以来换取想要的东西。我很期待。该咱们登场了。大意了。虽然对10级人类冒险者的强大有一定预期，但强化到9级的基因巢穴守卫，竟然这么轻松就被干掉了。这个高等级的人类冒险者和森林里遇到的那些完全不一样，不能再……
解决一个。吴龙，那是我的祭典。只是一只首领级鱼人，没必要抠得这么细吧？你们就是这片区域最强的人类吧？英雄级鱼人。稳点儿！这只首领级鱼人的毒被安小姐的毒素防护克制，就这么拉扯着打，慢慢磨死他。不会吧？领军死了？那火法师、毒素师和气功师那边是不是也？过来，去把死掉的同胞带回来，我来为他们做亡灵转化。如果有快死的，就用这个救一下。他的目标是安小姐，想办法拦一下。罗素，知道。休想从我这里过！你们这些……天使，我没来晚吧？没，刚刚好。这谁扔的烟雾弹？不对，我感知掉了。正常烟雾弹没有这种效果，这是奇物化的烟雾弹。火法师和领军死了，主人让我喊你回去。别管我，我不奢求进化，等下我随便杀个红点就脱离。亡灵转化。我变成亡灵了。对，主人，我回来了。啊！气功师和毒素师呢？气功师被人类的冒险者捕获了，毒素师他好像受到了打击，现在不想进化，只想尽快脱离这个地下城。这样吗？被那只首领级鱼人逃了。能找到他吗？已经找到了，他刚刚翻墙离开了小区，现在正在向西逃窜。帮我规划追击路线，还有通知就近的冒险者过去拦截。好，很好，那些人类冒险者没有追过来。我现在明白上位、中位、下位种族的不同了。像我们下位种族，得当上首领才有职业，可中位种族里的精英，每个人都有职业。这些人类冒险者，单看一个没多厉害，可数量多了，配合起来就特别难对付。我要赶紧杀一个人，完成任务，逃离这个危险的世界。喂，商里，有一只首领级鱼人冲出了第一封锁圈，现在离你只有100米，我们需要你拦截他，直至增援赶到。可我已经解决了一只首领级鱼人，按照翻转地下城防卫条例第7条，你们不能……我知道，但他现在离你只有20米、10米。他到你背后了，被发现了！该死，怎么竟让我碰上这种事？不管了，反正是下位种对中位种，但身为首领级的我，没理由会输给精英级。让开！你连偷袭都不会吗？刚才为什么要喊出声来？但我那是在帮你解围。这2个黑点移动的速度好快，这样看，我这边应该是来不及了，有点可惜。本来我还想着吃掉他们，升到11级以后再进化的。啊，那是进化之光。等等，英雄级鱼人居然还能进化，这不是6到10级地下城吗？师傅，能再快点吗？已经很快了。什么情况？明明刚才已经没剩几只鱼人了，怎么突然又冒出来2个危险源？苏玉这个表情，前线的形势这么不乐观吗？该死，我都拖了这么久，说好的增援怎么还没来？
大意了，没想到这个人类冒险者的实力和我这么接近，差一点就阴沟翻船了。到此为止了吗？这两个黑点。郑仁君，首领级的祭典怎么算？特事特办，我可以按照濒临失控的地下城的标准来核算。就在曼哈努斯当着陈华宫和吴龙的面完成净化的瞬间，两人的脑海闪过这么一个念头：那个女孩说的地下城会失控，竟然应验了。7级常规地下城进阶到9级生存类地下城，已经是很少见的小概率事件了。在这个基础上，又出现了英雄级个体，并且还能主动进化，这种事简直闻所未闻。我到底是有多倒霉，才会一头撞上这种死局？陈华公，以目前的形势，我觉得就算是镇人君来了，也没法挽回失控的局面了。要不，咱们撤吧。前提是他肯放我们走。郑仁君，他是你们的首领吗？什么情况？鱼人不是不能用人类的语言吗？我能感受到，那个方向有2个很强的人正在往这边赶。他们中有你们刚才提到的郑仁君吗？有的话，能告诉我这位郑仁君现在是传奇吗？无可奉告。看来不是，那就没什么好担心的了。小心，他要动真格的。终止召唤！终于出现了黑点。不过保险起见，还是先完成脱离任务，先去解决一个红点吧。你不是去追那只毒素鱼人了吗？怎么又回来了？那只首领级 BOSS 被郑仁君和他找来的帮手干掉了。倒是你们为什么都聚在这里？小区里的鱼人解决了？大部分解决了，除了吴龙和陈华宫负责的英雄级鱼人，现在只剩下陈海家里的鱼人没解决。但他们待在楼里不肯出来，在室内作战的话，我们的人数优势就没了。亡灵能快速穿过墙。这些人类冒险者怎么聚到一起了？麻烦了，人类聚到一起，人数多了，自己反而兵力不足了。谁干的？我家现在还有几只鱼人？还有5个，其中1个特别弱小。好，跟我走一趟吧。我需要你站在明面上帮我分担火力。够了，我玩腻了。你个乌龙，机会我可是给你创造了，你给我好好把握！一剑贯穿，我杀神枪。还有你！还没看够吗？厉害！你是怎么发现我的？与生俱来的天赋，我能闻到等级和我相当和在我之上的强者的味道。那边的也别藏着了，我是不会露出破绽给你们的。说起来，你们还真是冷酷无情呢。就这么看着我对你们优秀的后辈下杀手，如果我不叫你们出来，你们是不是还会继续看下去？彼此彼此吧。你的部下不也被歼灭的七七八八了吗？郑仁君，这家伙的实力和你跟我说的差的也太多了吧？我也不知道他会进化。放心，该算的祭典都有，我不会让你吃亏的。那就好。什么？郑仁君让我们撤出小区？对，这次翻转的地下城彻底失控了。他说等下打起来顾不上你们。
但是愚人亡灵法师和他的仆从不是还没解决吗？就这么放着不管？没有放着不管，苏玉刚刚联系我了，他说楼里的愚人由陈海哥处理。陈海来了，你现在给他打电话，让他别犯傻。那只愚人亡灵法师和他解决的愚人暗杀者不是一个级别的，他这样的传说苗子没必要在这上面冒险，哪怕这个翻转地下城和他有关也不行。别回头，继续往前。又被瞬杀了，开什么玩笑？这可是7级精英种亡灵，没办法了。你们去给我干掉那个绿大个儿。好。他这样的传说苗子没必要在这上面冒险，哪怕这个翻转地下城和他有关也不行。小哥，不行啊，陈海哥关机了，电话打不通。啊，关机了？啊？需要帮忙吗？多重火球术，不灵，就是现在！和暗杀者有着相同技能的人类，怪不得那2个巢穴守卫会被瞬杀，这样就解释得通了。上一让，走廊的愚人就交给你了。多重火球术！那只愚人亡灵法师怎么没露面？算了，用过去式找吧，正好也打算测试一下这个能力。你们去给我干掉那个绿皮大个儿！好。三阳台跑了。姚哥，我这边抓到了被用来探路的普通愚人。这个先放一放。你现在在哪儿？我当然在我家。你家现在很危险。你是说愚人亡灵法师和他的亡灵仆从吗？那些亡灵已经被我处理掉，但那个愚人亡灵法师我没逮到，被他翻阳台跑了。什么？你提醒下小区里的冒险者，注意别被他抓。陈海，好久不见。徐茂，你怎么也来了？我来的晚，小区里的首领级愚人就赶上一只，听说你这边还有一只，就过来碰碰运气。那你算白来了，大鱼已经跑了，他手下的亡灵也被我和我的哥布林随从清干净了。何不？那把武器，这些等等再聊，咱们得撤了。撤？不去帮吴龙和陈华攻吗？已经帮不上忙了。你和苏璇是对的，这个翻转地下城确实失控了。虽然回音受到的伤害不会同步给本体，但回音被毁是会消耗体力的，而且打到现在，我这边的牌基本都展示一轮了。安然，如果你的暗杀拳杀不了这怪物，那咱们今天都要交代在这儿了。再来一次，显现回音。啊！这个人类的职业好讨厌，他召唤自己的复制品，难道就不需要代价吗？终于让我等到了。这都没死，看来他其他属性免疫很强啊。郑仁君，这个 BOSS 太难杀了，我要求按15级翻转地下城 BOSS 的标准核算绩点。可以。好，那你接着磨，出机会了我再出手。或许是郑安君和安然的职业技能给到了曼哈努斯足够的压力，也可能是他们表现出来的态度刺激到了曼哈努斯。靠着职业的加成就能击败我，简直是痴心妄想。这让曼哈努斯做出了草率的决定。我要选择职业。筛
选出有远程攻击手段的职业。少啰嗦，我选2。那我们先走了哈。注意安全，有事给我打电话。喂，萍姐，那只鱼人亡灵师被陈海哥打跑了，我把他的逃跑路线发你，他现在落单了，应该比较好对付。镇人君竟然亲自下场了，看来这个翻转地下城应该会很快结束。虽然中间出了不少插曲，但好在是活下来了。啊！可算找到我的猎物了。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我的人生走入了死胡同。等很久了吧？啊，没有很久，李伯。这是我之前跟你提到的周畅，传说级冒险者周建明的孙女。这是云霄市的新兴冒险者商礼，她是咱们省唯一受到影之国王后青睐的冒险者，以后大有可为。你们认识一下。你好。你好。哦，是从那次李博介绍周畅给我认识的时候开始的。那又是什么时候，我的冒险者生涯正式步入坟墓了呢？早生贵子！好像是从我变成周家女婿，官方给我分配超出能力上限的攻略任务，而我的妻子却袖手旁观的时候。还没好吗？他快撑不住了！岿然不动。完了！五环法术，怪物定身术。到火了！毁灭！重击！喂，上面到底怎么想的？攻略组的主力竟然反成拖后腿的了，这是要害死咱们吗？觉得配对有问题，你可以向上级申诉。商礼又没做错什么，这样点他不好。去就去。抱歉，这次是我拖累你们了。不用道歉，毕竟我也没想到，你竟然没继承到周建明的史诗级遗物。我估计官方也没想到。你们都认为我继承了？不然为什么是我们3个来攻略这个难度高于平均线的8级地下城？至少在官方看来，入赘周家，同时又是漳州新兴冒险者的你，继承周建明遗物是板上钉钉的事。如果你还想继续走下去，回去和你妻子好好聊聊吧，不然总被分配超难度的任务也不是个事儿。姐夫，你还没有搞清现状吗？你只是入赘到我周家，但并不意味着我们一定要把全部的资源压在你这个外人的身上。再说，你又没有成为传说冒险者的潜力，不如就走黄伯伯的路子，当个云霄市入口管理人算了。我觉得可以，你留在云霄正好可以照顾周德，而且也不用照顾。如果那个时候我没有入赘周家，我的冒险者生涯会不会就是另外一种样子呢？要是能重来一次，我把他转化为亡灵吗？办不到，我只能转化同种族的鱼人。看到了，他们就在前面。这些人类来得好快！快有什么用？脱离任务已经完成了。脱离。喂？什么？商礼死了？对，并且那个亡灵法师已经……糟了，那只英雄级鱼人又进化了。不是，这怪物还能再次进阶吗？这就是实力吗？我现在有点理解，实力远不如我的你们，为什么有了职业的加持以后，可以给我造成这么大的麻烦了？不过也就到此为止了。鱼人流，不动弹！移形换位，欠你条命。这种时候就不要说什么欠不欠的了。哼，原来你的复制品还可以和别人交换位置啊！是啊，很方便嘛。那如果我同时攻击你和你的复制品，你该怎么躲呢？万万齐下！
好快，感觉好像躲不掉了。别傻抓着了，那个紧接不了。让你的人联系黄泉，这怪物的实力就能摸到传说级的边了。咱们不是他的对手。无意义的挣扎。喂，那个大小的气弹可不是开玩笑的。去！记住了。疏散市民吧。正根和他找来的帮手败了，那个鱼人 BOSS 身上一点伤都没有。在黄玄大佬赶过来以前，无论对方打算做什么，我们都无法阻止了。你真的很厉害，但我还是要给你一个忠告：不要对平民动手，不然无论付出多大的代价，我们都会报复回来。被同伴抛下的你，哪来的底气说这种话？报复？呵呵，等我吃了你，我会变得更强。要报复，你们尽管来就是。好的，我知道了。程海，能请你担任东山市临时负责人，帮助疏散市民吗？我拒绝，这个你可以自己来了。不一样，我和陈化工在这个翻转地下城上犯了致命错误，现在的我没有资格当这个临时负责人，而且总得有人站出来拖住 BOSS， 为大家争取时间吧。你赶紧逃命去吧，我尽量多为你们争取点时间。地下城失控，大家都有责任，你没必要把命搭上。不，我是官方冒险者，我不能犯了错以后还当逃兵。程海，以后就麻烦你帮我照顾好小林他们了，东山市就靠你们了。这组织没白假，我申请让我去挑战那个英雄级鱼人。别冲动，我知道有个能帮你越级挑战的隐藏职业，我也知道你在坟场和高成勇那里得到了强力的装备和奇物，但那可是连郑仁君和安冉都束手无策的半只脚踏入传奇的怪物，现在的你不可能是他的对手。你先听我说完，我这个称号可以自动检索附近最强的鱼人种，使我获得与对方相同的力、敏、感。就算你们的基础数值完全相同，你和他仍有着无法弥补的战力差。这不是……但如果再加上这件能提供战斗意志和经验的史诗奇物——传奇亡灵库罗德的头盔，以及那边的史诗装备——黑骑士之剑，2件史诗级。哎呀，安教练，你这次可真是看走眼了。还有我的职业——死亡行者，我靠他先后和2位传奇级 BOSS 交过手，就算是19级的上位传奇，我也有自信在他的手下撑过3分钟。很抱歉对你们隐瞒至今，但现在我想作为东山市民、东山市冒险者、东山市官方冒险者协会的一员，尽我的一份力，请不要拒绝我。你都这么说了，我还怎么拒绝？那就说定了，等下我当主坦，你从旁牵制。徐梦，你呢？来不来？我就算了。等我吃了你，就去抓那个跑了的人类，到时候我就能和你们的传奇一战。如果我能侥幸击败你们的传奇，除非太阳打西边出来。死到临头了还嘴硬，我看你是不想死痛快了。喂，杂鱼兄，我来打2番战了。我都已经大发慈悲放你一马了，为什么你还要不识好歹的回来送死啊？既然你不珍惜捡回来的这条命，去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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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糟糕，死！请换位。武器坏了，你那边有备用的重型武器没？有。竟然还在垂死挣扎！你们在聊什么？聊得这么起劲，也带我一个嘛！程海，他不是才6级吗？他来干什么？这个人类很强。有点意外啊！那个叫程海的冒险者，很有可能挽回局势的。这种可以白蹭基点的好事，你为什么要拒绝？彼此彼此吧，你不也没去吗？
攻略团的攻城魔女。我不是说了，随便找2只鱼人杀了交差就可以撤了吗？怎么还没走？算了，不重要了，赶紧跟我走。这个翻转地下城失控了，东山市已经不安全了。凭借气功师带来的高级感知，曼哈努斯敏锐地察觉到，这位不速之客的实力和自己非常接近。这个人类很强，但诡异的是，天赋却告诉曼哈努斯，吃掉眼前之人并不能升级。显然，他和自己一样，也是族群中的特殊个体。人类，你现在多少级？我6级啊，怎么了？把我当傻子吗？就算你也有王者资质，也不可能6级就和我实力相当。想知道原因吗？那是因为……够了！我不管你是装腔作势，还是打心理战，接下来我会全力击溃你。求之不得。弱，直接猛，那我也……又是这招！位置互换，郑哥你做的，你还好意思问？要不是郑哥出手，你现在已经死了。那个能召唤分身的家伙真是太麻烦了，得优先处理他。郑哥，你就信我一次，如果没把握和那个鱼人一战，我是不会来的。你确定？他的黎明坎可都在20以上，就算你之前通关的都是高位地下城，也都拿到了 A 或者 S 评级。不确定。行，那你主攻，我辅助。不是，他上下嘴皮子一动你就信了啊？他才6级啊！先杀一个！光顾着说话把他给漏了。移形换位！郑哥小心，他的目标是你。该死的家伙，给我死！来不及放出回音再置换了，得手了！不是说好了要全力击溃我吗？对我的同伴出手是什么意思？还有2件史诗级装备。不止如此，他的主职业也很特殊，而且他能靠着称号的效果，让自己的基础属性跟那只 BOSS 一样。我觉得加上你，就算杀不掉那只英雄级鱼人，也足够拖到黄选和五虎救场了。这次还要使用移形换位？混蛋！同样的招数都用2次了，你们以为这次我还会中招吗？竟然没有换位！用过2次的战术，当然不会继续用了。赢了！还早呢，这只英雄级鱼人的体应该在20以上，刚才那一下还不够致命。不过还真是惊人呢，明明是第1次合作，程海却能在不用我提示的情况下，完美适配我的战术。我记得他好像是写小说的，现在的小说家都是怪物吗？可恶，这小子得手后就退了，完全不给我出招的机会。体也在20以上，有点难搞啊。亏了，这2人搭配起来比没用技能的我强太多了。奇怪，这个鱼人 BOSS 难道打算撤了，还是说留着后招呢？本来想着不用技能杀掉那2个14级的晋升15级，然后再挑战这里的传奇，现在看这已经不现实了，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本来打算把这招留给你们的传奇的，但现在看来是没这个机会了。郑哥，快跑！这鱼人的速度又提升了，这次我不一定能拦住他。至少在走之前，让我提升到15级吧。很好，他的一条胳膊废了，接下来应该很难再。陈海，趁现在！收到。以为这样就能限制住我的行动？别太想当然了！闹剧就到此为止，去死吧，彪哥！这种速度的攻击都破不了他的防。神眷者吧。这次的援兵
是召唤师吗？让我看看你藏在哪儿。找到了，他旁边的绿皮傻大个应该也是他的召唤物。两个都没什么实力，可以先不管。等等，你还有胆子回来？给我死！还能打吗？有点难。这是回解药剂，你和郑哥省着点喝。在增援赶到以前，咱们只能靠他撑时间了。我明白了，不杀掉你，我就不能对其他人出手。是这个意思吧？可以这么理解。现在才发觉，晚了。好奇怪的兵器，竟然能突然变化刺向我眼睛，得多加防范。还好他没和长莲对战过，不然刚才就只能硬接他的气功波了。但这么高强度对攻下去，他迟早会适应的。得换个打法了。用这个吧。啊，别喝太多，你一小口就能结痂了。这么阔气吗？3A 级教练就配备了回血药水，我还以为至少要馆主级才有。是程海借给咱们用的。我估计他自己都没意识到，在6级这个阶段，找到这种级别的装备奇物有多难。我警告你，别打他的主意啊！不管这个翻转地下城最终结果如何，程海都会成为我民省官方冒险者协会全力培养的超新星。我不会这么不识趣的。我能在民省淘到一个徐茂，已经是大功一件了，没必要为了不适合我的东西和你们交恶。不过说真的，都到这份上了，针对热武器的禁令，你还要遵守吗？我靠，这回血药水的味道怎么这么怪呀？里面加了芥末吗？用追逐战来拖延时间，天真！怎么不逃了？该死，怎么在这个节骨眼上崴脚？既然你逃不动了，那就去死吧！不得不说，你真的很顽强。像你这样能和我周旋这么久的对手，或许以后我再也不会遇到了。天才圣光了，先救人！来不及了。我会记住你的，人类。这个叫超限的技能虽然很强，但太耗体力了。还好这个人类的等级不高，不然本大爷说不定真会败在你们手上。你还没赢呢，笑什么？一个手下败将，不会以为简单处理了下伤口就能和我再战了吧？别太异想天开！这是什么武器？竟然能破我铜皮铁骨的防御！安然，好了没？好了，那我这边就不用顾忌了。呀！为什么2把枪会同时卡壳？开什么玩笑啊！故障，原来如此。看来你们的神并不会关注你们呢，人类。天界的使者，您还要等到什么时候？你怎么瞄准的？我刚才差点被你杀了。不会的，我有分寸。感激不尽，武神。不是，他这都没死。
城，圣系会焚尽一切非传奇单位。你明明还不是传奇。那当然是因为海之母在注视我呀！哈哈哈哈！本来想着有限度的使用这武器，尽量控制地下城的失控的影响，但遇到这种打不死的怪物，蝼蚁们起势啊！再加把劲，你们差一点儿就能打过本大爷了。如果你不小心败在你所认为的蝼蚁手上，对你来说一定不亚于最终极的羞辱吧？就凭你痴心妄想！太傲慢了，连续的车轮战早就让你打不动了。现在的你没办法硬接下我的拳头，自己享有墓志铭吧。该享墓志铭的是你。再来一次超限！呼吸平稳了。不，奇怪，澄海的冒险者面板怎么弹出来了？他都没醒。为什么不用试炼徽章？库罗德，你如果用了英勇之骑士试炼徽章，应该可以躲过那只鱼人的绝招吧？等等，你不是库罗德，按理来说，他应该不知道怪物鱼人到底是谁，这是哪儿？放轻松，我确实不是库罗德，我是活化的传奇亡灵库罗德头盔所产生的自我，而这里则是我的新增效果征兵场的训练场地。活化？什么时候的事？就在刚刚，你们和那只鱼人的战斗引来了2位神明的关注，其中一位神明因为3次干涉地下城进程，引起了另一位神明的不满，我因此被活化。继续刚才的话题，为什么不用试炼徽章规避伤害？是你的话，应该能想到这个解法。我想赌一把，当时想着用奇迹生还者硬扛，再用假死骗那个鱼人，找机会偷袭，尝试一击毙命。但没想到那个元气弹的伤害这么猛，差一点就被杀了。为什么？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你要冒这么大的风险来赌？你和他的等级差这么多，能拖这么久，已经算超额完成任务了。就算中途退场，也没人会怪你。可能因为这个地下城之所以失控，其源头在我吧。如果我当初选择上交入口，而非自己攻略，说不定就不会演变成现在这样。万一你上交后，官方也没打通这个地下城呢？而且你成为冒险者后，不是也帮助过很多人吗？2件事，一码归一码。对了，我要怎么做才能离开这里？外面的战斗还需要我？已经不需要了。我不是说了吗？观战的神明开始下场了，这场闹剧很快就会结束。你醒了？不，真是孱弱的身体。打开冒险者面板。称号还可以，有几个能用的。别冲动，人类。我只是借用你同伴的身体，给不守规矩的玩家一点教训。你别做多余的事，最多10分钟，这个地下城就会结束。可是你一声招呼都不打，就占用了澄海的身体，你这样要我怎么相信你对我们没有恶意？也是，站在你们的角度，确实可以。这样好了。搞什么？怎么又卡壳了？死吧！死的人是你！暗杀拳！安然，被你们耍了这么多次，就算是傻子，也知道该怎么应对了。谁？澄海，你怎么又来了？换班，这只鱼人交给我。又来，阴魂不散的东西，你们真不会觉得？这个绿皮傻大个是什么时候摸到我身后的？我竟然完全没注意。
这都没能杀掉他，好可惜啊！无妨，至少废了他的声带。他现在无法召唤冒险者面板，已经是砧板上的鱼，只能被咱们狂揍了。一会儿你别插手了，我要和这条鱼玩玩。等它快死了，你再过来补刀。不，声带受损，无法召唤冒险者面板的曼哈努斯开始意识到，放弃上线，选择其战力，其实是一件很欠考虑的决策。前所未有的懊悔涌上曼哈努斯的心头，要是能重来，他不会再戏耍这群人类冒险者。同样感到后悔的还有布里伯杜姆，连续违反 DM 协议的代价让他不得不孤注一掷，提醒曼哈努斯还有一线生机。感谢你，母神。这都帮你几次了，你的神难道是你们的保姆吗？那个方向，我想抢姚文忠手里的回血药剂。冒险者面板，如果真让他治好嗓子脱离了，那么戏耍的我，岂不是要成为诸神口中的笑料？开什么玩笑！这人怎么昏迷了？谁干的？算了，纠结这个没意义，正好省了我一点时间。等我把嗓子治好，就去找你算账。这一次，我不会再给你机会了。侮辱母神的盔甲小子！怎么回事？我怎么突然就……难得下来玩一次，结果那点雅兴全被你们给搅和了。哼，不止，我给我使徒准备的无限药水瓶也因为你们损坏。杂鱼，你说你该怎么赔偿我？赔偿可以，但这条鱼人必须死。我无所谓，别把我和你这种保姆混为一谈。我的使徒如果不能成长到可以正面战胜传奇的程度，那他就不配做我的使徒。哥布，你来的再迟一点，这鱼人就死了。哥布。对了，黑骑士之剑的效果，你应该还没吃满吧？那用它补刀。哥布，我要死了吗？我不甘心，我还能战斗。母神啊，如果您还在注视我，我祈求您再给我一次。这是什么星塔？为什么萨满大人的传承之书里没收录？你激活了哥布林的隐藏进化路径，跨级击杀敌对英雄种的基因个体，只要后续觉醒天赋和真名，就能成为货真价实的英雄种。真的吗？先别急着高兴。既然您已出手中断了这个翻转地下城，能不能先把陈海先生的身体还回去？他可是我钦定的继任者。如果有什么闪失，我和看好他的人会很心疼的。我刚办完事，你就急着催我走，这就是你们人类的待客之道。就我个人而言，还是很欢迎您本尊亲至，接受我们的感谢。但是上身陈海先生的身体就不太合适了。哥，这样上马，那可是碾压了准传奇鱼人的未知存在啊！如果你不想小妹以后再也不理你，就别啰嗦。免了吧，嘴上说着感谢，实际却在天上埋伏了传奇战士，随时准备报喜发难。哥布，还好，这位未知存在还算通情达理，总算是松走了。陈海哥，我的陈海哥！别哭了，我还没死呢。陈海哥，你醒了！我睡了多久？20分钟吧。我们在去东山市医院的路上，等你检查完身体，黄雪应该会对你进行简单的安全评估。安全评估？
我不知道你是真不知情还是在装傻。地下城已经解决了，终结掉的人就是你。在你睡过的这20分钟里，有未知存在征用了你的身体，然后干脆利落地杀死了那只13级的英雄种鱼人。你想一下，有传奇甚至传奇之上的存在可以借用你的身体当跳板出现在我们的世界，官方会当这一切都没发生过吗？所以官方会怎么对我？程海哥，不知道。啊？不过不管怎么说，你都是东山市的英雄，不会有人敢为难你的。目前最坏的情况应该是你以后很难进入协会的决策层，毕竟没人敢拍板保证你身后的未知存在是否对我们抱有善意。不过我们散人联合就没这个顾虑，我们并不会因为这个原因就排斥你进入散人联合的高层，反而有未知存在做后盾的你更值得我们拉拢了。如果你在协会待得不开心了，可以考虑下我们，散人联合的大门永远为你敞开。啊！搞半天，原来你们想挖我啊！我不否认，毕竟6级就展露出超新星潜质的你，可以说是刮到了一半的大奖彩票。就算会得罪皇选，我也想把你拉到我们散人联合。死囚之船，程海先生，什么意思？程海先生，程海先生。抱歉，刚才在想事情，怎么了？您的武器和隐身衣被您的哥布林随从带走了，我们在现场只找到了这件损坏的药剂瓶。了解，剑和隐身衣，我之后找他要。那我这边没有要聊的了。关于药水瓶的补偿方案，协会会在3个工作日内整理出来。好。这个人有点厉害，刚才的谈话，连我哪天成为冒险者和死亡主宰何时关注我都被他问出来了。他的副职业技能，该不会是强制对话，或者必须说真话吧？评估结果出来了，程海一切正常。那个用程海身体神降的未知神明呢？5号有问吗？问了，但程海知道的也有限，目前只确认了对方称号“死亡主宰”。听起来似乎是亡灵系的神明。他是什么时候接触的程海？在之前伪装成新人，通关了女妖之森地下城的时候，程海取悦了死亡主宰，并获得了一次对亡灵不死的恩赐。也就是这个恩赐，让程海完成了坟场首通。安教练，我们来看你了。嗨，安教练，医生有说这次要静养多久吗？大概2周吧。那看来对漳州专家级地下城的第3次摸底，你应该是赶不上了吧？可不是嘛。要不你找郑仁君多要点补偿呢？毕竟这次翻转地下城，你差点就被他坑了。不用你说我也会的。对了，程海那小子怎么没和我们一个病房？安教练，他的情况特殊，现在外面有很多势力想要接触他，已经被协会保护起来了。啊！婉婉，不是吧？你如果担心自己的利益受损，那我可以通过散人联合的渠道帮你发声施压。毕竟啊，给协会上眼药这种事，大家都乐意搭把手。搞这么大，如果让姚哥知道了就……让我知道什么？姚哥，看来你已经想起来了。这样好了，好，有缘再见了。谁也是卷宗学者的人类冒险者。放心，我一点都不记恨这件事。毕竟打晕我的不是你，是你背后的未知神明。姚哥，但我怎么感觉你好像很在意这件事啊？好了，不跟你开玩笑了，你的安全评估过了，可以回家了。啊？现在吗？不需要再观察几天？怎么想留这儿白吃白喝吗？国内登记在册的神眷者就超过10个，他们背后的神明大多是守规矩的。说白了，只要你背后的神明没有展现出明显的反社会、反人类倾向，那协会这边就不会限制你的人身自由。反社会、反人类倾向？哎，你怎么又变样了？奇怪，我为什么要说又？算了，你和我简单说一下，
那位大人追问我身体的事吧？哥不。懂了，所以他是用我的身体打赢了那只鱼人，然后让你补了刀，你才进化成这个姿态的。不止如此，我还激活了隐藏进化路径，是连萨满大人的传承之书都没能收录的。那不错，正好你这个新形态蛮帅的，以后就叫你豪杰吧。对了，我的隐身衣和黑骑士之剑是不是在你那儿？在的。没别的事了，黑骑士之剑你拿好，等以后击杀强敌没提升了再还我。哥不。之前还担心他可能会跟不上我的脚步，现在看来这个担心有点多余啊。我的天，传说级！这效果也太 bug 了吧！征兵场我知道，这个突然冒出来的临时托管，该不会是降神吧？不行，我得问问。你找我？对，我有事想问你。讲。临时托管的效果是什么？还有征兵场的带解锁功能，怎么解锁？临时托管，你不是已经体验过了吗？什么？还真是降神？这也太犯规了吧！至于完整的征兵场的解锁方法，干什么？打败我，你就能解锁了。服了。一个是传奇亡灵库罗德的战斗意识和经验的巨献，一个是比他还强的英勇之骑士。我才6级啊，你拿头和他俩打？哼！澄海老弟来了。那个女冒险者不是地下城翻转的时候来帮助协助防守的吗？她怎么也在？哎，过来坐。就是她吗？看起来不太像啊。是啊。没想到这位国家级超新星的气场竟然这么普通。王老哥，一阵子没见，你瘦了不少啊。有吗？澄海先生，恭喜你成为名声唯二的国家超级新星。按照这个步调发展，你未来将会成为一省负责人呐。正戏来了吗？曹先生您言重了，我就是运气好。你就别谦虚了，到了我们这个位置，哪个不晓得好运难求？更何况，你能成为国家级超新星，可不只有运气好这一种因素啊！我这人不喜欢弯弯绕绕，所以就开门见山了。您说，处理过一次翻转地下城的你，应该能意识到，一个优秀的入口负责人对于当地的生产和安全有多大保证了吧？负责人人选确实很重要。黄选会在明年卸任明省负责人一职，去挑战时隔多年重现人间的18级地下城。恐惧之墓，所以你应该能理解我们现在有多焦虑吧？恐惧之墓，18级地下城恐惧之墓。我知道这个地下城 ，BOSS 不是被传说级冒险者周建明带队击杀了吗？没那么容易，那可是连核弹都炸不死的怪物。周建明和黄雪他们当年豁出性命，也只是把他封印在了这个世界的某处，这才是真相。你所知道的。只是官方为了避免引起民众恐慌，特意修饰过的版本。但我还有一点不太理解，现在地下城就算出现，攻略价值也会下滑很多吧？这样一个地下城，为什么他会宁可舍弃民省负责人的身份，也要再挑战一遍？还是说这个恐惧之墓其实很特别？并不特别，就是个难度超标的18级亡灵系地下城而已。黄选在意它，主要还是因为天门山一战。他的很多战友死在了那里，再加上阿瑟瑞拉克的种族特性和弱点都已经被探明，现在不需要封印，可以直接击杀他们。这种情况下，你觉得黄选会眼睁睁地看着仇人被别人手刃吗？肯定不能。但我现在才6级，黄选卸任后谁当民省负责人的事，我好像帮不上忙吧？怎么帮不了？以你目前表现出来的潜力和成长速度，只要搭配合适的攻略团队，再加上我们的大力支持，1年时间足够你冲击负责人候补的位置。代价呢？你们付出的资源，就算是传说级冒险者也会感兴趣吗？如果只是为了在高等级地下城翻转时照顾一下你们的产业和家人，我想，这点小忙，应该换谁来都没理由拒绝吧。所以，你们到底想要我做什么？
陈海先生，你误会了。我们投资你，不需要你付出任何代价。我们只是单纯不想让某个人成为明省负责人。某个人？在你横空出世之前，明省只有一个国家级超新星。如无意外的话，他将是黄选的接班人。但这个人性格过于恶劣，在他的崛起之路上，许多冒险者和普通人都成了他变强的食粮。据我们推测，他成为明省负责人后，必然会把手伸向我们，和他未来会向我们索取资源相比，我们为你投入的这些其实不算什么。那请容我拒绝。啊！虽然我确实很想接受你们的投资，但如果因此惹到实力强横、性格恶劣的前辈，那不管怎么算都是亏的。抱歉。有没有一种可能，你已经惹到了？什么意思？明省原本只有一个国家级超新星，所以超新星扶持计划的资源它可以独享。但你出现以后，被他视为私产的资源，现在就要让出一份，你觉得他会怎么看你？小问题，一个靠撞大运获得神灵青睐的6级小废物，等我回国就找理由把他弄残。就是他嘛，大火鸟唐德，穿得这么招摇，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来济州岛开演唱会的潮流巨星呢。你小声点，听说这个人脾气性格不太好。你如果不想攻略地下城的时候被他失手打伤，就别说这种话。这俩韩国人嘀嘀咕咕的，以为我听不懂他们在说什么吗？要不是我急着升到传说，回去接黄选的班儿，肯定要教训一下这俩韩国佬。你好，你们也好啊，韩国的兄弟。这位是全仇，我叫卜子明，我们是韩国的国家级超新星。幸会幸会，我叫唐哲，圈内人喜欢叫我大火鸟，你们叫我大鸟就行。话说，咱们什么时候开始攻略济州岛的高难度专家级地下城？你想打听唐德？对，我听说他有点难相处。散人联合跟你说的，这你就别问了。不过你的消息源确实没骗你，不，应该说他比传言更难相处。我这个称号其实就和他有关。老实说，如果我后来没加入健身馆，现在可能已经死在某个地下城，或者被他和他的狗腿赶出明省了。不用太担心，你和唐德不是一个等级区间，现在还不属于竞争关系。只要你后面能控制好升级速度，他应该不会太为难你。但愿吧。说起来，你今年的地下城通关指标还没做吧？我过几天要去漳州挑战10级地下城山丘上的巨人。咱俩认识这么久了，还没合作过，要不要组个队一起？好啊。啊？你想在近期把你今年的地下城攻略指标全清掉？我感觉我的力、名、体，靠锻炼已经很难有明显的提升了。打算找2个合适的地下城，锻炼下实战能力。合适的地下城，很难找吗？那要不条件放宽一些？倒也不用。襄城区有一个难度中等的10级地下城，我跟那边的负责人打声招呼，把你加进去。真的吗？谢谢郑哥。嗨，这有什么好谢的？啊，对了，你那个药水瓶的补偿方案下来了，你空了记得去找姚文仲，顺便把你之前赚到的祭点一并兑换成奇物。好。你的无限红药瓶属于极珍稀的补给性器物，整个漳州没有第2件。我们目前能给出的补偿是：1. 同等稀有度的保命器物；2. 1张奇物升级券。你看选哪个？我能看一下保命奇物的效果吗？可以。好霸道的效果，没有脱战的限制，说明可以在打不过又逃不掉的地下城 BOSS 面前强制脱离。如果不是只能用1次，我感觉它的价值要远高于稀奇古怪的回血药水。我个人建议你选1，因为奇物升级券只有高魅力才能发挥它的最大效果。高魅力？怎么说？你可以理解为，高魅力冒险者在使用奇物升级券时，会更容易得到自己急需的奇物和装备。至于这一现象背后的原理，学界目前还在猜想论证阶段。等等，我今天用奇物升级券换到稀奇古怪的回血药水时，不仅是面板提示我的，而且那时魅力值才11，这算高吗？难不成那时候死亡主宰之类的什么东西就盯上我了？是他拉了我一把，
从鬼门关前救回了我吗？但是为了什么呢？陈海，不好意思，走神了。我选一。好，那我们接下来核算祭典兑换奇物。结果适合我的奇物就只有这2件，这跟手杖找东西时有一半的几率指错方向。不过有了它，以后碰到寻找类任务，总归能派上用场，也算是挺好用的辅助奇物。还有这枚戒指，虽然用一次要冷却3天，但这上面的范围性伤害法术，刚好可以弥补我没有群伤技能的短板，完美。现在的我已经没有死角了。必要再考虑一段时间。对，正好这段时间，我要去把协会的地下城通关指标做完，预计需要1个月时间，到时候我会升到8级。您和您的朋友也不用担心时间上会来不及。1个月嘛，那唐德应该也从济州岛回来了。行吧，1个月后我等你电话。没道理啊！我完全按照坟场的攻略法来的。为什么我假死后，坟场的 BOSS 还会攻击我啊？你这次怎么一个活口都没留？如果连续3次无人生还，坟场就要触发 GM 协议，重新评估挑战等级了。这次特殊，挑战者里没有1个初心冒险者。啊！等等，不会是上次靠假死从你手上溜掉的那个新人，把他的通关经验分享出去，导致那些人类冒险者觉得这就是坟场的通关秘籍了吧？不是说好的下午3点集合吗？你们怎么来的这么早？这次攻略行动一共几人？就咱们这些，你们是最后到的。啊，你怎么也在？我当初协助你们处理东山市翻转地下城，为的就是拿到山丘上的巨人地下城的攻略资格。原来如此啊！既然人已经到齐了，那出发吧。那头暴龙怎么死了？可惜了，我原本还打算驯服它，来当我的坐骑来着。打开任务面板。等等，恐龙？这不是和巨人相关的地下城吗？这恐龙是打哪儿冒出来的？地下城里原本就有恐龙的吗？不止恐龙，有些地下城里还有人类和人类的国度。这样吗？哦，对了，我看通关任务需要我们击杀独眼巨人，来维护当地的生态平衡，所以这个地下城里的恐龙是巨人的捕食对象吗？倒也没那么绝对。根据情报组的资料，这里等级最高的是一只雷克斯暴龙，它偶尔也会捕食巨人。这已经是过去式了。那头暴龙死了。死了？应该是最近几天有独眼巨人碰巧晋升为首领级个体了，然后联合同伴围杀了那头雷克斯暴龙。现在的问题是，成年的独眼巨人一般有22点力量和20点体质，首领级的独眼巨人只会更高。如果对方的体质达到了23点，那我们恐怕很难破他的防。你的意思是，这个地下城不久前诞生了个首领级独眼巨人？不然无法解释那头雷克斯暴龙的死。我记得独眼巨人的进化路径不多，其中最常见的是冠军独眼巨人。冠军独眼巨人的体质大概多少？23，加上巨人族普遍皮糙肉厚，冠军独眼巨人更是这个亚种里的佼佼者。我觉得就算解禁弱武器，咱们也未必能给对方造成多大伤害。那只能先送1个人回去，跟入口负责人说，山丘上的巨人地下城难度上调，急需针对性奇物和帮手了。咱们之中我实力最差，送信的工作交给我吧。好，我知道这附近哪有恐龙，我带你去做脱离任务。我带了无人机，寻找首领级独眼巨人的工作可以交给我。和可靠的队友一起攻略地下城，感觉如何？怎么说呢？我感觉
或许会成为我通关的最轻松的地下城了吧。这头三角龙的力量有22点，正面强攻的话风险太大，我个人建议围杀放血，由一个人正面牵制，其余人从旁找机会。牵制的工作可以交给我的哥布林随从，没问题吧？可不。还没找到那只首领级独眼巨人吗？你要是觉得无聊，可以去成华宫那边帮姚文仲狩猎恐龙。啊，算了，我对没脑子的野兽不感兴趣。我明明用的低噪音无人机，怎么会被发现呢？独眼巨人的感知，不是说很低的吗？确认了，这群巨人的首领就是冠军独眼巨人。来了！很出色嘛，那个叫陈海的超新星。再出色他也出不了头。远的不说，就周家那个上门女婿，他当年不出色吗？最后还不是被唐德针对到心灰意冷，给周家姐弟当保姆去了。散开！你的有限次天界召唤魔导书已经不能再召唤我了。之后如果还想找我帮忙，记得准备有价值的卷宗或古物。好的。谁去看看他断气了没？没的话叫姚文忠过来做最后一击。他已经死了，我这边刚刚收到脱离任务已完成的提醒。已经确定了 BOSS 就是冠军独眼巨人。你出去以后，记得让入口负责人做针对性的人员补充。明白。喂，唐哥，是我。你还记得给我打电话呀？我还以为你忘了有限次天界召唤魔导书是谁给你的了。我没忘，唐哥。说吧，连正人君都处理不了的英雄级鱼人，那小子是怎么打赢的？我听说他好像是某位神明的神眷。是，不过他在东山市翻转地下城的表现，其实有取巧的成分。好。他在初心冒险者阶段获得的称号是我与超级鱼人五五开，这使得他在立敏感上能和英雄级鱼人打平。再加上他还有一件能给他带来实战经验的头盔，和从高成勇那儿缴回来的镰刀。五五开，那不是初心冒险者和下位种族单挑陷入苦战后才会获得的称号吗？这小子哪来的狗屎运？开局崩成这样，都能混到国家级超新星。喂，他在说什么？好像涉及到中国的另一位国家级超新星，他说话方言味太重，我听不懂。所以，你认为他就是一个中看不中用的样子货？称他为样子货可能有点过了，但抛开神明眷属这一层身份，他不如陈华部。那看来我的竞争对手还是正人君。这样，那个叫陈海的小子不用关注了，给我盯紧点正人君。好的。总算糊弄过去了。陈哥，白天的时候明明时间很充裕，咱们为什么不顺便也把脱离任务做了？只杀掉一只三角龙，还不至于引起巨人的警惕。如果大量猎杀的话，这片区域的独眼巨人会因为领地被入侵而陷入疯狂。咱们人手不足，现在还没到和他们起冲突的时候。哦，原来如此。哎，你别听他瞎说，其实是因为杀的恐龙越多，通关时所需要杀的巨人就越多。他和杨公藏不想增加通关难度，所以你们就只能选常驻脱离任务。哎，不是，你别拆我台啊！哼，就许你扯谎骗新人，还不准我跟人家说实话？臭女人！不过这么看的话，这个地下城的轮换脱离任务其实很坑啊。一般来讲，在杀死一只恐龙和记录一种恐龙的习性之间，只要实力够，没人会选择更耗时间的后者。但殊不知，这样反而导致了通关难度的上升。看来我要学习的东西还很多呀。
陈哥，麻烦你去叫醒其他人。好，豪杰，掩护我。哥不。按照巨石飞来的轨迹回推，应该是那个方向。找到了。看来我的回应在你眼里根本不值一提啊，连躲都懒得躲吗？那些巨人是怎么找到我们的？应该是篝火。不过陈海说他只感知到10只独眼巨人，就算攻过来，目前占据有利高低的我们也能打退他们，就是咱们很难下去做脱离任务了。这样吗？那听起来倒不是很严重。你们可以用我的无人机去记录恐龙的习性。你怎么看？部落的老哥布林说，独眼巨人非常讨厌外人进入他们的领地，一旦发现就会致时驱逐。所以刚才那一下是他们发出的警告，如果对方不听劝告，那他们就会发狂，不把入侵者捣成肉酱，绝不罢休。陈海，你们先去休息吧，接下来我们守夜。报告，他们还没走。山丘上的人类不肯滚，我准许你们砸烂他们的营地，把他们的血肉捣烂了下锅。怎么感觉最近 level 11到 level 15的地下城难度都这么高啊？这要是处理不当，岂不是会出现大规模地下城翻转事件？官方那边有对策吗？这个，你还是别问了，官方的计划不好透露。没什么不能说的。其实官方早就做准备了，前年提出的超新星计划就是对策。难怪官方突然花这么大精力在各地招募精英冒险者，原来是想利用他们来对抗这些失控的地下城怪物。哎呀，憋死了，憋死了！哦，痛快。什么声音？巨人爬上来了！灵力提升，想偷袭，门都没有！搞定。完蛋了！杨工厂，你们怎么让独眼巨人打上来了？我没想到巨人会这么聪明，竟然会绕一大圈从背后爬上来偷袭。跑不掉了，得想办法把他们赶下去。欧提路克冰封术，冰封术撑不了太久，你们还有什么办法？除了硬碰硬，还能怎么办？直接上！人数、力量都不占优，我们的胜率很低，而且对面还有一只冠军独眼巨人，我们加起来也不是他的对手，到底该怎么办？等等，我记得你会经常控制类法术，能用在巨人身上吗？我们可以试试用困惑术干扰他们的行动，但是这样根本没用，巨人对这种法术有免疫效果。你别管，我自有办法。契约召唤，构装生命体。尊敬的工程魔女，构装体9号，很高兴为您服务。隐身斗篷给你用吧。那你呢？我有头盔就够了。走吧，去会会他们的首领。他们要冲过来了，怎么办？亚人种独眼巨人限定法术瘟疫药剂已调配完毕，请验收。辛苦了。我的荣幸。准备法术。迷惘之灵，请聆听我的召唤。快往后退！接下来，看我的！金城，快对独眼巨人施法！好，4环法术，困惑术。没用，看来这次只能靠咱们俩了。先说好，实在拼不过的话，打歪，最好打在其他巨人的身上。困惑术竟然变成了指使术，巨人
强制执行了我的指令。我明白了，在人类区域，独眼巨人的法术抵抗性会大幅度降低。没错，而且我的药剂还能让你的指挥术感染其他巨人。阳光草、橙花宫，趁现在能杀多少杀多少。收到。不。从记录恐龙习性到击杀冠军独眼巨人，这任务难度差的也太多了吧？打眼睛，好！你打我干什么？我不知道，诅咒，我只是想帮忙。人类对我们施加了自相残杀的诅咒。够了！你们赢了，人类！我承认这一片是你们的领地。带上手上的同胞，我们离开。可是这是命令。这就结束了？我都准备要拼死抵抗了。独眼巨人的生育周期很长，所以都很惜命。他这是为了避免死战损失才退让的。我要回去睡回笼觉了。嗨，好姐妹，你的法术瘟疫药剂卖不卖？等一下，陈海不见了。啊，陈海，人呢？陈海，人类，我们不是已经认输了吗？为什么还来？真要闹到不死不休的地步吗？人类，我也不想这样。但今天你我只能活一个，你要怪就怪那个逼着我们决斗的混蛋神明吧。就在这儿打，我都行，第一套你挑。找到了！等等，陈海要单挑冠军独眼巨人，在哪儿？他在独眼巨人的决斗场里。这应该是队伍的无人机，本来不想暴露战斗细节的。看来不行了，人类。你说你是被神明逼着来和我决斗的，那你们能进入我们的领地，也是因为他吗？具体我也不清楚，不过10年前我们那边就已经开始出现入口了。要是不按规定完成任务，像你一样的怪物们就会冲出来反杀我们。原来如此，那就没办法了。是啊，不可调和的矛盾。只能你死我活了。考虑到我和巨人的身形差距，他的攻击路线应该只有4种，分别是向下爬、低空扫、凌空踩以及直接抓。无论哪一种，拥有未来视野的我都能在第一时间预判、避并反击。只要抓住机会弄下他的毒瘾，管他是不是，他妈耗死他！是财。接下来人类，快结束了！原来还有第5种变化吗？好嘞！刚才那一下是错觉吗？手感竟然和我打暴龙时相差无几，他区区一个人类。老大小心！这样也不行吗？你还真是强的可怕，一点死角都找不到。彼此彼此，你也比我想象的更难对付。麻烦了，解决不了他的阵脚，近战就只能被动挨打。中远距离武器、魔法弓又很难对他造成威胁。现在称号也爆了，接下来可不好打了。再想想，我还有哪些底牌？远距离武器，只能先躲了。好快！不用看了，差距太大了，陈海必输。那个决斗场离咱们有多远？你想救人？不可能！冠军独眼巨人有多强，你也看到了。就算我们都加起来，也不是他的对手。此路不通，区区下位种族，谁给你的胆子敢拦着我？大意了，这个冠军独眼巨人除了力量和体质，敏捷竟然也有接近20的水平，不好！这个小人很耐打呀，这样都没死啊！放开我！
小心点，他好像还能攻击。怕什么？上次那头暴龙挨了老大2棒子后，都任人宰割了。这个小人类还能翻起什么老话呀？那就让你见识一下。老大，布林被杀了！那个人类还没死，你也感受一下吧。不。豪杰，你先回去吧。狡猾的人类！我发誓，我一定要毁了你的家乡，杀光你的族人。前提是你能活下来。就算正好激活，战力恒定在自身巅峰值，我也赢不了。这是最后的底牌了。对记录了女妖之声的8银河使用奇物升级券。只要撑过绝望之音的3分钟，就有机会。使用英勇之骑士试炼徽章，接下来就好好享受吧。哎，不许跑！竟然完好无损，可恶！有一阵子没见了，别急，要不咱先聊聊呗。门还在，说明那个混蛋应该只是暂时躲在里面了。哼，我就守在这儿。不信你不出来。一场试炼10分钟，在这里花个3分钟就够了，应该差不多了。好，撑过去了。现在出去反杀了。变，我只是想出去啊！还是白挨了一刀，唱片机最好有用，不然也太不划算了。嗯，真的死了？不是，全死了？这玩意儿也太邪乎了吧！要不还是尽量别用了。通关任务完成了？这怎么可能啊？那些独眼巨人全死了。冷静！今天看到的事你知我知，绝对不能告诉第3个人，否则惹恼了陈海背后的神明，我们都不得好死。眼下虽然通关了，但徽章和唱片机的效果也爆了，神秘出现，加上高等级奇物，势必招来后患。等出了地下城，我得抓紧提升自己的等级和实力了，不然别说是保住这2样东西，连自保都危险。我记得这东西能看到亡魂，是这样用的吧？去，来真的！我看的时候，陈海不是要输了吗？喂，他到底是怎么翻盘的呀？嘘，我劝你想好了再回答。这涉及陈海隐私，我不方便说。你要想知道，可以去决斗场根据他的战斗痕迹反推。那算了，我就好奇问问。既然大家都通关了，那就不等后援了，早点做脱离任务回去。怪不得叫幽魂画框，把亡魂变成画面主角，作为艺术品，它确实有够特别，但是完全想不到有什么用啊！哼，这个力量灵药竟然能突破自身极限值，厉害啊！这个戒指看起来是某种控制法术，正好我需要，戴上戴上。至于这根能提问的笔，最近这些事都太奇怪了，趁这个机会好好问一问。使用斯芬克斯的芦荟笔。怎么回事？这就是智慧和知识的象征，斯芬克斯。求知者呀，请说出你的问题。我想知道神明为什么不惜代价也要更改我的脱离任务？因为你杀了神明仅有的英雄级信，他要你死。英雄级？鱼人？
所以他是愚人的神明。快点儿，第二个问题。死亡主宰之前提醒我，要小心特修斯之船是什么。你的头盔用多了会被内置人格替换记忆。我去！怕什么？只要不用就没事儿。我没怕，这是条件反射。还剩最后一个问题。我想知道死亡主宰为什么关注我。我想知道死亡主宰为什么关注我。因为他是你的署名。不是吧？等等，你还没说完呢。他是我的什么？更新？看来最后一个问题太超纲了，还算有收获。知道了神明针对我的原因和头盔的副作用，还是尽快离开吧。不是说有冠军独眼巨人要支援吗？这怎么显示已经通关了？可能我走后，里面又有了什么突发状况。有人出来了。姚哥，咱们不是说好了，等后援到了再一起做通关任务吗？计划赶不上变化，营地被独眼巨人发现了。怎么没见其他人出来？别告诉我，就你活下来了？他们还在做脱离任务啊！我最先完事儿，所以先回来了。山丘上的巨人，地下城里有恐龙，负责通关的官方冒险者，还有额外的普龙蛋采集任务，晚一些出来也正常。还有问题吗？没有，我先回去了。你先回去休息吧，有事我再打电话叫你。这次真是九死一生，还好我赌了。死亡主宰当时就在关注山丘上的巨人地下城，且他不会让我就这么死在冠军独眼巨人的手上。虽然徐茂说他会帮助守密，但我最好还是不要抱太多期望。事关巴美德的骑士，那个叫唐德的，说不定都会回过来抢。所以摆在我面前的路只有一条，那就是赶紧出国，速通死亡行者的8项势力。但下个地下城里，波利伯杜普如果又把脱离任务的难度改到我完成不了怎么办？死亡主宰也不太可能一直看着我这边吧。如果能从斯芬克斯那儿问到第3个问题的答案就好了，这样我至少知道我在死亡主宰心中大概处于一个什么样的位置，不像现在这样，只能向正在夺舍我的人求助。我不是来打架的，你已经知道了使用我的代价，不从我这夺回你的记忆和部分人格，那来干什么？果然，我已经有一部分内在被替换。按他刚才说的，似乎只要打赢了他，我就能夺回自己被替换掉的部分。我来问几个问题，问完就走。咱们在上一个地下城的遭遇你也看到了，你应该不想我就这样被坑死在某个地下城，然后陪着我一起腐烂生锈。你想问什么？你觉得我和布里伯杜普的恩怨有没有大到让他在之后的地下城继续做手脚，不把我坑死不罢休？如果有，你觉得下次遇到类似的情况，死亡主宰还会帮我吗？这破头盔坑我啊！海之母找死亡主宰求情，叫他饶了英雄级愚人的事儿不和我说。死亡主宰拒绝海之母后嘲讽他是愚人的保姆，然后两神彻底结仇的事也不跟我说。我要没用斯芬克斯的芦荟笔问一嘴，到现在还得被蒙在鼓里，然后下一个地下城继续被海之母针对。这样看，斯芬克斯的芦荟笔说不定和唱片机一样，是死亡主宰给我用来抹平信息差的。下个地下城海之母如果还针对我，他应该不会坐视不管。不过，英勇骑士的试炼徽章和刻录了绝望之音的唱片机，在下个地下城可能不会很好用。海之母毕竟是神灵，不可能想不出针对他们的招。考虑到我手上没有奇物升级券，我得先做最坏的打算，囤积能撑到地下城翻转的物资。去国外的机票出票了。
啊，你要出国旅游啊？对啊，最晚可能要下个季度才回来。啊，是唐哲的小弟威胁你了吧？没有，没那回事儿。不用解释，我懂。王选大佬明年卸任，宁省负责人的位置，姓唐的志在必得。在这个节骨眼上冒出来的国家级超新星，难免会被他视为眼中钉。你不想得罪他，我理解，但不至于躲出国吧？这和他没关系。不想说就算了，你是假我批了，年底记得回来，把没做完的通关指标清了。你又没有这个地下城的开采许可，脱离任务做完了，为什么不回去？因为咱们在这个地下城多待几天，陈海就有更充足的时间来决定要不要把关注他的神的倾向上报。要不是亲眼所见，我还真想不到从来都见死不救的你，竟然会为别人着想。如果有的选，我也不想要见死不救这个称号。中国人，嗨，你真的是陈海？我到了，你在哪儿？我在2号出口等您。老王是用了变声器吗？怎么听起来不像中年人？好年轻啊！你好，陈海先生，我是您的导游刚果老王，您叫我阿达泽就可以了。哎，等等，你是刚果老王？不对啊，这差太多了，你还没成年吧？在网上跟您联系的是我的父亲，但他没有导游证，请不要换掉我，我很专业的。我有好几个兄弟姐妹，需要赚钱补贴家用，拜托了，陈海先生，救救孩子。好吧，但有言在先，只要我发现你不合适，我一定会换人。谢谢陈先生。谢就免了，我现在要买一套激流滑艇用的装备，我想明天就挑战刚果河，你来安排，可以吧？没问题。陈海先生是来自别国的冒险者吗？不，只是普普通通的极限运动爱好者。陈海先生不擅长说谎呢。极限运动爱好者不可能不知道刚果河的激流是无法被人征服的，那是只有成为了冒险者的大人物才会尝试挑战的难度，但他们都失败了。不过赞助商还是把刚果河激流滑艇作为一个常驻挑战，只要能在10期以前征服它，就能成为签约冒险者，得到新星培养。除了您以外，明天还有2位冒险者要挑战它。就是他们吗？那小子也要挑战刚果河激流滑艇？别管他，按咱们的节奏来。加油，陈先生，你一定可以的。借你们吉言。啊，好笨拙的动作，这人是新手啊。大概率是获得了稀有职业或称号，觉得可以凭借他们完成常驻挑战，然后一跃成为人上人的笨蛋。先别下水，我可不想在最高时速45公里的急流段摊上这么个移动路障。延后10分钟。大致弄明白这项运动的要领了。考虑到我的基础数值，加上主副职业带来的加成，这已经是人类所能达到的极限。刚果河激流滑艇挑战的激流部分，应该不至于给我造成多大困扰。可以下水了。刚果河的激流竟然如此狂暴！要不是我有20的感知，这一路上遇到的支流、浅流和大大小小的漩涡，怪不得刚果河激流滑艇这些年令无数人折戟。光是激流段，一次微小的失误就有可能艇翻人亡。换别人来，我想不出他要怎么样做，才能避开所有的漩涡。急流段最危险的就是漩涡，盯紧点，不然你如果失手拐入大漩涡，可没办法靠蛮力挣脱。知道了，拿下！虽然急流段的危险远超我的预计，但还是有惊无险的通过了。就算这体力消耗的有点多，如果回血钥匙还在就好了。瀑布，这么快就要进入落差段了吗？糟了，我还没准备好！啊！陈海先生好像平安通过第1个瀑布了。爸爸，你觉得陈海先生能成功吗？我当然希望我这位同胞能挑战成功了。
但我还是觉得他早一点知难而退比较好。毕竟他和那2个赞助的冒险者不一样，没有专业的救援队，一旦出事可就……白痴，别往那边滑！什么？肯恩挑战失败，放软蹄吧。基本弄明白了，落插段的危险主要集中在落水的角度。保险起见，我再把体拉到极限值，这样就算遇到几10米高的瀑布，也能驾驭。Yes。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我知道你想我死，但不至于这么急吧？地下城的出口呢？我那么大的地下城出口呢？虽然对这一次地下城的难度早有预料，但出口都不给我留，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袁小浩到地下城反转，结果海之木根本不给机会。就算这次活下来，以后的地下城也都是玩命了。不是，这个地下城的脱离任务是找到沙漠里的一艘船，这任务正常情况下谁完得成啊？亏得海之木能找到这样一个让绝望唱片机毫无用武之地的地下城。他有这本事，为什么不顺便限制一下我没用完的斯芬克斯芦荟笔呢？他不知道手账的事能理解，可我还有一次问斯芬克斯的机会啊！难道上回地下城他没看到最后？算了，不纠结了。既然这事儿他可能不知道，那这次就用寻物手账来找幽灵船吧。虽然它的准确度只有50%。黑珍珠号在哪个方向？那边吗？再来一次，黑珍珠号在哪个方向？连续8次都指向同一个方向，果然地下城的漏洞没那么好钻啊！卡布，我在周边埋了一瓶水，你用这个帮我把它找出来。啊，卡布，卡布。也就是说，错误的指向也会找到具体的东西。不用找了，你可以回去了。那根手杖留下。说起来，死亡主宰上我身那次曾吹响过梦魇笛。既然死亡主宰已经走完流程了，那我现在应该可以直接用它来代步了。试试。嗨。还记得我吗？感觉他好像……那混蛋不会又跟我？就是这里，但周围什么也没有啊！那艘幽灵船该不会埋在地下吧？如果真是这样，那工作量可就大了。提示。触发死亡行者专属技能死亡预兆。快躲开！咱们的脚下有东西啊！等等，寻物手杖直的，该不会手杖有一半的概率指向正确，所以只要多次使用，就一定能筛出正确的答案。但是对错的概率都是一半，我怎么分辨指向的对错呢？对，我找霍格也试一下。结果找同一样东西，不同的人来，也只会得到同一种结果吗？这地下城还真是不给人漏洞钻呢。考虑到这个地下城大概率是海之母为我准备的，他想要我死，他可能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动手脚。那干涉寻物手杖，让他把我带到位于这片沙漠食物链顶端的掠食者嘴边，好像也不是不可能。如果这个假设成立，那连续干涉寻物手杖使其无法指向正确方向的可能也必然存在，还不小。这就是与神明为敌的下场吗？还真是如履薄冰呢。不过考虑到他把向导送到我面前的操作，他应该确实不知道我在上一个地下城得到了什么。指使术，这些够吗？他说可以，那就按照咱们约定的，
你吃饱了，要带我们去找埋葬在这片沙漠里的幽灵船？什么东西？发光的金鱼？沙漠里怎么会有鱼啊？他说那是远古的幽灵，看到幽灵就说明我们快到了。远古的幽灵，所以这片沙漠曾经是海洋。那就是幽灵船黑珍珠号吗？他让咱们小心，那艘船里有一位非常强大的幽灵，他打不过。多谢告知。我的脱离任务已经完成了，随时可以离开。等会儿如果没谈拢，你赶紧走，别管我。好的。海洋与天空诸神已经示威到这个地步了吗？竟然找你们这样的菜鸟来收集诅咒金币！诅咒金币？你不知道诅咒的事？搞半天你是得罪了某位海洋女神，被流放到这里的倒霉蛋呢！哼，亏你能找到这儿来！就现在，走！保重，萨满大人！那你没用了！干部！没事，你还在。传奇头盔。切！试炼之门。那小子不会躲进门里了吧？那个死小鬼，竟然敢耍伟大的巴博萨船长！10分钟，是要我在10分钟内打败这个叫莱拉的家伙吗？还是存活10分钟？好快！巴博萨的储金匣在哪个地方？等等，这个活化盔甲的等级不会比本船长还要高吧？这么离谱的试炼之门，谁完得成啊？就在这里面吗？靠，又错了。不过这猴子好像是巴博萨的宠物，他应该知道储金匣放在哪吧？小猴子，能不能告诉我你家船长的储金匣放在哪儿啊？我可以拿这个跟你换。不同意，那没办法了。指使术，带我去找巴博萨的储金匣。很好，就剩最后1分钟了，只要再坚持一会儿。哇！搞半天，这个试炼之门是这么一回事啊！本船长不会再被你骗到了。等等，我的储金匣！哦，这就是巴博萨的储金匣吗？脱离和延续任务都做完了，我这边可以随时离开。正好巴博萨还没回来，要不……你们船长的宝物平时都放在哪儿啊？指使术的法术效果已经结束了吗？你别以为我只有指使术这一种对付你的法子。不想被我关到幽魂画框，成为独眼巨人的口粮，就给我乖乖听话。你个吃里扒外的，这死小鬼给了你什么好处？你帮他做事？被他反应过来了吗？你猜？等一下，有话好好说。脱离啊！别让我再遇到你，混账！通关山丘上的巨人，地下城时事情太多，没来得及看。结果在那个地下城，我的力量、敏捷和感知都上升了一点。我记得之前在潮汐鱼人的狩猎季节，地下城里也出现过类似的情况，所以其实基础数值
是可以在攻略地下城时得到提升的，只是触发条件还不明确。感觉回东山后可以请教一下正主。虽然得到了2件史诗级奇物，但他们一个是用来寻找阿兹特克金币的，一个是储金匣装满以后开启下一阶段的地下城。对现在的我来说都没什么用。布拉柴维尔的方向有阿兹特克金币。程海先生，您为什么不早点打电话叫我们开车去接您呢？您一个人在野外生存20多天。因为我在附近发现了一个地下城入口，当时光想着攻略那个地下城。这样吗？不，5枚是最低价。好吧，5枚就5枚。老板，我能看一下你手里的金币吗？老板，我能看一下你手里的金币吗？可以。真的假的？结果搞半天，阿兹特克金币就是黑市金币。这是黑市金币，越高等级的冒险者就越认它。你要吗？我可以算你便宜一点。不用了，谢谢。如果收集的对象是黑市金币，感觉装满储金匣应该没多难，毕竟它已经多到能当冒险者的主流货币了。这样看，永恒指针在我这里反而没多大用处，之后可以考虑用奇物置换券换成别的史诗级奇物。嘿，这应该是咱们的第2次见面吧？肯，费舍尔，程海，阿达泽。那天之后，你怎么不继续挑战冈部和急流了？他们不知道我其实挑战成功了吗？那还是不要说实话了。嘿嘿，因为我发现这个项目对现在的我来说有点过难了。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咱们换个地方聊。我个人不喜欢绕弯子，所以就开门见山了。请说。我们郑重邀请你加入我们的团队。啊，等等，你们又不知道我的职业和等级，为什么邀请？这会不会太儿戏了？这是我们深思熟虑后的决定。你挑战冈部和急流的时候就是个纯外行，我们都看出来了，在没有专业救援团队的情况下，挑战冈部和急流最后无伤存活，这背后对应的实力和运气，我们是能管中窥豹的。所以你觉得像你这样的人才，我们会什么也不做，眼睁睁的错过吗？原来如此，感谢你们的认可。但我是官方冒险者，每年的地下城攻略指标和翻转地下城借调会占用我的绝大部分时间，恐怕……官方冒险者吗？那就没办法了。够格，但随着当地的下巴人推出了针对有钱人的向导服务以后，登顶的人就越来越多了。这就导致我们为了凑难度，不得不额外追加疾风伞降的部分。这样吗？那还真是辛苦。喂，1月之期已到，你考虑的怎么样？我想了想，还是不掺和皇选大佬的接班人选拔了。你可以不参加。但你觉得韩国会放过同为超新星的潜在竞争对手吗？大不了在结果出来以前，我先在省外待一段时间呗。我都这样了，他总不能赶尽杀绝吧？程海，该出发了。
好的，我马上来。程海先生，你为什么要临时更改行程，跟着我们挑战珠峰伞将？这不是你们说的吗？只要钱到位，我这样没有多少攀登经验的新人也可以登顶。但那和疾风伞将是两回事。你的副职业又不是极限运动员，如果只是来玩票的，登顶珠峰就够了，不是吗？所以你的进阶职业是极限战士、自然征服者还是液压？进阶条件是与严酷的自然搏斗，在死亡边缘上挣扎，最终极尽升华的主职业。我知道的就这3种，所以是哪个？你误会了。不想说算了。不过你真的不再考虑一下吗？我和肯的团队其实……喂，你们3个都说了不要掉队，不要掉队。这里的冰缝不全是敞开的，踩中被雪覆盖的冰缝掉下去，谁也救不了你们。不想永远留在山上，就给我遵守登山纪律。Sorry。是个适合跳伞的好天气。之前有人成功过吗？珠峰伞将，其实很少有人挑战这个项目。我知道的上一个挑战者是一个叫瓦列罗的冒险者，他成功了。费舍尔，该出发了。好，先走一步。你要跳吗？还是跟我下山？我要跳。怎么样，你的主职业进阶了吗？没。这吗？那看来难度还是不够。要不你试试科尔特斯海冲浪，或者阿尔卑斯山翼装飞行。为什么在你口中实力还不如陈华宫的程海，竟然能单枪匹马杀死冠军独眼巨人？我需要一个解释。本来想着靠信息差帮程海减轻一点在唐考那边的敌意，没想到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了。如果我说我也没想到他能成长得这么快，唐高会信吗？从轮廓上看，这应该是一个雨林地形的 LV9级地下城。上面为啥要派人过来？往常发现地下城入口，不都是咱们自己看着处理吗？还不是因为你们的负责人在不久前的愚人地下城翻转事件中违规使用热武器，东山市的守方评级上升，与之对应的，以后出现在东山的地下城入口必定变得更难完成。上面就是因为这个，才派我们来调查这个地下城，评估其难度提升幅度。我们这边可以评估地下城难度的同事被借调去外地帮忙了，要过几天才回来。我觉得让他用称号先测一下更保险。没必要，我们走。等等，这个地下城不对吧？丛林狒狒的挑战等级只有 LV2，怎么会成为 LV9级地下城的任务主体？我刚回东山，你们就叫我过来，连休息的时间都不给我。牛马也没这样用的。如果可以，我们也不想这样。主要是上面派过来的难度评估小队已经进去好几天了。正常情况下，他们在初步收集了守方情报后，会先送一个人出来。结果现在一个回来的都没有，你觉得他们出事了？对。好吧，我来看看究竟是怎么回事。东山冒出来了个很棘手的地下城。是的。苏玉用危险预警发现，这个地下城里有几十只危险个体，都很致命，但没有特别出挑的。我们怀疑入口的对面有一群中尉甚至上尉中，只是他们暂时还没诞生出首领级个体。听起来有点像冠军独眼巨人出现前的山丘上的巨人地下城。抱歉，我可能不能当你们的厦门形象岛了，我这边来任务了。理解，你忙你的先。入口在哪？在楼上，我带你去。他是来帮忙的。有田 LV 10级复魂者。程海 LV8级死亡行者，
程海的主副职业为他带来了超高的感知加成，可以提前发现地下城内的危险。柳平的死者交谈术可以与亡者沟通。通过守方的尸体，你们应该能问出难度评估小队的近况。因为东山市的守方评级现在上升到什么程度还不明确，所以你们的任务就只有确认难度评估小队是否生还。如果生还，就协助他们完成脱离任务这2件；如果势不可为，可以放弃任务。程海，你先进。好。雨林地形吗？这对守方来说确实很有利。找出离我最近的，能够威胁到我的个体。那边吗？先打个招呼。郑哥不是说这个地下城的怪物都很强吗？怎么被我一剑秒了？还是说这个地下城的怪物都是攻强守弱的类型？你来的正好，我刚才好像射杀了一只守方怪物，一起去看看。可以，这么快，他的感知到底有多高？用冲锋枪的狒狒，那我明白风险评估小队为什么一去不归了。坐起来，回答我的问题。好的。比我们早几天进入这个地下城的冒险者，现在还活着吗？死了，就在他们踏入我们家园的当天。死了？是的，死了。别瞎问，我的死者交谈术只能提5个问题。哦，不好意思。这拥主场优势的同时，又被夜视鱼和枪械武装到牙齿，这些狒狒已经不是咱们这个等级的冒险者能处理的了。难度评估小队被1天团灭也算正常。这些装备你们是从哪搞来的？是3个月前来到这片丛林的冒险者们给我们的，作为协助他们猎杀丛林霸主的酬劳。他们有没有说过上帝或见鬼这样的话？有。是国外的冒险者。最后一个问题，那些冒险者活着走出这片丛林了吗？没有，他们和丛林霸主两败俱伤后，我们用他们给我们的武器把他们杀光了。我要回去了，一起吗？你不试一试通关吗？风险太大了。如果这些狒狒有着不止1个夜视鱼，那我们极有可能步入难度评估小队的后尘。有道理，那我也回去。不是海之母，你有病吧？多大的仇啊！你这么没完没了的针对。虽然缴获了夜视仪以后，我找狒狒的难度会下降很多，但有夜视仪的狒狒也能看到披着隐身衣的我。4舍5入下来，我还是亏的，毕竟火力上的劣势实在是太大了。除非我能把他们变成瞎子。等等，我好像有办法。来了。狒狒的智力应该没高到能分辨这种陷阱，只要让他们知道这里有大量食物。接下来就是绝望唱片机的表演环节了。19、20，不错，这一轮下来就能完成2/3的脱离任务。虽然已经不是第1次用了，但不得不说，这奇物实在是太邪门了。被守方缴获的枪械，原来会变成装备吗？如果是这样的话，哥布，帮我把这些狒狒的装备归拢到一起，保证完成任务。Yes， 他在高兴什么？不知道。这玩意放到市面上卖，绝对会被人抢破头。嘿嘿，虽然只有稀有评级，但它的实际交易价值不可能低于史诗。
蠕虫召唤术，帮我处理掉这些狒狒的尸体。那边的动物口粮就是你的报酬。动物口粮这个饵肯定不能继续用了。那些狒狒就算再笨，也该意识到这是陷阱。但还能有什么可以作为诱饵的？这个不错，挺好吃的。有了。领袖，被叫过去搬运食物的同胞中埋伏了，一个回来的都没有。那群蠢货，为什么就意识不到天上不会掉果子下来呢？领袖，族群里有同胞在抱怨，说咱们不该杀那4个冒险者，这会引来强大的敌人。不杀他们，难道要任由他们杀我们吗？叫上族群中敢战的勇士，跟我去会会入侵者。是。领袖，那只猴子是诱饵，入侵者在他背后的灌木丛里，绕个圈子，从背后搞掉他。好的。我还要蹲到什么时候啊？哎，怎么还没动静？按理来说，派出去的同胞应该已经……不对，灌木丛里的也是诱饵，真正的入侵者用眼看不到，我们中计了。什么？能跑几个是几个？这群狒狒的头领很谨慎，我去追他们，你打扫下战场。这些狒狒的武器很厉害，你注意别被他们打到。好的，萨满大人。连眼都看不到，那这次的入侵者岂不是死后的灵？不，我觉得应该是和我们用的眼、吐火器差不多的，能够将人藏起来的隐形衣。入侵者应该不强，不然他不至于用诱饵这种卑劣的手段来对付我们。这说明他也在忌惮我们。我们其实有胜算，可是我们根本就看不到他呀，这也能有胜算？是看不到，但如果我们激怒他，让他忍不住主动显形呢？激怒一位战士的最好方法就是侮辱其族人的尸体。同为入侵者，你肯定也有眼。我不信你看到族人的尸体被当成诱饵用时能忍得下去。只要你被我们激怒了，开始犯错了，我就会用这杆吐火器爆掉你的脑袋。你们在玩火？怎么只有一只？按理来说，诱饵附近应该必有埋伏，那些埋伏起来的狒狒不会都躲在水下吧？这样的话，死亡蠕虫召唤术来了！把你肚子里没消化完的狒狒吐到河里，然后你就可以回去了。这是在向我示威吗？该死的入侵者！什么？还是只有一只？看来埋伏在这附近的狒狒不是在河里，而是在对岸。对方用的武器可能是精确步枪或者狙击枪。卖个破绽把他们引出来。找到你了，入侵者！得手了！搞半天，埋伏起来的狒狒只有一只啊 ！Surprise！ 什么？这都没死，真够顽强的。现在能听清了你刚才说什么？别以为你赢了，总有一天，你也会遇到像你对待我们一样对待你们的其他种族的冒险者。你这就没道理，明明是你们先动的手，不然我根本不会来这个地下城。到底是谁先出手的？你问问自己的心。陈海回来了。这个地下城里面的情况
柳偏已经跟我说了，你不该不跟我们商量就……对不起。倒不用说对不起。这个地下城我通关了，按照规定，今年我是不是不用再进地下城了？没有特殊情况的话，是。那郑哥，我想请个长假，我可能要休息一段时间。他怎么了？我还是头一次看到他这么没精神。战后心理综合症吧，从鬼门关前捡回一条命是这样的。不过能在荷枪实弹的狒狒们的追杀下活过3天，这个叫陈海的冒险者的天赋，就算和唐阶比，也完全不成多让。明年的明省负责人之争要有趣起来了。别以为你赢了，真要闹到不死不，你以为我会？别得意。结果我这1年的所作所为，和我写的小说里的反派有什么区别？来了啊，姚老弟。老哥，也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自家亲戚现在胳膊肘往外拐，明明他的冒险者名额和依仗的魔导书都是我张罗的，结果他对我还没有对才认识没多久的外人亲。老哥，你误会了。但你得证明这是误会，我不难为你。你把程海的职业和装备情报给我，这事就翻篇。作为东山市的负责人候选，别告诉我你接触不到这些。但现在我想作为东山市，谁会为了别人拼命啊？别笑死人了！这些情报，您自己就能要到吧？你有胆再说一遍啊？你有事想找我当面聊？对，哥，你有时间吗？好低落的语气，他那边是遇到什么事了吗？我在健身馆，你过来吧。程海先生，我来找徐茂。他和安教练在 VIP 室，我带你去。你这是撞上冒险者的新秀墙了。其实像你这样，因为过早接触到地下城内的智慧种族，对过往的冒险者生涯产生罪恶感的人，我以前也遇到过。他们后来怎么样了？有一部分隐退了，另外一部分反而更加迫切的想要提升自身的等级和实力。为什么？都知道入口的另一端也是群活生生的人以后，他们为什么还下得去手？黑森理论你应该听过吧？听过。你把咱们的处境套入黑森理论，地下城入口的出现是我们阻止不了的。在这个大前提下，作为冒险者的我们，如果不想办法攻略地下城，提升冒险者实力和等级，谁来处理翻转的专家，甚至噩梦级地下城？我知道你可能会说，还有军队，还有核弹。但如果是恐惧之幕那种连核弹都炸不死的 BOSS 呢？如果对方降临在东山，践踏了我们所熟悉的一切，你觉得那时你会不会后悔？后悔你当初没有拼尽全力去提升冒险者等级，没能站出来抵挡这场天灾？我明白了。其实你的顾虑我们也能理解，你不想当那个恶人，但地下城的翻转机制决定了两边的智慧种族很难建立互信，再加上脱离和通关任务，双方真的很难保持克制。很多时候厮杀其实是难免的，不过冒险者的任务从11级开始会有很大改变，你到时候就知道了。除了杀戮以外，冒险者还有其他类型的任务可以接。我知道了。说起来，我听说你和姚文仲的关系不错。对，他帮了我很多。那姚文仲和唐德是表亲，他其实是唐德安排到东山监视郑仁君的事，你知道吗？我不知道。不知道的话，你以后小心着点，他是唐德的人。当入口负责人？对，有兴趣吗？接我的班。但是姚哥不是比我更适合干这个吗？为什么不让他来？我也想，但他被上面调到福州了。福州？什么时候？就在你居家休息的这几天。还有就是黄选大佬卸任以后，我肯定要和姓唐的竞争明省负责人的位置。虽然成的把握不大，预计年后我就要专心攻略地下城，没时间负责东山这边了。东山的情况你也了解，需要一个实力过硬且负责任的入口管理人。相信我，没有人比你更适合这个位置。我知道了。那容我再请2个月假，去处理一下我的个人问题。我那不成器的表弟就交给老哥你了。好说好说。姚文仲离开，郑仁君就只能拜托那个叫程海的国家级超新星来顶他的岗。如果程海答应郑仁君当东山市的入口负责人，那被职责拖累的他就不会成为我的障碍。反之，他如果拒绝，那我只能宁杀错误放过了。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请稍后再拨。不会真让徐茂说中了吧？但是姚哥应该不是那样的人啊。算了，不想了。
等我把死亡行者的8项试炼做完，就去福州找他当面问清楚。面板，这次的门开在哪里？回母亲，是没有被记录在氏族手册上的未知国度。哦。抓些活口回来，我要知晓通关任务里提到的黑帮大概有着怎样的战力。认命吧，苏菲亚小姐。一个人出来见网友，那就要做好被绑架的准备。要我说，还是大哥够狠，放着有钱人家的女婿不做。吵死了，能不能安静点？好怪，明明没有魔力的波动，这个铁盒子为什么能在地上跑？而且还跑得那么快，我们恐怕来到了一个构装技术极度发达的人类世界。我刚才用探查魔法看到，铁盒子里有人在驾驭它。在不确定这个移动构装内的驾驶者到底有多强的情况下，贸然出击的风险太大了。还是支付代价，让野魔们出手吧。何事？能帮我捕捉下面的移动构装和构装内的驾驶者吗？可以。你开稳点！不是我，这是什么东西？外星人！100个恶人的灵魂，别忘了。不会忘的。这个构装的表面没有做抗魔涂层吗？眼膜的缩小光线竟然没受什么阻碍，就把这个移动构装缩小了。好厉害的武器！就算是乳臭未干的孩童，拿着它应该也能威胁到2阶段的职业者吧？这样的东西，平民竟然可以合法购买，这个世界实在是太疯狂了。你们是先交付这4个恶人的灵魂，还是收集满100个以后一起给我？先交付。你们的世界虽然没有魔法，但却有着名为核的终极力量，而且最强大的5个国度还用核，除掉了入侵你们的世界的传奇强者。对。这个国度的黑帮有核吗？没有，不过和这个国家接壤的北方大国有近4000枚核武。母亲，那4个无法之徒已经被我处理掉了。辛苦了，苏菲亚小姐和她的家族将成为我们在这个世界的盟友。我的孩子，我需要你和他签署血盟契约。嗨，好的，母亲。契约达成后，我们会根据你家族提供的支持回馈对等的武力援助。这期间，你将得到我的倾囊相授，我会教授你卓尔的战斗礼仪，帮助你成为能够独当一面的强大冒险者。我很期待。莫妮卡·贝鲁奇应召而至。谁要签署血盟契约？我们。在9域的见证下，你们签署的血盟一旦有人违背，被盟者将堕入阿弗纳斯，从最低等的猎魔做起。血盟契约规定，苏菲亚女士需要为埃尔普拉氏族的卓尔冒险者提供身份、物资、武器和情报。琼埃尔普拉先生和他的兄弟姐妹需要为苏菲亚女士和她的家族提供武力援助，帮助苏菲亚女士成为国家级超新星。在埃尔普拉氏族的冒险者回归幽暗地狱以前，琼和苏菲亚小姐将作为一致行动人，双方和其背后家族的目标与计划必须如实相告彼此，不得隐瞒。此外，契约存续期间，双方性命相连，任何直接或间接伤害对方和其族人的行为都将受到阿弗纳斯之主扎瑞尔大公的惩罚。以上即为契约的全部内容，还需要调整吗？不用了，谢谢。我也不需要。那么，契约成立。好神奇，手臂在发光。这是契约印章，我们的身上出现这个，就意味着契约有效。
非常荣幸能成为双方血盟的见证人，希望以后我还有机会为诸位服务。程海又走了？对，前天走的。他有说什么时候回来吗？没说。怎么，你有急事找他？我想跟他约个时间组队探索地下城。你如果是来给曹火旺做说客的，那就免了吧。我已经答应郑仁君当东山市的入口负责人了。和曹火旺无关，这次是我个人邀请你临时加入魔女攻略团，和我们组队探索三亚市的专家级地下城。专家级？为什么找我？因为你通关山丘上的巨人地下城时用到的那个咒杀类奇物，我们团有个人的称号能和他完美契合。我大概2个月后回东山，到时候面谈，可以吧？可以，你回来时 call 我。程海不是才9级吗？怎么就和专家级地下城扯上关系了？我查过了，他是中国的国家级超新星。这些被国家重点培养的精英冒险者，会提前规划下阶段的地下城，其实也在情理之中。也对，可惜他明年就要成为家乡的入口管理者，不然咱们完全可以拜托他帮忙攻略。你们在聊什么？在聊你只请了2个月假，咱们不能组队攻略地下城，有点可惜。以后会有机会的。我们到了，最后确认一次降落伞包。Bravo！ 我现在力量17，敏捷18，体质16，接下来还有5项试炼，只要奖励的属性点别全是。怎么又是加敏捷的？哎，这里怎么有辆车？我记得墨西哥燕子洞有1400英尺深吧？谁这么无聊，大费周章把它搬来这儿？这个厚度的积灰，这辆车应该才被放到这里没几天。费舍，你觉得把它弄到这里的人到底是怎么想的？其实没你想的那么麻烦，别忘了冒险者的物品栏，11级以后的冒险者的物品栏是可以容纳车子这样的大体积物品的。对哦，还有这招，但他为什么把它丢在这里不管了？好浪费啊！不知道，不过费舍尔，肯过来一下。怎么了？这里死过人，从地上的血迹和弹壳数反推，死了4个，而且是最近发生的事儿。那你找到尸体了吗？没。其实看到了，但凶手是来自地下城的智慧生物，而且那4具尸体也被对方的怪物随从用魔法毁尸灭迹。这种事我真没法说，说了就要暴露寻物师的效果。你没找到尸体，那就不能断定这里死过人。如果在欧洲，那确实得死要见尸，但这里可是墨西哥呀，没死人才奇怪吧？我都说的这么明显了，你竟然没听出来？多一事不如少一事。费舍尔不想掺和吗？也对，在墨西哥这样的案子并不罕见。作为过客的我们，没理由在这上面投入时间和精力。但问题是，凶手是地下城生物，而且他们极有可能是通过面向这个世界的地下城入口来到这里的，甚至这个入口可能就在这附近。放着不管的话，后续说不定会有更多人因此而死。但我又不想暴露寻物师的效果，因为那会涉及到我的主职业。如果可以，最好还是让身为 Yellow 部赞助冒险者的费舍和肯出面提醒当地的入口负责人。但是怎么才能让他们发现这里有一个面向我方的地下城入口呢？有了，攻方有利局。本土的人类冒险者，不应该啊！那个叫苏菲亚的人类女性，不是说这里地处偏僻，不会有人来吗？为什么这3个人类冒险者会找过来？别告诉我这个世界的人类国度会定期检索地下城入口！